师傅，2年没有你的消息，期间发生了一件事关您的大事。2年前，有人送了一个刚刚满月女婴，说是您的女儿。我用特殊方法和您的头发进行验证过，竟然真的是您的血脉。弟子年老体衰，又久居山中，怕小师妹受罪，正好水城云家的家主云路前来求医，就将小师妹托付给云家代为照顾。云家底蕴不错，云路身患绝症，我用9级第一针符以药材将其保命3年。如果师傅回归，可以看情况再帮一下他。对了，弟子擅自做主，为小师妹起名叶琪，小名妞妞。叶晨绞尽脑汁回忆，那年自己18岁，因为师傅的交代，已经全世界奔波，但是他根本不记得自己和哪个女人发生过关系。能找到武田这里，女儿母亲的身份肯定不简单。朝闻道夕可死，弟子有生之年窥探到9级1点的门槛，本该死而无憾，唯一的遗憾就是始终没能让您真正承认弟子身份，此为此生最大憾事也。另外，弟子没能在临终前再次尝到您的绝顶厨艺，也是一大憾事。叶晨看着手中一封颜色发黄的信件，看了看碑文，上面只有8个字：岐黄圣手，武田之墓。没想到这小老头1年前就去世了。在叶晨的记忆中，武田是一个童真气十足的可爱小老头。从10年前撞到自己练习针法之后，比自己大了60岁的武田，就像个跟屁虫一样，围着自己教他医术，后来成了中医太子，被誉为岐黄医圣。水城云家，看来得去看看了。将信件收起，来到墓碑前，叶晨伸出一指，在墓碑的左下角快速滑动起来。转眼3个苍劲的字体出现，师叶晨，表明叶晨正式承认了武田的弟子身份，也算了却了小老头的心愿，然后转身离去。爷爷您身体不适，就在山外等着多好，我去将武医圣请过来就是。医圣隐世多年，如果谁都能请动的话，那他每天还不忙死？我们好不容易打听到位置，必须表达足够的诚意。放心，爷爷还能坚持住。叶晨在很远就听到这对爷孙的对话，知道他们是来找小老头求医的。可惜消息太不灵通了，小老头已经去世1年了。或许是看他们有缘，于是多嘴提醒了一句：你们如果是找武田看病的话，就回去吧。你的病症已经到了爆发边缘，尽快处置，还能保住一命。听到叶晨的话，爷孙2人愣了一下。这位先生胡说什么？小杰不得无礼，这位小兄弟认识武医圣，你还看出我有病了？武田1年前就去世了，所以你们上去了也是白跑。至于你的身体症状，都已经写到脸上了。医圣死了，这怎么可能？他老人家医术通天。叶晨看了一眼这个漂亮女孩，武田都快90岁了，生老病死自然规律，不信我也没办法。告辞。老者见叶晨要走，下意识地认为自己应该将这青年留下，并吩咐1名保镖到山顶那边查看情况。小兄弟稍等一下，你还有事？听小兄弟的意思，应该是来祭拜武医圣的吧？老头子冒昧问一句，你们是什么关系？师徒。原来如此，怪不得小兄弟一眼就看出我的问题了。既然是医圣弟子，那治病能力应该也不差吧？既然神医已经去世了，那就让他试着给爷爷治疗一下，也许有奇迹。你刚刚说我爷爷的病在爆发边缘，你爷爷的肝脏癌细胞已经出现转移迹象，还逞强行动。如果让他走到山顶，再返回到山外，病情会更严重，到时神仙也难救。听到这话，赵杰瞬间脸色再变。他昨晚才知道爷爷癌细胞转移了，叶晨随便一看就知道，对于他的话，很自然的就信了80%。这位先生，既然你看出我爷爷的问题，有没有办法治疗？哪怕缓解控制一下也可以。其实这并不难治，不过我赶时间，再晚一会儿就赶不上到水城的班车了。有了这个女儿的消息，叶晨就想早点过去一探究竟。赵海山和赵杰被叶晨的话直接搞愣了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并不难治，只因为怕赶不上车了，所以不想治。这是故意想借机提条件吧？先生，如果你有办法治疗我爷爷，哪怕只是控制病情也行，有什么要求都可以提，我们赵家都会尽量满足你。相遇也算缘分，我帮你治疗一下。你们应该开车来的吧？把我送到水城如何？赵家爷孙再次同时一愣，以为叶晨准备狮子大开口。就这样。对，我有急事去水城。好，本来我们回家也路过水城，治疗的报酬就晚些再谈。到那边坐下。好的。叶晨取出一个皮卷，里面密密麻麻的插着几10枚银针。等一下肝脏会有刺痛感，尽量忍一下。只见他随手一挥，6枚银针就刺进赵海山的身体。赵海山硬是忍着疼痛，没有发出一点声音。不一会，一大口紫黑色的粘稠物体被他吐了出来。这时候，叶晨已经收好6枚银针。你爷爷已经没事了，给你爷爷喝水漱口吧。啊，这就完事了？我赶时间。舒坦，真舒坦啊！我感觉好多了，甚至感觉病全好了。癌细胞已经被清理了，不过因为治疗的太猛烈，所以对肝脏略有损伤，回去喝1周药调理一下就没问题了。这也太简单了吧？从针灸开始到现在，连2分钟都没到。叶晨有点不耐烦。我真的赶时间，有什么话到路上再说吧。好，老爷小姐，山坡另一边我看到了医圣的坟墓。不愧是医圣弟子，这医术我敢说在外界无人可比。我真是老糊涂了，现在还不知道圣人弟子该如何称呼。老头子，我叫赵海山，这是我孙女赵杰。叶晨，另外我不是武田的弟子。您不是武医圣的弟子？那前去查看过医圣坟墓的那个保镖，在听到叶晨这个名字后，突然惊呼了一声。
熊二，你一惊一乍的做什么？这个，小姐对不起，我刚刚有件事忘了汇报了。我看到医生的墓碑，碑文上除了医圣名讳，还有他老人家的师傅名字，也叫叶晨。武田确实是我的弟子，而不是我的师傅。这怎么可能？赵海山对自己的状况有一定判断了，对着叶晨深深一躬身，然后认真的表达歉意。恕小老儿，我眼拙心盲了，还请叶神医原谅。之前我就应该发现的，您一直对武医圣直呼名讳，可笑我当时还以为您不太尊重师长呢，惭愧惭愧。不用如此，也别叫我什么神医，我的职业可不是医生。说起来，你还是我这几年来第一个治疗的陌生病人呢。如果你们再啰嗦，我只能自己到外面拦车了。不啰嗦，不啰嗦，先生请。先生，多的感激话，老头子我就不多说了，您也不喜欢听。您救了我一条老命是事实，我赵家欠您一个天大的人情。您如果有什么要求，尽管提。给你治病也算是缘分了，我也没有别的所求，将我送到水城云家附近便可。先生要去的是水城云家，难道是去参加云家4代孙女的生日宴？你对云家很熟悉，云家今天有小女孩过生日吗？那孩子多大你可知道？算是熟悉吧，至于那个孩子的年龄，应该是3周岁。你好像对云家并不了解，你去云家是做什么呀？我女儿被寄养在云家，我要去看看。您的女儿怎么会寄养在云家呢？一两句也解释不清楚，是武田将孩子送到云家寄养的。先生认为这次过生日的是您女儿？不确定，所以我问你那孩子多大？从年龄上来看，有一定的可能。如果真的是这样，那云家这次可算是捡了个大便宜，毕竟这可是医圣师傅的人情，看来得想办法和云家缓和下关系。很快，车子就来到了云家庄园。谢谢你们了，按照我给你的方子吃上1周药，你就彻底没事了。赵杰递过来一个精致的小盒子，里面是他花费不小在拍卖行拍下鬼手大师雕刻的玉牌。叶先生，这点小心意您请收下。相遇是缘分，就你对我来说，只是举手之劳罢了，礼物就算了。叶先生，您应该没准备礼物吧？第一次见孩子又是生日，这个可以当做礼物送您女儿。你这样一说倒是没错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叶先生，留个联系方式可以吗？这我刚从国外回来，暂时还没有电话。这是我备用手机，号码都是新开的。叶先生不介意，就先用着吧。叶晨随即点头接了过来，一个手机而已，也省得自己再去买了。道谢了一声，便转身往庄园大门处走了过去。爷爷，我们怎么办？医生的师傅，我甚至怀疑他可能是那个圈子里的人。无论如何，不能被云家完全笼络了。我们去准备些礼物，去给那位小公主过个生日。爷爷，咱们也去云家吗？咱们和云家的关系可不太好啊。那又怎么样？难道他云家还敢把我赶出来？鹿城刘家送金樽玉盏1套，恭贺小公主生日快乐。水城龙井送贾大师狂草贴1副，恭贺小公主生日快乐。报上来历。叶晨想了一下，没有直接说自己的身份，而是借用了武田的身份。我代表武田而来。督理官拿着玉牌在眼前查看，结果表情顿时一惊。这是鬼手大师的飞鸟玉牌。毒理师这一嗓子直接吸引了很多人的注意。不对，之前京城拍卖行上飞鸟玉牌被赵家人拍走了，不可能出现在这里。这块玉牌的材质本身很低稀，只是普通的豆青重翡翠，这块玉牌肯定是仿制品。如果是鬼手大师的作品，那绝对是超级重礼了，毕竟能到达100万级别的礼物已经算是不错了。超过300-500万的就是贵重了，而鬼手大师的飞鸟玉牌可是大几千万呢。叶晨在看到那玉牌后，表情也变得古怪不已。这玉牌不就是我8、9岁时为了完成武师傅交代的精准度而练习的雕刻吗？武田送礼，劣质材料仿制飞鸟玉牌1块。坏人竟然送破烂假货，快把他赶出去！小女孩直接跳起来，一把将毒理官手中的玉牌抓过来摔到地上，玉牌被摔成了2段。晶晶别胡闹，怎么能摔东西？晶晶，你不叫妞妞或者叶琪？我才不是那小野种，我可是云家小公主云晶晶，妞妞就是个没有爸爸妈妈，在我家白吃白喝的小野种。叶晨一愣，随即怒火瞬间就升腾起来。年轻人，小孩子童言无忌，你怎么知道妞妞的？你是什么人？本来想过不接走妞妞的，但是简单的接触了这云家人后，叶晨已经彻底改变了主意。我代表武田来接妞妞的。接妞妞代表武田，你说的可是武医圣？云露也不知道医圣的名字，但是却知道医圣姓武。医圣去世的消息很少人知道，云家是知道医圣已经去世的。叶晨的话已经说得很明白了。没错，妞妞在哪里？我要接走她。你说接走就接走，我们云家可是养了她3年。叶晨瞥了云大一眼，目光又转回云露。这也是你的意思吗？是想和我要好处？别忘了你的老命是谁救的？年轻人怎么说话呢？我云家岂会在乎这点小钱？不过你要带走孩子，那至少要有医圣交代你过来的证据才行。孩子带走就带走，以前养着是为了维系和医圣的关系，现在医圣死了，这孩子留在云家基本就是个累赘。没有证据想带走人，那老夫有理由相信你是来诈骗的。叶晨火气瞬间又升腾起来。我说我是妞妞的父亲，这个证据够不够？爸爸，妞妞小野种竟然跑到这里来了，快把他丢出去！叶晨听到妞妞的名字，也豁然转头看了过去。妞妞，谁让你来这里的？赶紧给我出去！
我。叶晨一个闪身上前，将妞妞抱了起来。作为一名特殊修炼者，他到现在也不知道女孩的母亲是谁，但一瞬间那种血脉相连的感觉就涌上心头。别怕，有我在，我看谁敢赶你走。叔叔，这个叔叔的怀抱好舒服，好有安全感。我不是叔叔，而是你爸爸。小小的身体猛然一颤，一双漂亮的大眼睛直直地盯着叶晨，随即眼泪就决堤而出。爸爸，你真的是爸爸吗？没错，我就是你爸爸，谁也冒充不了。妞妞有爸爸了，妞妞也有爸爸了。放下孩子，你说是他爸爸就是了，拿出证据再说话。有爸爸咱别怕，愿意跟爸爸离开这里吗？愿意，妞妞愿意跟爸爸离开。妞妞一口一个爸爸，生怕少叫了一句被叶晨丢下。叶晨彻底被这几声爸爸击破了心底防线。人我肯定要带走的。当初武田将妞妞托付给你们云家，是以为云路保命为报酬的。武田做到了，但是你们云家就是这样对待妞妞的。哼，说这些没用。不管怎么样，妞妞现在是云家的孩子，我们供她吃供她住，还让她上了幼儿园，已经仁至义尽，绝对不是你一句话就可以带走的。年轻人，我云家是讲理的，还是那句话，只要你能证明妞妞是你女儿，我们云家绝不阻拦。你们想和我要证据，那你们又有什么证据证明妞妞不是我女儿呢？现场所有人都是我云家的证明，你呢？如果现场有一个人能站出来替你证明一句，那我们云家无条件放人。突然，大厅入口处传来一道中气十足的声音：“我来证明，叶先生就是孩子的父亲。我来证明，叶先生就是孩子的父亲。”原来是赵家主，真没想到我们云家这一个小小宴会能惊动你这样的大神，真是蓬荜生辉啊！赵家主，你和这个年轻人是什么关系？既然是赵老和他的孙女赵小姐，他们怎么会来云家？别虚伪了，我可不是来参加宴会了，我只为叶先生而来。云路愣了一下，突然才想起来赵海山进来时的那句话：“我们刚刚一起从医生老人家那边一起过来的，你想知道什么？你去找医生了，你的病治好了。”作为老对手，赵海山得了癌症的事情，他自然是知道的，正准备着蚕食赵家。这还是托了你的福，如果不是你暗中高价将医生老人家的位置卖给我，我又怎么能被治好呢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医生在1年前就已经死了。医生是去世了，但是你还是故意隐瞒，将消息卖给了我。最后老天有眼呢，我的病还是被高人治好了。医生死了，那是哪位高人给他治的病？你叫妞妞对吧？这是姐姐送你的礼物哦。谢谢赵小姐，就不用什么礼物了。很抱歉，将你之前给我的玉牌摔坏了。赵杰一愣，脸上露出一丝心疼之色。哎，摔了就摔了，毕竟玉牌已经送给你了，只是有些太可惜了。什么？飞鸟玉牌是赵小姐送的？那这就是真品了。云家人表情各异，一个个也都是懊悔不已。不说金钱价值，现在很多大人物都以收藏到一件鬼手大师的作品为荣耀的。云家真是好气魄，鬼手大师的作品都不放在眼里，说摔就给摔了。云路此时也顾不得这些事，他更关心另一件事：你的病是怎么治好的？不告诉你。这东西虽然不怎么样，但我本意是送给我女儿的礼物，即使残破也不留给你们云家。念在妞妞也在你云家生活了3年，身体还算健康，我也不追究太多了，好好安排一下后事吧。对着赵海山和赵杰点头示意了一下，然后抱着妞妞就向外面走去。你给我站住！你什么意思？让你走了吗？可能有人认为叶晨是在故意诅咒云路，但赵海山却清楚叶晨的医术有多么恐怖。赵海山目光还怪异地盯着云路看了几眼。怎么，云家想耍赖吗？最好想想后果。算了，不要为了这点小事影响了宴会。赵兄里面请。我想你什么也别想了，还有以后我们2家所有的关联生意全部断了。小杰，我们走。云路感觉胸口猛地一紧，顿时皱了皱眉。爸，你怎么了？应该是累到了，你们继续招待客人，我先去休息了。爸，那个叶晨，先盯着，重点调查下赵海山的病是怎么好的。爸爸，我们去哪里呀？叶晨一愣，这还真没想过，他一直都是漂泊状态。爸爸刚从国外回来，妞妞想去哪，我们就去哪里。那妈妈呢？也在外国吗？叶晨再次一愣，随即撒了第2个谎。妈妈去了很远的地方。聪明的小丫头双眼顿时一红，第一时间有了判断。妈妈是去世了吧？电视里都是这么演的，妈妈死了，爸爸就会骗小孩子说妈妈去了很远的地方。叶先生，等一等。谢谢你们过来了。叶先生太客气了，你对老头子可是救命之恩。爷爷，叶先生，我们上车再说吧，我在高塔餐厅订了包房。妞妞姐，阿姨带你去吃好吃的好不好？爸爸，我们要离开这里吗？妞妞怎么了？我要是离开了，想去告诉依依，妞妞和爸爸走了，还有幼儿园的老师们，我要是不告诉他们，他们到时会担心妞妞的。依依是你的好朋友吗？幼儿园老师对你很好吗？是啊，依依和我最好了，秦叔叔和金姨也对妞妞好，还有幼儿园的甄老师。那我们就不走了，爸爸就带妞妞在幼儿园旁边住下来，好不好？真的吗？太好了，爸爸，我们红星幼儿园可好了。真的，咱们不走了。叶先生，既然决定留在这里，我们赵家正好有一栋闲置别墅在云市，你就带着妞妞住过去吧。你们的别墅距离红星幼儿园多远？略远一点，别墅在水城东边，幼儿园在最西边，不过驾车也就半个小时。
那算了，我带妞妞在附近找个住的地方就好了。果然，这种世外高人根本不在乎这些金钱之物，视钱财为粪土。对了，那个飞鸟玉牌，你们花了多少钱买下来的？爷孙两人眼中都闪过浓浓的心疼之色。这个是我从拍卖行拍下来的，花了8000万。叶晨被这个价格惊呆了一下。钱不钱的无所谓，只不过是可惜了鬼手大师的作品，本就流出不多，少一件都是罪过呀。好好的一件大师作品就这么被毁了。叶晨憋着笑，这不就是他小时候玩的破烂吗？你们见过鬼手大师吗？没有，估计除了送作品出来的人之外，没人见过鬼手大师。叶先生，你要是喜欢鬼手大师作品，下月京城拍卖会你也来，还会有鬼手大师的作品竞拍。好，如果有时间我就去看看。这2块断的玉牌我收起来，修复好了再还给你们。翡翠修复后也会留有瑕疵，叶先生就留个纪念吧。好了，那就这样吧，以后有机会再见。你等一下，妞妞，这是阿姨给你的礼物，你收下吧。看了看叶晨，得到叶晨的许可。谢谢漂亮姨姨。哎呀，妞妞忘了和张阿姨说再见了，也不知道她会不会生妞妞的气。妞妞有时吃不饱，都是张阿姨偷偷给妞妞吃的。叶晨的眼中闪过一道杀机，本以为就是冷落嘲讽一些，没想到竟然还有吃不饱饭的时候。看来这云家真是丧良心，竟然如此苛责一个孩子。武田也是瞎了眼，不过他云路也好不了。叶先生可是看出了什么？这2天的老东西就要犯病了，最多1周必然会归西。好了，有事再联络吧。赵海山双眼瞬间明亮起来，急着回去安排事情，也就没有再挽留。小姐，回头查一下红星幼儿园，可以的话，将其收入我们赵家产业，好好经营一下。东山那边的别墅，直接给叶先生留出来。这几天去把移交手续办一下。姨姨，我来啦，我带着我爸爸来啦。饭店内的3人明显都愣了一下，眼神略有不善，带着警惕看着叶晨。金阿姨，秦叔叔，这是我爸爸。叶晨这时也看了一眼依依，顿时眉头微微皱起。这小丫头看起来脸色很白净，这根本就不是正常的白，也不知道秦家夫妇发现了没。2位好，打扰你们了，我是妞妞的爸爸叶晨。你好，叶先生，不是我们不相信你，因为从我们认识妞妞那一天，就从来没听她说起过父母的事情。叶晨看出夫妻2人的怀疑，心里一点也没有生气，反而产生了不少好感。显然是真正关心妞妞安全的人。如果我不是妞妞的父亲，你们认为我能从云家将妞妞带出来吗？妞妞，你是从云家过来的吗？是啊，爸爸和云老太爷差点因为妞妞打起来呢，后来还是赵爷爷和赵阿姨替爸爸证明，老太爷爷才让爸爸带走妞妞的。也对，云家是什么样的存在，整个水城没人不知道。不好意思，叶先生快请坐。嫂子别叫什么叶先生了，叫我叶晨就好，我在国外做厨师。既然是厨师，这个好，那我们可是同行了。你可拉倒吧，你那2下子要是行，咱家炒菜生意也不至于这么萧条。爸爸，你什么时候给妞妞做好吃的呀？这就做。秦哥嫂子，我能借用一下厨房给妞妞做2个菜吗？当然可以，反正这个时间也没有客人，你随便。太香了，老弟，我服了，你一定是那种特级厨师吧？算是吧，外国人也不懂我们龙下的中药。其实我擅长的是药膳。这真的太好吃了。老弟，你这次回来是准备带妞妞去国外生活了吗？妞妞喜欢这里，我就陪她在这边。等下我就去找个房子，然后再找份工作。我以后还可以天天和依依一起上幼儿园。好啊，好啊，依依就喜欢和妞妞一起。叶晨故作喜欢的抓过依依抱了一下，再次确定了之前自己的诊断。这小丫头确实有病，而且还不是小问题，问题是出现在骨髓上，造血功能障碍。龙夏境内只有少数几个医院可以医治，费用极高，一般家庭还真很难承受。安定下来之后，去抓点药熬来给她吃吧。叶老弟，你真的打算在这附近定居？叶晨点了点头。在这个小区内有很多闲置房屋，你去前面中介随便一问就可以了。工作的话，你看我家这饭馆怎么样？叶晨一愣，下意识地认为金宇想雇佣他在这里做厨师。老婆别胡说，老弟的厨艺要干也是去大酒店，怎么能窝在咱这小苍蝇馆子？我没说雇佣，我是想我们能不能合作？叶晨白天炒菜，我们做早点，到时所有收益平分。叶晨直接愣了，没想到这个才见面第1次的嫂子竟然有这么大的诚意。能将这种话说出口，也是因为他们本性善良和出于对妞妞的关心。本来也计划留在这里和妞妞一起过过普通人平静的生活，开个饭店的确是不错的选择。合作可以，不过嫂子，你说的分成方式我不能认同，想合作就得按照我的分成方式。金宇对叶晨的决定一愣，随即皱眉，显然认为叶晨嫌弃他给出的分成少了。老弟，你说说你的想法。很简单，既然是利益平分，那成本自然也要平摊。材料成本、房租、水电费等都是不小的开销，我只是技术入股，怎么能分走饭店的1半利润？叶老弟，这样对你有些不公平，毕竟你的手艺。嫂子，我这人有些固执，如果我说的提议你不同意，那我们就没有办法合作了。那就这样吧，按叶老弟说的办。那就这样决定了。今天我先去找个房子，具体的细节我们明天再说。片刻后，就带着妞妞从饭馆出来，来到了附近的红星小区，租了套房。依依，金姨，爸爸送我来上学了。嫂子叶弟早，妞妞吃饭了吗？以后早餐带妞妞到店里吃。叶晨也没有客气，点了点头。叶琪、秦依依早上好，这位先生是？
甄老师早上好，这是我爸爸哦，他来送我上学的，早晨还给我做了很好吃的面面呢。您好，甄老师，我是叶琪的爸爸叶晨，多谢您一直以来对叶琪的关照。你好，留个电话加个飞信吧，我们园的孩子家长有个群，有事也方便联络。叶晨微微一笑，和甄老师互留了电话，添加了飞信。看着妞妞进校园那不舍的小模样，叶晨又庆幸云家没有把妞妞宠溺成那个晶晶一样的性格。云家那老东西这几天应该会挂了，到时云家可能都不需要自己做什么了。早上吃饭的时候，云露突然倒了下去，直接送去了医院抢救。病人暂时苏醒，但是心脏周边血管已经坏死，最多还能坚持2天时间，建议准备后事吧。云家子女一个个争相恐后凑到病床前，此时谁能靠得更近，很可能意识不清的云露就能将遗产分给谁。我还没死，也不会死，给赵海山打电话。他想到了赵海山被治好的事情，肯定是遇到了其他神医，瞬间又想到那个年轻人，妞妞的爸爸，说不定和他有关系。幼儿园上课后，叶晨和金宇一起回到了饭店。秦哥，我想搞一些特色菜肴，现在去准备一些材料，回来做好你们品尝一下。不会是很贵的菜吧？咱们这小店消费水平可不高的。叶晨看了看贴在墙上的菜单，放心吧，绝对不会贵的。既然已经加入依依饭馆了，那依依的病直接用药膳调理就好了，那样更温和，对依依的身体更好一些，又能给依依治病，又能当做新菜上架。见叶晨这样说，夫妻两人松了口气，也就没有劝阻了。离开餐馆，叶晨来到一家处于偏僻角落的中医馆。先生要诊病还是抓药？抓几味药材。好的，方子给我吧。没有，我说你帮我抓就行了。没有方子，我们不能随意给你抓药的。还是第一次遇到这么负责的小医馆，我只是作为食用药膳，不做药方配伍。这中药虽然温和，但是也不是随便乱放就能成为药膳的。我也懂些中医，所以你不用担心这些。小七给客人抓药，现在能有年轻人懂中医，值得鼓励。爷爷，我知道了。叶晨一口气说了几种药材名称，都是十分常见的药材。小伙子，这有2味药材可都是有一定毒性的，这2种药材毒性还不小，就连我开方子时使用都很慎重。他竟然想加入药膳当中，这根本就是开玩笑。叶晨微微一笑，也没多废话解释。他知道这2种药材在一般药店都不敢随意出手，除非愿意花大价钱。是药3分毒，哪一味药中没有毒性？只要配伍好，毒性同样会转化，都能成救人良药。您说对吗？说的不错，看来确实懂一些药性。我这有个方子，你看一眼，如果能看出是治疗什么病的，你说的这些药材就免费送你了。老人说完，随手将一张药方放在了面前。叶晨眉头微微一挑，第一反应是拒绝，不过想到接下来药膳上架后，肯定会经常跑这边，搞好关系也不错。将药方抓在手中，快速浏览了一番。这是种普方，主治神经紊乱症状，只不过其中有2味药不太合适，所以服用后效果微弱，甚至不起作用。老人顿时一惊，先生，快请坐，不知道能否指教一下，是哪2味药需要调整？做就不必了，我急着用药材，拿张纸来，我给你重写一张吧。老人连忙催促少年，准备了纸笔，竟然是小毛笔和宣纸。叶晨沾了点墨，刷刷几下就写了一张新的方子。老人没看内容，先看字迹，直接就被惊到了。这字迹哪里像是一个少年写的，一撇一捺都好似天成，都赶超太多所谓的书法大师了吧？片刻后，老人仔细看这张新药方，直接失态般的叫了出来：妙，太妙了！我怎么就没想到这2味药材呢？居然还做了很多修改。这个方子就顶这些药材费用了吧？现在能帮我包起来吗？小七，快去给先生包好药材。老夫陈大山，不知先生如何称呼？叶晨。叶先生，不知道您师从何门？师门不便透露。叶先生，不知道能不能留个联系方式？有缘再见吧。很快，叶晨带着各种材料回到餐馆，一股热气弥漫在餐厅内，有一种肉香，很难分辨是鸡肉还是猪肉，其中夹杂着一股淡淡的药香气。以后这是我们这里的第1道特色菜。叶老弟，这是什么菜？菜名还没想好，等你和秦哥品尝之后，我们一起研究吧。品尝一下吧。我可是迫不及待了。秦升二话不说，直接夹起一块猪肉扔进嘴里，瞬间愣住了。这一口的味道让他铭记终生。叶晨对2人的反应都没有太大意外。厨房内还有不少，不过不建议多吃，毕竟这菜是有一定药性的。啊，不吃了，已经撑到了。对了，叶兄弟，这菜有什么药效？叶晨早就想好了说辞，对夫妻2人微微一笑道：净化血液，增强血液再生能力，血液乃生命之源，也是百病之根，只要血液健康，会减少很多疾病的发生。片刻后，2人略微冷静后对视一眼，随即同时激动地看向叶晨。叶老弟，你没开玩笑，这顿菜真的能促进血液再生？自然是可以，不过毕竟是药膳，需要长期食用才会有一些效果。长期食用对于依依的情况会有一定的改善。你说什么？你怎么知道依依的情况的？嫂子别激动，我可不是坏人。叶老弟，我们当然相信你不是坏人，我们这穷苦家庭也没什么可骗的，只是依依的病，我们从来没有对外人提起过。老弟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从我们发现依依有病后，到处小心翼翼的，生怕她伤到一点。我能理解你们的心情，你们也看到了，我做的菜用了药材，这个一般人可做不出来。你们没感觉身体有些变化吗？真的有感觉浑身似乎通透的，原本的疲惫也减少了很多。
所以我只是想告诉你们，我也懂一些医术。昨天在看到依依时，我就发现了她的问题，否则今天我也不会做这么一种药膳。老弟，你这根本没必要，你要是直接说，我们也不会怀疑你。叶晨没有刻意，只不过是顺便将事情借机挑明了而已。突然手机响了起来，谈什么恋爱？搞钱？我先接个电话。赵小姐你好。叶晨，你和妞妞安定下来了吗？已经稳定了，谢谢关心。你爷爷怎么样了？谢谢你叶晨，我爷爷一切都好。那就好。赵小姐还有其他事吧？是的，袁家想请你去给云露治疗，当然了，我和爷爷没有说出你的身份，对方以为是其他神医治好了爷爷。不治。我就知道你会这样，虽然如此，但我还是告诉你袁家给出的报酬吧。只要我们帮云露联系上你，给我赵家的好处就是1个亿，如果能治好的话，5个亿是基础。他云露的命还真值钱，不过我肯定不会为他治疗的，抱歉。叶晨，你有什么可抱歉的？就算你答应，我还想劝你呢。而且你可是我赵家的恩人。还有，我想妞妞了，可以去看她吗？当然可以，不过妞妞去幼儿园上学了，有空你过来红星区的依依餐馆吧。小婉，你看看想吃什么？这地方能有什么好吃的？随便填个肚子就行了。你赶紧点吧，别耽误了你的正事。梅菜扣肉，素炒韭黄，再来2碗米饭。先生，我们这新推出的药膳炖肉，要不要尝一下？别开玩笑了，这么大点的小馆子也敢做药膳？不用了，就刚刚那2道菜就可以了。金宇一听也不好再说什么，开饭馆就是这样，什么样的人都能遇到。很快2道菜就做好。这菜炒熟了吗？姐，你尝一口，如果没熟，我马上让厨师重新给您做一份。你们这样做生意可不行，怪不得都中午了，只有我们来吃饭。中年男子伸筷子品尝了一口。哦，怎么了？是不是没熟太难吃？我们不吃了，走吧。别，小婉你快尝尝。带着一丝疑惑，女人谨慎地加了一点点韭黄送入口中。这怎么可能？我们这算是奇遇了吧？太好吃了，比我吃的任何一家扣肉都要好吃。老板娘，再给我们来一盘菜，就让你们厨师做一道他最拿手的菜。我们厨师的所有菜都是拿手菜，要不你们尝试一下我之前说的砂锅药膳。既然是药膳，那肯定有些特殊效果吧？这个药膳炖肉主要是滋养气血、暖身子，还能有一定的补血作用。哦，这样一说，那我更期待了，快点上菜吧。好的。炖好的药膳分装到砂锅之后，再放一些配菜，在专门的小灶上炖煮3分钟就好了。2人最后还是将一个砂锅的炖肉全部吃光了。老公，你感觉到了吗？肚子里热乎乎的舒服呢。你一说，我还真的感觉到身体有些微微发热呢。2位不用担心，这个就是药膳的效果，我们自己都亲身体验过。您看这位大姐的脸色是不是比之前好了一些？男人被金宇一提醒，也发现了自己爱人原本微微发白的脸色红润了很多。我自己能感觉到，这太神奇了。我们以前也吃过药膳，可没有这么明显的效果，这都赶上吃特效药了。这药膳的第1次效果比较明显，长期吃的话效果更好。我明白，这药膳炖肉真的是太好了，我们以后会天天来吃。一直到下午4点20，叶晨换下衣服到幼儿园去接妞妞和依依。爸爸，你来接妞妞了，妞妞好开心。慢点，别摔了。叶叔叔好。依依好，你妈妈在店里忙着，叔叔替她来接你，我们一起回饭店吧。咦，是漂亮依依。赵小姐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办事路过这边，记得你和我说过这个餐厅，所以就来看看。这是青草金鱼，目前我在这里做厨师。什么？你一个大神医，竟然在这里做厨师？依依，我爸爸做菜可好吃了，妞妞请你吃好不好？好啊，谢谢妞妞的邀请哦，那依依就不客气了。依依，这是我的好朋友依依。哎呀，依依也好可爱，不过依依这次是偶然路过，没有准备礼物，等明天依依过来给依依补上礼物好不好？不用的，依依不要礼物。那怎么行？是依依没考虑周全就是不对的，所以依依不能拒绝依依的道歉礼物哦。赵小姐太客气了，小孩子别太惯着了。嫂子别这么说，孩子可是有自己想法的，一点小礼物而已。开动吧，赵小姐尝一尝叶晨的菜，保证你还想着下一次。这太不可思议了，怎么能将这么普通的菜做出这种味道？叶晨，你做菜真的太好吃了，我感觉我回家后都要挑食厌食了。赵小姐没事就来吃，只要你不嫌弃。一定一定。咦，我身上好奇怪。依依，你怎么了呀？身上热乎乎的，好舒服。好像是有一点点。金宇夫妇听了女儿的话，眼中的激动十分明显。赵杰也露出了惊讶的表情，他自己也感觉身上一股热流很舒服，一种很自然放松的感觉。叶晨，我能单独和你说几句话吗？叶晨微微点头，和赵杰到了门外。原路那边情况很严重，到处求助高明的医生和专家，也找过我爷爷。当然我爷爷没有理会他，他也许不会想到你是神医，但肯定会认为你还认识其他的神医。我知道，只要云家人有些脑子，肯定能猜到一些东西。你可别不当回事，云家还是很强大的。我们这边他们找不到线索，他们肯定会找上你，甚至你不妥协，他们可能会采用一些非常手段。没事，有麻烦我会处理的。云路那边被医院劝退了，他回到家中，又请了大量专家和奇人。我们还听说，他甚至请动了水城的城主，想要购买续命丹。叶晨很清楚外界如今一共有几颗真正的续命丹，
续命丹也没用，吃了也就多活1个月，并且一旦服用了续命丹，最后他自己都会求着想死的。你真的一点不担心害怕吗？不担心，还有其他什么？没有了，我爷爷让我给你带好，过些天他会去看你。那我们改天见。叶琪、秦依依早，叶先生早。甄老师早，我送你个包子，可好吃可好吃了呢，我爸爸做的。你们留着吃吧，老师吃过早饭了呢。老师你吃，真的可好吃了，就比我爸爸做的菜差一点点呢。叶琪爸爸还会做菜吗？当然了，爸爸可厉害了，什么都会做呢。我爸爸现在给依依家的饭店炒菜，那些叔叔阿姨都可爱吃了。甄老师你明天也来，我让爸爸给你做。好的，那老师明天去你家吃饭。是你难道是在这里做药膳？这里不是秦大哥两口子的早点铺吗？是饭店，不是早点铺，我在这里做菜。你真是厨师，不是中医吗？这个修改药方让爷爷都无比敬佩的年轻人，竟然是个厨师！天啊，这个可不能让我爷爷知道，否则非气死不可。他这2天一直念叨你，说你肯定是出身岐黄世家，或者有超强大的中医师门，还要带病人向你求教你那副药方。甜，想买包子就等明天，没有事就回去吧。告诉你爷爷，不许给我带什么病人过来。包子没有了，那我点炒菜可以吧？对了，药膳给我来1份。那你稍等一下。5分钟后，叶晨用托盘将砂锅和1碗米饭端了出来。当第一口炖肉下肚后，陈小七彻底呆住了。1砂锅的炖肉不到2分钟就吃光了。叶哥，我叫你叶大哥了，再给我来1份，我带回去给我爷爷尝一尝。带回去可以，不过千万别让你爷爷来给我添麻烦。叶晨警告完，转身回到厨房，又热了1份药膳，装入打包和给了陈小七。爷爷，怎么这个时间才过来？昨晚又贪玩了吧？爷爷，今天您可冤枉我了，我是给您买好吃的去了呢。给我买好吃的？你不知道我从来不吃外面食物的。陈伯，我感觉效果不理想，肚子还是冷冷的，您再给我开些暖宫的药吧。你这问题已经根深蒂固了，药液已经吃了很多，一直没有疗效，老夫都很惭愧。但是药物暂时真的不能再吃了，至少要间隔1个月才能继续服用。实在不行，你还是去大医院再检查一下吧。哟，小七这是拿的什么菜呀？怎么这么香？闻起来我都感觉很舒服。刘姨，这是我从一个饭馆买的药膳，很好吃，还有一定的暖身效果，您尝尝。还能暖身？那我尝尝。妇女一口之后，先是愣了一下，手中的筷子就不断的夹菜往嘴里塞。爷爷，你也赶紧尝一尝吧，要么一会儿就没了。这个可是叶大哥做的药膳。叶大哥？你啥时候有个叶大哥的？就是你这2天经常念叨的小叶啊。什么？这是他做的药膳？是啊，我可是吃过了，很好吃，而且绝对有药效的。陈老一听完孙子的话，也顾不得询问其他问题了，抓过筷子夹了1口菜送进嘴里，菜香冲击着味蕾，但是陈老却更重视其中的药性。正要再吃几口时，突然发现碗中只剩下一些汤汁。哎呦，陈伯，我感觉肚子里面热乎乎的呢。正在懊恼没吃够，一听妇女的话，连忙伸手抓过她的手腕诊断起来。这可真是太神了！1碗菜竟然驱除了半数的寒气，我这辈子都达不到这程度啊！啥？陈伯，你说啥？这1碗菜就治好了我的1半的病？你自己不是有感觉吗？不过说治好1半也不准确，只不过化解了一部分衍生出来的寒气。这是标，想要治本，应该吃上一段时间这个药膳就能好了。如果叶先生愿意出手开个方子，那肯定能药到病除。小七呀，你说这菜是一位大医做的，可以带我去看看吗？刘姨，我这菜是在依依餐厅买的。小七，你说什么？叶先生在那个餐厅做菜当厨师？我开始也不信，但是没办法，这是真的，他确实在那里做厨师。走，带我去，我必须去说说他。叶先生这样的大医，怎么可以做个厨子？陈伯，小七等等我也去。欢迎光临，是陈老和陈小哥呀，快请坐。叶先生在哪？您老找叶晨，叶晨在后面做菜，我给您叫他。陈老刚刚还一脸火气的模样，但是听金宇要去叫来叶晨出来，却突然一改态度，竟然有一点点紧张了。别叫了，还是等一下吧。老板娘，我想点1份药膳，行不行？当然可以，您稍等一下。金宇进了厨房后，还是将陈老爷子的事情告诉了叶晨。叶晨微微皱眉，随即点了点头。陈老头能来并没有太出乎叶晨的意料，热了2份砂锅带了出去。叶先生，老夫来看看你。我好好的用你看什么？来用餐我倒是欢迎的。叶先生的药膳真的厉害，小刘的多年宫寒根深蒂固，吃了半碗这药膳就去了大半，我就带着他过来。叶先生，您帮忙给看看。叶晨瞪了一眼陈小七，这小子明显将他的话当耳旁风了。年轻人，你真了不得呀！陈伯说你要是能给我开个方子，肯定药到病除。你看给阿姨看看呗，花钱也不要紧的。叶晨目光略带不善地看了一眼陈老爷子，带着浓浓的警告味道。陈老头倒是不笨，明白叶晨的心思后，也及时补救了一下。叶先生别介意，是老头子我想多了，以为你能做出这样的药膳，一定会有高级的医术手段，惭愧。没事，不知者不怪吧。这位阿姨如果身体不舒服，那就多吃几天我们这里的药膳，可能会有些缓解。来客人了，我们慢慢吃。这次进来的4位客人，其中正是昨天第1位吃药膳的王守山夫妇，身后还跟着另外一对中年夫妇，蓝氏集团的蓝金夫妇。
叶晨不想和客人们招呼什么，几十道菜搞定后，从厨房后门出去，在小区内停留了一阵，才返回前门。此时餐厅内只剩下陈老爷子和陈小七，连王守山和蓝金夫妇都离开了。叶大哥，你做菜真的太棒了，是吧？所以我做个厨子比做医生更合适。叶先生可不能这么说，好的厨师有很多，不差你一个，但是真正的医者很少，尤其你有很强的艺术境界，应该让其发挥到最大作用的。我感觉做厨师很好，因为我女儿喜欢我做的菜。今天这是唯一的一次，下次绝对不允许对别人提起我的事，更不许带病人来餐厅。啊，这样真的浪费了您的天赋和能力啊！爷爷您可别说了，再说的话，叶哥会把我们赶走的。下次我还想吃他做的菜呢。好吧，不过老头子我已经答应了一位老友，过些天带他来看你，就是服用您改良药方的人，他可是龙城有点能量的人。叶晨再次皱眉，既然他答应了，如果拒绝，到时候他的老脸在老董面前可就真的丢尽了。在我有时间的时候会去你的医馆，同时你们以后帮我进一些药材。好，叶先生用药材我们都免费。片刻后，陈家爷孙才带着激动和满意离开。叶晨也准备去接妞妞放学。叶先生，跟我走一趟吧。你是谁？我为什么要跟你走一趟呢？我是云家护卫首领云汉，我们老爷子想请你过去一趟，老爷子亲自邀请，你的面子已经很大了。对于叶晨的身份，他已经查清楚了。见叶晨态度不好，脸色也直接沉了下来。是吗？云路能活到今天也算是厉害了，不过这个面子我不想给他。小子别敬酒不吃吃罚酒，现在跟我上车，那就是请你过去，否则我不介意将你手脚捆起来带回去。云汉见叶晨就要走，顿时追上两步，说话时伸手抓向叶晨的肩膀。就这2下子也能当护卫首领，云家还真是没人可用了吗？回去告诉云路，最好别再来打扰我，否则他会死得更快。这家伙充其量也就是个明镜武者境界罢了。小子，你死定了！希望你们明智点吧，否则你们都会去地狱忏悔。叶叔叔好，爸爸你来啦！我邀请了甄老师，等一下去饭店吃你做的菜，可以吗？叶晨微微一笑，十分溺爱地揉了一下妞妞的头发。当然可以啊！太好了，谢谢你爸爸。那我们赶紧回家等甄老师吧。甄老师，那我们回店里等你，你一定要来哦。好的，叶奇依依同学，路上注意安全。刘专家，我父亲的情况如何呀？这几天，他们这些云家二代是寸步不离云路，因为云家的股份60%都在云路手里，几人谁要一有空都来哄老家伙将股份转移给他。续命丹再不到的话，老夫我最多还能维持他3天性命。续命丹应该快到了，城主大人那边来信说已经到手了，只是不知道多久能送过来，这段时间还要辛苦刘专家了。放心，只要有续命丹加上我的医术，保证活1年没有问题了。赵海山那边看来是指望不上了，也动不了他，去把叶晨给我带过来，不是请过来，他要什么好处都给他。云路对自己儿女的心思都很清楚，现在他只要不放股权，这些儿女就会乖乖的听话。爸，您放心吧，已经查清了叶晨所有信息，云汉已经去请了。这件事做得不错，赵海山的肝癌治愈了，和那小子脱不了干系，我怀疑他还认识其他神医，我必须将那神医请过来。这时房门被轻轻打开，大爷，云汉回来了，在楼下。带人过来了吗？没有，还受了一些伤。让你去请人，你怎么搞成了这个样子？人呢？大爷，那小子太猖狂了，我说老爷请他到家里一趟，他竟然出言辱骂老爷，并且趁我不备偷袭了我。临走前他还诅咒老爷活不了2天了。什么？那个混蛋竟敢如此！刚刚父亲还说要以礼待他，看来必须用点手段了。妞妞所在的幼儿园，还有他所在的小饭店，都是我们云家产业的，直接收回来不租给他们了。报告家主，城主来了，已经到了楼下。云路一听到城主到了，仿佛回光返照一般，猛然大吼了一声：快，你们都给我到楼下恭迎玉城主！恭迎玉城主大驾光临，还设当真蓬荜生辉。云大不用客气了，云老病重，我得知后甚为关切，所以续命丹一到，我这就送过来了。快带我上去看看云老吧。玉城主恕罪，老夫有恙在身，无法起身相迎了。云老不用客气了，你的身体也关系着我们水城的兴衰。玉城主言重了，说实话，我是真的怕死，因为还有很多心愿未了。只要能活下去，以后我们云家必定以城主马首是瞻，让水城等级更上一层。玉刚脸上露出一丝满意微笑，他帮云路最主要是为了水城发展，也是为了他自己。玉刚从口袋中取出一个白玉小瓶，这就是续命丹了，云老赶紧服用吧。云路激动的身体微微颤抖，接过来立刻拔掉盖子，顿时一股特殊的香气扑面而来，闻起来让人感觉头脑都跟着清明了，身体也跟着感觉轻松了。宝贝啊，真是无价之宝啊！对了，云老，你应该清楚，这续命丹的效果最多能让你维持1个月的生机，并且期限的最后一段日子将会承受很大的痛苦。我知道，多谢玉城主关心。医生都说我活不过3天了，只要续命丹延续我10天时间，我就会找来神医帮我彻底治愈了。哦，难道我们龙下出了第2个医生？具体还不清楚，但是我肯定有个神医帮赵海山在1天内治愈了癌症。可惜知道信息的人却不愿意帮我，所以我需要更多时间去打动对方。云路随后一仰头，玉瓶中一颗翠绿色、只有豆粒大小的药丸就被他倾倒入口。
妙哉妙哉，我感觉身体一下子恢复到了10几年前的状态。恭喜云老，云老别有太大的动作。续命丹是激发潜在生机，动作越大，消耗生机越快，最好静坐。好，谢谢玉城主提醒。依依餐厅晚饭，真源和赵杰一前一后来到饭店。叶琪爸爸，你做的菜真的太好吃了，你到底怎么做到的？叶晨做菜真的很好吃，我本来都不怎么吃肉，结果吃了他做的炖肉，这2天都不想吃其他菜了。可能就是有这方面的天赋，加上一点自己的经验吧。叶大哥真厉害，我可能就是没有做饭的天赋，做的菜我自己都吃不下去。谢谢妞妞邀请老师哦。甄老师，我就说我爸爸做饭很好吃吧。真源感觉到有一股热量从体内散发出来，自己真的从来没有在食物上有过这样的感受，甚至连精神上都跟着产生了一种愉悦。甄老师，谢谢你对妞妞的照顾。这是我做老师应该的，而且妞妞十分懂事，我们园里所有人都很喜欢她。一顿饭下来，3个女人好的真是不要不要的。饭局结束后，赵杰闲聊着对叶晨说：叶晨，我上次和你说的拍卖会，你还记得不？你不说我还真要忘了，好像还有一段时间吧。他在意这个拍卖会，自然是赵杰说过还会有个鬼手大师的作品会竞拍。叶晨有个猜测，这送拍自己练手雕刻的人就是自己的师傅中的一位。要的确是自己师傅，那妞妞的妈妈肯定可以更快找到。还有半个月时间，这次拍卖可是年度拍卖，声势很大的。我有时间肯定去，如果有办法，你尽量帮我联系上那个鬼手大师。这个我可不敢保证，毕竟很多大家族人员都想认识鬼手大师，最后都没能如愿。除非什么？有个传言，如果有人能拿出比鬼手大师更优秀的雕刻作品，这样就能得到鬼手大师的接见。不过这一点太难了，目前为止还没听说哪位大师的雕刻技艺能超过鬼手大师呢。叶晨嘴角抽动几下，主要是他现在都懒得雕刻了，不然随随便便都能雕出比尔时练手的作品强很多的物件。一阵闲聊后，赵杰便离开餐厅。很快，真源回到了房间，拨打了一个电话。打破赵家想暗中收购幼儿园场地的计划，你那边联系云家那个纨绔，我们出双倍价格，必须保证幼儿园场地在我们的手中。金女士，说这些都没用了，租金和违约金都会退给你，今天之前必须将房子空出来。张先生，为什么突然让我们腾房？我们可是签了5年的合约，每年一交租，刚刚交完还不到3个月。你们说什么都没用，实话告诉你吧，我不过就是跑腿的代理房东，这条街的大半房产都是云家的，是云家给我命令让我收房，如果今天不将房子腾出来，那晚上会有城监过来收，到时会给你们按上一个强占房屋的罪名。云家真是越活越回去了，一个刚刚火起来的小餐厅都不放过。先生，虽然我也感觉这样做不妥，但你这样公然诋毁云家，不怕给自己惹来祸端吗？祸端？那就惹呗。金老板陈大厨，一个小门店而已，给他云家腾出来就是。我在这条街对面也有一处门面空闲，你们直接搬过去，收拾2天就可以重新开业。你们经营多久，房租就免多久。我可不想以后没地儿吃饭。很好，既然这位先生如此慷慨，那你们正好可以搬走了。随后房租和违约金会打回交租的账户上。这位先生，你很有种。我蓝鲸从来都很有种，给你家主子带句话，欢迎他们随时来找茬。谢谢蓝先生仗义了，店肯定不会关，至于搬不搬，我们需要商议一下。好，我可真的不希望你们关店，否则我们会饿死的。嫂子，这批客人送走就先休息半天，我出去办点事。叶弟，你要做什么去？不会是要去找云家吧？不是，我有别的事儿。放心吧，妞妞放学前我肯定回来。感谢玉城主对家父的关心和帮助。玉城主为了老夫求来续命丹，老夫感激不尽。以后但凡有所要求，云家定当极力配合。云老客气了。大爷，请。有什么话尽管说，玉城主又不是外人。我们派去收餐厅和幼儿园的人回信了，2处都出了一点意外。什么？我们收自己的房子还能遇到意外？是叶晨又打人了吗？这次倒是没有，幼儿园的房产在昨晚就被售卖换主了。去餐厅的人遇到了蓝家的蓝鲸，事情进行到一半就被赶走了。什么？幼儿园场地卖了，蓝家人怎么会掺和这点小事？此时玉刚也不急着走，对这件事也有点好奇。一群废物，谁让你们去收回房子的？我说了要客气的请叶先生，你们这些混蛋干的什么事？报告首领，门口有人闹事，打伤了我们的人，闯进了庄园。什么人这么大胆，竟然光天化日的闯云家庄园？他说他叫叶晨，直呼家主名讳，然后就闯进来了。这叶晨是什么人？是和赵海山有些关系的人，我怀疑他也知道治疗赵海山肝癌的那位神医，所以近期再邀请他过来。能联系到神医的存在，应该不是普通人了，我也有兴趣见识一下。叶先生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啊！不用虚伪了，知道我来做什么吧？玉刚看清叶晨的模样时，身体就猛然一颤，然后目光快速转移到叶晨的左手，可惜叶晨左手始终插在兜里。猜到一点，是我没有约束好家人，老夫给你道歉了。为了表达歉意，云大，去将餐厅所在的房产证明取来给叶先生。无功不受禄，单纯道歉就给门面，我也不会收。你是想让我帮你联系治好赵海山癌症的那个神医对吧？
叶先生快人快语，老夫喜欢。只要叶先生帮老夫联系上神医，将他请来，不但那个门店送你，老夫还能再送你一场更大的荣华富贵。荣华富贵都是虚言，把门店合约做好给我，你想要的神医，我马上就帮你联系过来。云露愣了一下，他总感觉不对劲。听清楚，我说的只是将人给你请出来，至于会不会出手给你治疗，那就看你们云家自己的诚意和能力了。你他妈当我云家都是傻子吗？你随便找个人来就说是神医，我们云家许诺什么条件，对方都不答应，那岂不是被你白白骗去一处门店？真是聪明人。叶晨目光收回，终于注意到了站在人群旁边十分显眼的玉刚，随即就对着玉刚露出了一丝玩味笑容，接着将左手从兜里抽了出来。看见叶晨故意抽出左手后，玉刚身体猛然颤抖了一下。云大，再胡言就滚回去！当着玉城主的面，没人可以耍心机，而且我云家也不是随便可以戏耍的。你叶晨有赵家撑腰，不怕我云家就算了，难道还敢当着玉刚这个城主的面前行骗？叶晨一副惊讶好奇的模样。玉城主在这里，不知道是哪位？叶先生您好，鄙人玉刚，在为水城的城主。玉刚的目光盯着叶晨左手上的黑色指环，双腿一软就要跪下去，突然一股能量直接让他的动作瞬间顿住，于是在叶晨面前躬身一礼。这一幕直接让云家人全部傻眼。玉城主真是礼貌的很，我相信玉城主能做个不错的见证人，是吧？没错，我相信叶先生不会欺骗大家的。云家将房产交出来，神医必然会现身。云露眉头紧皱了一下，感觉这两人之间明显有问题，但是又不知道是什么问题。这时云家的云大将手中一份文件递给了叶晨。叶先生，你应该先将神医请来，才能收下这些吧？谁说神医没来？他已经到场了。叶晨这一句话让云家所有人再次一愣。叶先生，我一直对你很客气，但是你这样戏耍老夫，是不是有些过分了？耍你有意思啊！如果你们要找的是治好赵海山的神医，那就是到了，并且就在你们眼前。云家所有人目光直接盯上了玉刚。我要是神医，何必费那么大力气帮你们求购续命丹？你他妈该不会说你自己就是神医吧？叶晨，你当真我云家好欺负不成？一而再的戏耍我们。叶晨一副看白痴的眼神看着云家所有人。一群没有脑子的家伙，你们就不会用点脑子推测一下？赵海山去找武田，直接遇到了我，是我看他还算顺眼，顺手治疗一下，这不合情合理吗？真的是你，不是其他神医去祭奠武医圣，恰巧遇到了。不信的话就算了。叶晨一耸肩，然后转身就要走。不许走！带着我云家的东西，扔下这么两句话就想走？不许走！扔下这么两句话就想走？想走可以，至少要证明你是真的神医，否则就是诈骗，玉城主也不会答应。也是，不证明一下我这诈骗的名声，还真的要背起来了。不过你们想好了，如果让我证明自己的神医身份，那你们云家就会失去向我求医的资格。叶晨这一句话直接给云家人整不会了。虽然都怀疑叶晨欺骗，但是万一是真的呢？如果不需要你证明的话，你会直接帮我治疗吗？叶晨看着云露，淡漠一笑道：“你知道吗？你其实本来不需要受这样的罪，并且有健康100岁的机会，只因为你做错了一件事，所以我不会出手给你治疗。”我做错了什么？看来你没有意识到关键问题，让你做个明白鬼吧。武田因为能力有限，当时只能给你延命3年，想着等我回来后帮你继续续命，算是对你照顾妞妞的报酬。叶晨说起妞妞，对云家的恼恨再次增长了几分，怒气微微失控了一下，瞬间让所有云家人浑身发冷。我本想着妞妞如果在云家生活的好，那么就让她继续留在这里，我可以给你们云家无尽的好处。可惜在你们得知武田死后，怎么对待我女儿的？你和医圣到底什么关系？之前叶晨到云家宴会上接妞妞时，他只想着赶紧赶走叶晨，却忽略了没搞清楚叶晨和武田到底是什么关系。我们的关系？我说武田是我的弟子，你们能信吗？叶晨的一句话，直接惹来云家半数人的口水狂喷。胡说八道！你是做梦没睡醒吧？都闭嘴！玉城主，你难道信了他的话？叶先生的话，我完全可以证明，他确实是武田医圣的师傅。现场瞬间静止了，没人敢怀疑玉刚是否撒谎。他才几岁，怎么可能是医圣的师傅？突然，云露联想到了玉刚对叶晨的态度，脑中似乎瞬间清明了很多。怪不得堂堂一城之主会对叶晨表现出了尊敬，原来是这样。医圣的师傅还这么年轻，就算背后没有其他事，只是这一点也足够让人敬畏几分了。叶神医恕罪，都是老朽糊涂，错把贵人当小人，还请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您就老朽命。但凡有所求，老朽定当照办。现在信我是你们要找的神医了？信了，信了就好，免得你们到处说我骗了你们的房产。至于我治不治疗你，之前我已经说过了，是你云家没有把握好机会。他知道叶晨不出手的根源，就是在记恨他们对妞妞的行为。谁能想到医圣死了，他托付的孩子竟然是他师傅的女儿。叶神医，怎么说我们对妞妞也是照顾了3年啊，并没有虐待她，还让她去上了幼儿园。住嘴！如果不是念在妞妞还算健康，也算有那么一点养育之情，你以为你还能和我说话？我只知道整个云家只有一个人对妞妞不错。叶晨说完，直接就向外走了出去，留下云家人继续发懵。玉城主，看来你和叶神医是熟悉的，求您帮忙。这事我帮不上忙。玉刚微微摇头，然后转身快速向叶晨追了过去。去准备厚礼送到叶神医的餐厅。不行，他既然做了小餐馆的厨子，就是不想张扬，怎么办呢？爸，你不会真的信了他就是神医吧？蠢货，到现在还怀疑？你以为玉刚会骗我们？
其实赵海山之前就已经很明显的提示过，当时我也是真糊涂。至于年纪问题，你们别忘了，我们龙夏还有一部分特殊人群。对了，去给我将原本照顾过妞妞的保姆找过来。叶晨出了云家庄园后，并没有直接离开，而是穿过广场来到云家自家区域的海滩处。康金坐下，弟子玉刚拜见师叔祖。原来是康金的弟子，起来吧，让我看看你的武门剑。玉刚乖巧起身后，从胸口处取出一个金线挂链，在链子上挂着一枚指环。以前见过我吧？否则开始不会关注我的武门剑。是的，当年我有幸随师傅去武门山拜见太师爷，见过您，那时您才8岁。叶晨几个师傅都是老古董了，和叶晨同辈分的，估计整个龙夏也不超过5个了。叶晨的辈分在武门内绝对很高。我8岁时你见过，这都过了10几年了，你还能一眼认出我？那时师叔祖就已经有了所向披靡的英姿，让弟子久久不能忘怀。少拍马屁了，遇到你也是意外。对了，你师傅那混蛋东西呢？回师叔祖，我师傅在国外一座无名岛战倒为王了。叶晨嘴角都忍不住抽搐几下，瞬间无语。这混蛋东西还是那么不着调。对了，现在有个鬼手大师，你知道这个人吗？知道，也见过其作品，只是可惜无缘相见本人。这鬼手大师的作品真的很不错，我近期还想着去京城的拍卖会看看，如果有缘分，我也拍一块回来孝敬师叔祖。你可省省吧，花几千万值得吗？绝对值得呀！那鬼手大师绝对是高人，作品我见过，不但雕工精湛入神之外，最主要真的有一丝天道韵味在其中，得一件足够弟子参悟许久了。叶晨本想直接告诉玉刚实情，不过看这家伙满脸敬佩的模样，不忍心打破他的梦。算了，随便你。师叔祖，这是南海神珠，是弟子孝敬您的。南海神珠，这玩意对我现在没有用处了，你自己留着用吧。40多岁了，还没达到先天后期，给我们武门丢脸。当年武门的5位太师爷共同培养了一名妖孽级别的天骄之子，是毫无争议要接替武门之主位置的。没想到武门突然在10年前被分散，所有弟子也遍布到了世界各处。虽然叶晨看着年纪不大，他的境界早已不在他们这个圈子内了。好了，我交代你做2件事。师叔祖，请吩咐。第一，就是尽量查出鬼手大师的身份，我要好好结交一下。第二，就是查一下我女儿的事情，这些年在云家有没有过其他人暗中关注过她？是，弟子会尽心去查。玉刚点头答应后，脸上也露出了一点点的八卦表情。小师姑的来历，你一点头绪都没有吗？我要是知道，还用你去查？虽然你也不一定能查出什么，尽量吧。回去吧。对了，还有一点，没事不许到餐馆打扰我。是，弟子明白。您这是要体验一下普通人生活。好不容易遇到师叔祖您这条巨无霸大鱼，当弟子的怎么能错过？没事必须去孝敬孝敬您。回到餐厅门口时，叶晨眉头微微一皱。哟呵，这不是叶大厨吗？你这是被放回来了，哈哈哈！让你们给包子加料，这下被关门了吧？估计人也被城卫都抓走了。你说你挺大的年纪，安安心心经营自己的店铺不好吗？非要惹人生厌，你哪只眼睛看到我们是被查关门的？哼，年轻人一点也不知道尊老，不是被查关什么门？谢谢你关心了，我们只是趁中午这会休息一下，晚点就会继续营业了。吹牛吧，你们今天还敢营业，我算你们厉害。叶弟，你回来了，没事就太好了。本来就没事啊，你们关门做什么？你看让人家牛老板都担心坏了。叶弟，你可真皮，这会儿没有客人，你这大厨出去了，我们就关门休息一会儿，可担心坏牛老板了。今天没关，明天也得关。嫂子，进门给你看样东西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咱们的店不会关的，事情已经解决了，云家以后应该不会来找麻烦了。另外，你看看这是什么？这是店面的转让契约协议。叶弟，你将店铺从云家手里买下来了，这房证可是连带左右2个店面一起的。叶晨微微一愣，才知道这个房证是3个门店，于是编了个理由。我在国外干了这些年，多少是有些积蓄的嘛，不过也就这样了，这下基本将我掏空了。那也没关系，我们出租也要给租金的，还有左右店铺的租金，每年收10几万都是很轻松的。嫂子，咱们可不能盯着这点租金，目光要放长远。我们的餐厅以后肯定要扩展的，找机会和左右邻居说一下，能早些搬走的我们就退租金，不想走的就到这次房租到期收房。好，左边的水站早就不想做了，这个很好说，就是右边的便利店效益不错，可能会有些麻烦。两人研究了一阵，时间4点时，叶晨和金宇准备去接孩子。叶晨，我们马上到云家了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你们别去云家了，我已经回饭店了。啊，回饭店了就好，事情解决了。解决了。那就好，我和爷爷马上到饭店，你可得给我们显露一手哦。我爷爷还不信你做菜多好吃呢。好，你们过来吧，我先去将妞妞接回来。对了，查到红星幼儿园的场地是被什么人收购了吗？对方很神秘，竟然连落户都用了手段，根本查不到。一个幼儿园场地本身没有什么，主要是这背后代表的意义。没有叶先生和妞妞的关系暴露前，那块地都无人问津，现在突然出手，不得不让人多想啊。我会继续追查下去的。叶先生，我们聊一下。叶晨微微点头，上了赵海山的商务车。叶先生，云家那边找你麻烦了。问题基本解决了，云路可能会多活一段时间。叶先生没有麻烦就好，我知道他搞到了续命丹，我唯一担心的就是后续云家还会纠缠你，逼问神医下落。不会了，他们已经知道我就是那位神医了。我感觉他们开始肯定不会相信你就是神医。不过最后还是信了，云路跪着求我给他治病呢。
那叶先生最后怎么决定的？从他们对妞妞后期的态度来讲，我肯定是不会出手。但是再一想，他们也算对妞妞有3年的养育之情，一切就算抵消了吧。赵海山听懂了，他知道叶晨内心其实还是给了云家一次机会，但是这个机会很微小，很难把握。云家能请动叶晨出手的概率极低，对此赵海山内心算是彻底放松了。叶先生，我有件事想求先生帮个忙。叶晨看着赵海山的表情，心里有了一定的猜测。感觉让我为难的事就不要说了，我现在只想带着妞妞过普通生活，让妞妞快乐成长，千万不要做什么打破我现状的事情，否则我们仅有的这点情谊也会被打破。是这样的，我有个多年老友，曾经也是战场上的英雄，但是去年突然瘫痪了，多方求医都无法找到根源。叶先生感觉为难的话，那就算了。叶晨听赵海山说是给人看病的事，微微皱眉后说：这次我给你个面子，可以将人能带到水城，我帮忙检查一下，但是如果让我去出诊，那就免谈了。好，不会麻烦叶先生外出的，我会让人送他过来。对了，东区的别墅叶先生偶尔也去看看，也许妞妞喜欢呢，住在那边也能让妞妞生活质量更高一些。我感觉妞妞自己开心就是最高的质量生活了。叶晨淡淡一笑，看着门口玩耍的妞妞开心模样，叶晨越发感觉让妞妞过这样的生活其实是正确的。突然，叶晨看到一轿车停下，下来一人。没想到这种苍蝇馆子还有这样的美女，你是这家店的人吗？关你什么事？想吃饭就进去吃饭，想别的就马上离开，别堵着饭店门口。咦，这是坏叔叔。赵杰还以为妞妞是从这青年的行为和态度上认定坏人的。小丫头片子，说谁是坏人呢？还真是有缘啊，老子没找到你，这次竟然主动送上门了。混蛋，你他妈谁啊？叶晨，你认识他吗？算是认识吧，妞妞也认识。妞妞你也认识吗？是呢，这个坏叔叔踩坏了妞妞的发卡。青年一看叶晨，一眼就认出来了。当时在云家门前广场，叶晨那吓人的眼神让他记忆犹新。是你，看来上次对你的教训太轻微了，竟然还想欺负我女儿。别看我，我没有欺负你女儿，她是你女儿。叶先生，这是怎么了？遇到个讨厌的家伙欺负妞妞。什么？欺负我家妞妞？那绝对不能轻易放过了。你们想怎么样？我又没怎么样，我可是蓝家7少的司机。赵海山眉头微微一皱，蓝家司机。赵家和云家绝对的对立，但是和水城的蓝家关系却是不错，两家不但有很多商业联合，甚至还有一些联姻的关系。叶晨也微微一愣，蓝家人他也认识一个，就是这2天经常来用餐的蓝鲸。没错，我这是要去接我家7少的，你们赶紧让我离开，否则我们7少可不会饶过你们的。叶晨一个瞪眼，青年被叶晨吓出心理阴影了，刚刚硬气不到2秒，直接被吓了回去。叶先生想怎么处置他？他欺负的是妞妞，弄个都不为过。现在毕竟身处和谐社会，自己打10个耳光给妞妞道歉，直到妞妞原谅为止。赵海山一听叶晨这样的处罚方式，顿时轻轻咳了2下，低声说道：在孩子面前尽量不要太暴力，让他道歉，耳光可以私下再打。叶晨一愣，随即对赵海山送去感激目光。他以为很轻微的处罚，却忘了女儿还很小，10几个耳光对一个孩子来说已经很暴力了，搞不好还真的会有一些不良影响。看来自己在孩子面前需要注意的东西还很多。妞妞，你说爸爸这样惩罚坏人可以吗？爸爸，打人是不对的。可是他是坏人，也不能打吗？坏人可以打，那就轻轻打2下吧。叶晨内心放松了一下，妞妞的观念不错，趁机给妞妞灌输了一点观念。那就听妞妞的，让她自己打2下，道完歉就原谅她，因为她犯的错误不算严重，如果严重的话，就必须有更严重的惩罚，懂吗？妞妞似懂非懂得的点了点头。听到我女儿的话了吗？自己打2个耳光，然后道歉，妞妞原谅你就可以离开。我道歉，但是想打耳光绝对不可能，别太过分了，打我的话就是侮辱我家7少，你知道后果吗？别和我抬你的身份，逼我对你动手就不是这样了。好汉不吃眼前亏，先应付过去，回头再找7少来收拾他。青年给自己的畏惧找了一个理由，在一阵郁闷和屈辱中，对着自己的脸颊不轻不重地拍了2下。小姑娘，对不起。好了，坏叔叔以后不许欺负小孩子了，那妞妞就原谅你了。滚吧，叶先生，回头我给蓝家人打个招呼吧，我们2家关系还是不错的，免得这个蠢货再来找麻烦。叶晨拒绝了赵海山的提议，有些事他觉得得自己解决才解气。赵爷爷，快进来，我请你吃我爸爸做的饭，可好吃了。好，开心了。小妞妞还记得爷爷，来，爷爷给你带了礼物，还有这个是依依吧，也有礼物哦。谢谢赵爷爷。赵海山吃完饭走后，陆续顾客登门了，其中就有陈老头和陈小七这对爷孙。对了，等我忙完给你们个方子，回去帮我准备一些药材。陈老头一听叶晨让他进药，顿时开心不已。明明是不花钱的，但是陈老头却十分兴奋，因为只有这样，他才好意思向叶晨请教一些医术问题。好，叶先生放心，我保证给你进来最好的药材。7点钟时，餐厅的6张桌子已经满了。叶晨做完所有的菜，开始为第2天的包子做准备，顺便更详细的教导一下秦升。突然听到前厅传来椅子都他妈别吃了，赶紧都滚出去！我们蓝家7少要在这里办事。
都他妈别吃了，赶紧都滚出去！我们蓝家7少要在这里办事。金宇愣了一下，才回过神。你们干什么？赶紧出去，否则我报城卫了。报吧，看看城卫来了会帮谁。这时叶晨和秦升都从后厨快速走了出来。7少，就是这家伙羞辱我，我都说了是您的司机还不放过，摆明了就是不把您放在眼里。妈的，竟然是个厨子！就是你一个小小的厨子，居然敢羞辱我家司机！该吃饭吃饭，该忙的去忙，我和你们到外面聊聊。还挺有种，我喜欢这样的，那就去外面解决，其他人该干嘛干嘛。叶晨向一旁空地走了几十米才停下，以免被餐厅内的人看到他动手，一个闪身就到了那个青年面前。一共8个耳光，便宜你了。之前自己扇的那2下我给你扣除了，我很讲你吧？我曹了，你他妈太不讲武德了！小爷还没说话呢，你就动手，太不把我放在眼里了吧？我为什么要把你放眼里？是想让我揍你一顿？哎，我去，第一次有人敢这样和小爷。在我面前称小爷，你还不够资格。叶晨一眼就看出这蓝星身体有问题，这一巴掌并没有用力，实在是这小子体质弱得一塌糊涂。蓝星身后的2个西装手下见叶晨动了蓝星，两人脸色瞬间愤怒，同时怒吼一声扑向叶晨。叶晨似乎没有什么动作，扑上来的2个保镖直接倒摔出去，倒下后脸色发白，一时都无法起身了。7少快跑，这人是个强者！蓝星瞪着双眼，似乎被吓傻了一般，没有逃跑，没有露出丝毫的惧怕，而是双眼放光的看向叶晨，眼神很不对劲，那感觉好像看到宝贝了。还想给你的狗腿子找场子吗？对，招来你的事儿等下再说，你必须给我说明白，为什么要侮辱我的司机，还要侮辱我？叶晨再次一愣，随即差点被气笑了，这货竟然要招揽自己。这家伙虽然打扮的和混混一样，心性却不坏。说起这事，那你问明白你这狗腿子都做过什么吗？当然了，我蓝星虽然是混的，但是绝对讲道理，绝对不打那些不该打的人。叶晨又仔细观察了蓝星，这一细看，还真的发现了更多问题。这小子能活这么久，也算是奇迹了。既然你是讲理的，那你让他当面再重新说一遍我打他的原因。我感觉他对你撒谎了。蓝星十分自信地说道。有什么好说的？难道他还敢骗我？你认为他没有骗你吗？你怎么确定他没骗你？你说的好像有道理。杨伟，你跟小爷说，你有没有骗我？7少，我怎么敢骗你？别听他狡辩了，就是他仗着自己能打，欺负我还羞辱你。以前蓝星可是从来不问，只要怂恿一下，他就会带着保镖打上门的。怎么这次会问这样的话了？你看吧，他说没有骗我。叶晨也彻底发现，这蓝星不但身体有病，脑子的智商也真的不太足。说你10岁智商都是高看你了，他说你就信？你又羞辱我，你什么你？还是我来和你说一下经过。你如果有脑子，就自己判断一下。前几天我去云家庄园，在广场上遇到你这个司机，他当时踩坏了我女儿的发卡，不赔礼道歉也就算了，还将我女儿推倒，直到今天再次遇到，他想调戏女孩，还吓唬我女儿，我才让他自己打了2个耳光，并且赔礼道歉。这和杨伟说的根本不一样，你俩有一个人撒谎了。那你自己判断一下，我们谁撒谎了？蓝星脸上露出一丝纠结之色。杨伟看到情况不好，继续怂恿蓝星。7少，我跟了你5年了。你闭嘴！想打乱本少的判断，你是不是心虚了？被叶晨打飞出去的2名保镖，其中一人悄悄取出手机，发了一条信息。不对，杨伟不敢骗我。也不对，这个高手说的话也不像撒谎，到底谁骗我？谁骗我？蓝星突然开始嘴里不断的念叨起来，表情也逐渐从纠结变成了茫然，然后开始变成一种癫狂状态。不好，7少发病了，快带他回家！别动他！你让开，7少必须马上回家接受治疗。这时蓝星突然大吼一声，然后身体猛然一僵，直向后倒了下去。曹，就这点意志力！他从蓝星异常开始时，就感知到了这小子身上的另外一个问题。本以为至少能坚持个3-5分钟呢，结果这还没到1分钟就倒了。2名保镖见蓝星倒下去，就要上前去搀扶。叶晨动作更快一步，闪身挡在蓝星前面，手中的银针直接刺入了蓝星的百会合穴。你在干什么？2名保镖直接吓傻了。身为蓝星的保镖，如果蓝星在他们眼前出事，他们绝对没有好下场了。上啊，他要嘎了7少，你俩赶紧弄嘎他啊！2个保镖看到叶晨这个动作，明显愣了一下。他们也不是傻子，如果嘎人不用这么麻烦，而且银针一般都是用来救人的。你闭嘴！你能忽悠7少，但是忽悠不了我们。再出声，我先弄嘎你。遇到我算你运气好，还是来找我麻烦的。你也算是第一个能这样占到便宜的了。咦，我睡着了吗？7少，您没事吧？蓝星的身体和脑子都有毛病，他们是知道的。每次病症发作昏死一次，至少要昏迷1天左右，而且每次昏迷过去再醒过来，性格都会有些变化，就是智商降低的变化，心性越来越像小孩子。我能有什么事儿？就是做了一个梦，掉进了一个泥潭里，被他给我拉出来了，还说我占了大便宜。谢谢这位先生，我们会如实汇报您的事情。保镖对着叶晨微微躬身，表达了一定的尊敬和感激。随便你们，别给我找什么麻烦就行了。您放心，我们蓝家绝对不是忘恩负义的家族。那我们现在带7少回去。什么回去？事情还没解决完呢。我现在信了你的话，肯定杨伟这混蛋骗了我。7少，没有，我没有欺骗您啊。骗没骗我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你说的那些话根本经不起推敲，看来你不是第一次这样骗我了。杨伟和2名保镖愣住了，
他们这次都是同时感觉到这位七少变了。这位强者大哥，你看我说的对吧？这家伙忽悠我，我决定将他辞退了，那样我身边就少了一个司机。你看你跟着我怎么样？待遇啥的绝对比你在餐厅当厨子强100倍。这一下给叶晨搞懵了，真想撬开这小子的脑子，看看他是什么脑回路。就算你家老子也没有资格让我当司机，倒是你来给我当个打杂的学徒还差不多。哎我去，你这牛叉吹得有点大了哦！我老子可是蓝家的三爷，可能继承下任家主的，还不够让你当司机。我堂堂蓝家七少跟你当学徒，你可真能闹。行啊，别和我在这扯淡了，不再闹事就赶紧滚蛋吧，我还有工作没完事呢。叶晨说完，转身就往餐厅走了回去。七少，三爷的电话，您赶紧接听一下。蓝星皱了皱眉，接过电话时目光瞥向杨伟，把他给我绑起来，回去收拾一顿，再给他开除掉。老头子怎么这时间给我打电话？叶先生没事吧？没事了，几个小孩子胡闹，教育一下，认识到错误就没事了。那就好，我就说蓝家人的口碑一向是很好的，如果真是蓝家人，应该不会做太出格的事情。回去吧。对了，你按照这药单送些药材过来。好，真是好字。叶先生这次给人一种惊喜感觉，怪不得我那老朋友这2天非要过来。记住我开始的话，别给我往餐厅带麻烦。陈老头还想请教什么，却被叶晨直接打断，然后2句话将爷孙2人赶走了。晚上8点，叶晨准备结束工作时，餐厅门就被再次打开，来人正是蓝星和另外2个年纪偏大的中老年男子。强者大哥，你不是说我家老子都没资格让你做司机吗？他来了。小心别乱说话。您好，叶先生，刚刚多谢您出手救治，否则这个逆子估计麻烦就大了。你知道我听老五说的，他说这里有个叶大厨，厨艺相当高明，他们2人吃后5弟媳的一些小毛病都治好了。我要不是太忙，也早就过来了。感谢就不必了，我就是个小餐厅的厨子，想过点安安稳稳的日子，你们蓝家不来找我麻烦我就满足了。叶先生请放心，我蓝家绝对不找叶先生的麻烦，这次来就是感谢您救了犬子这混账东西。老头子，你一口一个犬子混账东西，那我是不是你亲生的？如果是的话，那你是啥？蓝天本来对自己儿子的话有些恼火，但是很快就变成了惊讶。你竟然会计较这些了？你这老头子脑子不太好啊！我计较这个怎么了？你告诉我，我是犬子，你是啥？你们没事的话就回去吧，我这边还有工作要做。我是蓝家的医生方印，之前保镖说你用一枚银针唤醒了七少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叶先生别误会，我就是想确定一件事，你会医术吗？不会，乱扎的。蓝天一阵愕然，卧槽了，强者大哥，你之前救我那一下感情是乱蒙的啊。没用的就不要说了，你们的感谢我也收到了，误打误撞的帮个忙，就当还蓝金的人情了。叶晨头也不回，直接进了厨房。强者大哥真是有个性，我越来越喜欢他了。老头子，给他雇佣到咱家，我让他当司机。别胡闹，叶先生不可能给你当司机的，我们蓝家可没有那资格招揽他。三爷，你这话是不是有些太抬举他了？有些事方先生不知道，暂时也不方便和你说。金老板，我们还可以点菜吗？可以，当然可以，快请坐。好啊，我要吃饭，让强者大哥给我做菜。蓝天就让金鱼给安排平时售卖最多的4道菜。七少，你再详细说一下你的梦。我说的已经够详细了，你没听清啊？小七，对方先生不得无礼，问你话你就说。蓝星很有性格，但是面对有血脉压制的父亲，还是配合了方印，又说了一下自己的梦境。方印在蓝星详细回忆了梦境细节后，脸上带着一丝肯定和贪婪，压低了声音对蓝天说：“我现在很确定这人是懂医术的。”至少他是会一种特殊的针法，通过这个针术达到了七少的意识深处，才能让七少这么快醒过来。这针术很了不起，如果他能将这针法贡献传播出去，我就有一定几率缓解七少的症状。你说的是真的？强者大哥不是乱给我扎针，他的针法为什么给你？直接让他给我多扎几针不就行了？蓝星这缺心眼的，自己低声说话就是怕被人知道，你倒好，还扯着嗓子叫了出来。请叶先生治病也是不错的选择，不过似乎不太容易。有啥不容易的？我自己有办法。你能有办法，你可不能胡来。老头子，你太瞧不起人了，你就等着瞧吧。明天我就来这里待着，对他死缠烂打。看着自己儿子如同10岁孩子的表现，蓝天苦涩地叹息了一声。这时金宇一手端着2道菜走了过来，香气四溢，直接让桌上3人停下谈话。卧槽，强者大哥，你做菜太香了，比御膳楼的菜还好吃。我决定明天开始来和你学习炒菜。和我学习？你还不够资格，想来就是打杂。蓝星一时认为打杂就是学徒，开心的差点跳起来，彻底忘了他还想收叶晨当司机的事了。叶先生，我想问你2个问题。我不追究你想从我这里占有针法的事情了，更没有义务回答你的问题。叶先生，你既然有不错的医术，却在这里做个厨师，那就是对医术的侮辱。那么好的针法也被你埋没了，贡献出来会救治很多人，也是功德一件。方印满脸的严肃认真，一番大道理说得头头是道，好像叶晨如果不将那套针法交出来，就是犯罪一般。说的真好，但是下次别说了，因为这样说话会让我感觉恶心。我看在你还算是个不错的医者，才容忍你再和我讲一句废话，我直接将你扔出去。我这样要求是没有私心的，从我事业医生开始到我师傅现任第1大御医，从来都是主张医术不要敝帚自珍，有高明的医术和秘籍都要广为传播，这样才能让我们龙夏中医长久不衰。听到方印提出自己的师爷是医圣时，叶晨眉头微微皱了起来。医圣的徒孙，
当年武田也聊过他的弟子问题，正式弟子只有2个人，其余的都是记名弟子。一件意外让武田对所有弟子伤心绝望，直接将所有人赶走，自己就隐居在山中。叶晨隐约猜到了是其中有一个弟子背叛了师门，背叛师傅是死罪，没有任何缓解余地。师傅是祝道还是门俊？你怎么知道我师傅的真正名字？当年武田虽然没说哪个是叛徒，但是字里行间也有些苗头。叶晨也有大致的判断，如果不是叛徒弟子，叶晨可以说是他的太师爷了。少废话，回答我的问题。我可以告诉你我师傅是谁，但是你也要告诉我你是怎么知道我师傅名字的。不说的话就滚吧，你没资格和我谈条件。叶先生，我知道方先生的师傅姓祝，现为中书第一御医。方印一愣，有些无语气愤地看着蓝天。方先生别生气，祝御医的名声那么大，差不多是人皆知了。叶先生只要随便打听一下就能知道了。现在你知道我师傅是祝道了，不过他现在叫祝师寿，意思就是永远祝福恩师长寿的意思。名字是好名字，但是不是好弟子。回去告诉你师傅，没事去黄山武田故居看一眼吧。扔下一句话后，叶晨直接离开了。什么意思？方印明显没搞明白叶晨这话的真正意思。方先生，你怎么不早说你是医圣徒孙啊？我这2天才知道的一个信息是关于医圣老人家的。我师父说愧对师爷的栽培，如果我们不能真正的扬名天下，不允许随意说出师门。刚刚我也是有些激动了，这不重要了。三爷，你知道我师爷的什么消息？这个我们先回去再说吧。叶先生应该要下班了。结账，老头子你赶紧结账，吃饭不给钱可不行。你想吃霸王餐啊？蓝天一愣，随即尴尬了一下，要不是蓝星提醒，他还真的忘了。抱歉，金老板，叶先生的菜实在太好吃了，尤其那药膳确实名不虚传，以后我们可能会常来，希望别不欢迎才好。欢迎，自然是欢迎的。去洗漱一下，然后和爸爸说今天都有什么开心事。爸爸，可以帮妞妞洗澡吗？这妞妞可以自己洗吗？可以，但是依依都是基姨帮她洗呢。依依和妈妈都是女孩子可以一起，但是爸爸是男生，所以不能给妞妞洗，这个你明白吗？哦，要是妈妈在就好了。爸爸尽快去找妈妈好不好？不过妈妈去的地方比较远，我们不能着急，好吗？好吧，那也不能太久哦。妞妞就先自己去洗吧，爸爸是怕自己伤心，才不告诉自己实话吧。妈妈明明已经去另外一个世界了。他对妞妞母亲的身份越发迫切的想知道了，想尽快将其找出来，便摸出电话，想询问一下之前交代了玉刚的话，又尴尬的想起自己竟然忘了要玉刚的联系方式，还是下次见面当面问吧。强者大哥，闭嘴，叫我叶老板或者叶大厨。好，都听你的。哎呀，这么可爱的小姑娘，可不能让这家伙过多接触女儿，容易传染上缺心病。想在这里做事就给我安稳点，去厨房清洗餐具吧。啊，云太爷，张姨娘。看到云露时，妞妞脸色先是微微畏惧，看到另一名中年女子后，表情瞬间变成了惊喜。你来这里做什么？叶先生别误会，我只是单纯的想出来品尝一下美味，知道活不久了，有些事也放开了，正好知道慧茹想妞妞了，就带她过来了。张姨娘，妞妞好想你呀。妞妞想看你张姨娘，那太爷爷就每天都带她来看你，好不好？真的吗？太爷爷保证，等你今天放学，肯定还能看到你张姨娘。那太好了，张姨娘和妞妞一起吃饭好吗？慧茹啊，妞妞想让你陪她，你就去陪陪她吧。谢谢老家主。叶先生，那个少年是兰家的孩子吧？关你什么事？如果是来吃饭的，我还是欢迎的。抱着其他心思的话，那以后就别再来了。有那时间好好安顿身后事吧。云露想到自己的状态和最终目的，又将火气压制下去，尴尬一笑。吃饭，我真的是来吃饭的。据说叶大厨的炒菜和药膳更是世间少有的美味。行啊，只要是顾客，我就没有理由驱赶你，安稳待着吧。随后，叶晨带着妞妞去了幼儿园。幼儿园不远处，叶晨就看到一路尾随的络腮胡壮汉在路口转角处站着。师叔祖，让你没事不要去餐厅，你不但当天就去了，还玩起了易容，以为自己很聪明，就知道瞒不住师叔祖。嘿嘿，说吧，你要做什么？回师叔祖，弟子想起还没和您留联系方式呢，有情况也不方便联络。再交代你一件事，查一下红星幼儿园的场地被谁买走了。是，这点小事应该不难，晚一点我就给您回信息。对了，师叔祖，兰家这2天似乎针对您有些行动。针对我的行动是好是坏？他们对您不会有什么坏心思，应该知道您在云家的一些事情和您是医圣师傅的事情了，所以想求您治病吧。兰家老家主的夫人身体状态不太好，还有就是那个蓝星，不是找麻烦的话就不用管了，给我盯着点云家，如果搞幺蛾子，那我就灭了他们。叶晨对玉刚这个反应算是比较满意了。行啊，该干嘛就干嘛去吧，让你查的事有眉目了再联系我。师叔祖，您什么时候有时间到我那里坐一坐，让弟子的妻子和孩子认识您一下，弟子也好有个孝敬你的机会。你一个城主每天都没有正事要做吗？当然没有啊，我可是城主，下面有20个管事，掌管着各方面的事情，我只要没事听下汇报做些决定就可以了。当城主这么轻松？是啊，要么师叔祖您也搞个城主完了，以您的实力去当龙城城主都应该有资格了。我可没兴趣，而且龙城城主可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，对方实力比我应该也不差什么了。叶晨提起龙城的城主，眼中闪耀出一道金光。我弟乖乖啊，这不会是真话吧？师叔祖，您现在是什么境界啊？你还是不要知道比较好，好好修炼你自己的吧。师叔祖，兰家那个方印，不用理会他的事，我自有打算。玉刚连忙躬身点头，结果再一抬头，叶晨的身影竟然已经消失不见了。
乖乖，师叔祖这身法，我这辈子恐怕都达不到这程度了。回到餐厅，叶晨检查了一下蓝星的工作，结果这一看，强行压制怒虎询问：“给我个合理的解释。”那啥，你听我狡辩，不，你听我解释。我看这些餐具有些老旧破损，就直接扔了。我已经让人给送新的了，很快就会送来。叶晨抬脚对着蓝星的屁股就是一脚。东西砸了赔偿是必须的，我这一脚是惩罚你做错了不说实话还狡辩。我知道了，一定是洗涤剂弄得太多太滑了，没拿住。这次看在你知错态度还不错就算了，再有一次别赶我走，我认罚，多踢2脚都行。秦哥，你教教他一下，好好干就出来的。蓝先生，你们来了，快请坐。我家老头子来了。不是你老子，是蓝鲸。我五叔，太好了，五叔最疼我了，我出去和他混顿饭。那你出去吧，直接和你五叔回家。五叔啊，侄儿不孝，不能出去看您最后一眼了。蓝鲸进来就到了厨房门口，听到蓝星最后一句话，饶是他脾气再怎么好，也彻底黑了脸，对着厨房说：“叶先生，我现在就完全拜托你，给我狠狠地管理这小王八蛋，敢偷懒一点就给他送他姐姐那里去。”五叔啊，你怎么能这么狠心对你可爱乖巧的侄儿啊？闭嘴吧你，给我老实干活去，整理好这些蔬菜，让你休息半小时。看来老爷子和三哥的决定太正确了，孩子放在这里，以叶晨的能力不用请求，最后可能都会给这个侄儿治理好，就算不帮治病，至少也能改一改姓。老板，我们是送餐具的，五爷。送到厨房吧。蓝鲸见2个保镖各自扛着一大箱子东西，听说是餐具，直接问了一句：“是不是那小兔崽子打坏东西了？”没什么，就是几套老旧餐具。七少太客气了，非要补偿一些。什么七少？他在这里就是打杂的，犯错了就狠狠惩罚他。五叔啊，五叔，原本以为你是最疼我的，现在我是看明白了，你是巴不得我累死在这里。你五叔人很不错。这时2名保镖带着箱子一进厨房，直接没有了转身空间。看来扩展面积必须加快速度了。11点，顾客开始陆续上门。就在饭店马上坐满时，餐厅内再次进来了2个人。谁是老板？过来签文件。2位同志，这是什么文件呢？自己不会看吗？你们家的饭菜经过检测，涉嫌使用违禁材料，对人体有巨大伤害。从你接到这份文件起，立刻关停饭店，然后到时间处接受处罚。什么？我们家饭菜怎么会有违禁材料？同志，您是不是搞错了呀？化身络腮胡壮汉的玉刚，在这2人宣布饭菜有问题，甚至关停餐厅的瞬间，他的脸色瞬间一白。搞错，看看这文件，上面有对你家饭菜的检测结果，其中包含的东西让人触目惊心，马上配合签字接受处罚，否则就不是去时间部那么简单了。听到这工作人员说的言之凿凿的架势，玉刚实在没有忍住火气，直接一巴掌拍在了桌子上。哟，脾气还不小，你气急什么？知不知道我可以判定你刚刚这一下，我们可以告你是针对我们工作人员的挑衅威胁。威胁你们？信不信老子？你们给我等着！这边玉刚的话刚落，另一边就有一道苍老的声音响了起来。是我，给时间处的总长打个电话问一下，谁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敢给叶先生的馆子搞事情？虽然只是小事情，但讨好叶晨的机会来了，他可不能错过。老东西，你也要插一脚？就你这德行还联系我们总长，简直就要笑死我了！卧槽了，这是有人来搞事情，老子最喜欢这事儿，出来混这么久。滚回厨房继续干活。老大，这可是有人搞事啊，我可以帮你搞嘎他们。蓝星顿时委屈巴拉的不说话了，低着头回了厨房，悄悄的给自己老子发了一条信息：我确实是老东西，活得久了，见的肮脏东西也多了，但是像你们这么肮脏的勾当，老夫我还是第一次见，有胆量的就在这里等一下。我们等什么等？你个老东西算老几？马上签了文件然后关门，我们可没有时间在这里和你们扯淡。叶晨上前来到2名时间人员面前，直接将那份文件接了过来。很好，总算有个识物的了。签了字，现在就关门整顿一下，还能重新开门。如果惊动承监人员来帮你们关门，那后果就不是这么简单了。叶晨看白痴一般看了那工人一眼，然后目光在文件上浏览了一下，大致意思就是经过食品监察部门的检测，发现依餐厅的饭菜内含有各种有毒有害物质，食用后会让人成瘾，对人体安危有巨大危害，从而会危害整个水城的稳定等等。叶晨看完，直接将文件折叠了一下放进兜内。你干什么？将文件拿出来！你以为毁掉文件就可以逃避处罚吗？赶紧交出来！我们不认可这检测和处罚，为什么要签字？你们检测的东西是不是我们店的饭菜？谁知道？对呀，我们家饭菜肯定没问题，你们这检测没有任何依据，我们不会签。不认可检测可以向上申请复查，抢夺损毁文件就是犯罪，立刻交出来，否则我们可以让承监人员来抓捕你们。2人继续怒声大吼，另外1人趁机冲上前去抓叶晨。叶晨微微一眯眼，直接一巴掌过去。你完了，你们彻底完了！爷爷，您孙子给您来电话了。大队长不好了，这餐厅的人造反了，不但抢夺文件拒不签字，还打了我们的人。我正要请求承监人员前来支援。混蛋，你们和那里的人发生冲突了吗？大队长，闭嘴！你还能说话就是没有对大哥，你们不
刻马上给对方道歉，然后赶紧离开，就说你们搞错了，明白吗？这一下他是彻底懵逼了，目光突然看向一旁的云露。能让大队长如此惶恐急切，那么肯定是更高级的存在干预甚至施压了。难道真是总长亲自关照了？大队长，立刻马上道歉，然后滚蛋！总长马上就要过去了。什么？真是总长？怎么了？我们搞错了，大队长让我们道歉，赶紧走，咱们惹祸了。对不起，老板和老板娘，是我们搞错了，能不能将文件还给我？我们马上就离开。什么文件？我们没看到。他心里清楚，玉刚能直接命令，而云露找人明显还要转接一下，肯定是玉刚行动了。接下来就要挖一下幕后的作俑者了。两个时间人员听到叶晨这样回答，表情苦涩不已。那对不起，打扰老板了，我们这就走。等一下，回答我一个问题再走。您还有什么事？告诉我是谁让你们来搞事的？这不想说的话就留在这里，等着你们的总长来接你们回去吧。老先生，对不起，我们只是小小的工作人员，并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就是队长给我们下达的命令，我们奉命行事而已。他们应该没撒谎，这种事他们这些小喽啰不知道也正常。滚吧！两个工作人员一点也不敢抱怨了，还连连道谢，然后快速出了餐厅。两位同志，等一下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没封店呢？封店？为什么封店？不是查出他家饭菜有问题了吗？谁说他家饭菜有问题的？不要胡说八道，是我们文件出了一点纰漏。谁要是敢乱传这件事，对11餐厅造成了不良影响，那是要负责任的。死老头，你他妈滚一边去！你这小同志怎么说话呢？我和你们说，我儿子可是你们王猛大队长的好朋友。大队长的朋友？你是干啥的？我是对面牛家餐厅的老板，你们王猛大队长来过我家好几次呢。对面开餐厅的？这时叶晨直接从餐厅内走了出来，双眼带着冷漠看向牛老板。是你搞的事情吧？什么我搞的事情？姓叶的你可别乱说。也就在这时，不远处驶来两辆带着深蓝4间图标的车子，车上下来一名40多岁的中年男子。你们两个干的什么事？总长息怒，我真的是被人蒙蔽了，具体事情都不太清楚，怎么回事呢？到了这时候还狡辩，你真是愧对了我一直以来的信任。总长，我是时间部的总长罗云，不知道哪位是11餐厅的金老板啊？我是金宇，罗总长您找我。您好，金老板，我是过来给您道歉的，因为我的疏忽，让手下人给你们造成了不必要的麻烦。这不关罗总长的事。怎么就不关他的事？御下不言出了这种事，他这个总长就是有问题。这位先生说的没错，确实是我的失职，不知道您是？我是这家餐馆的厨师，也是老板，我们是合作的。原来是叶老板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刚刚教育的是属下犯错，我这领导确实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对于给您和餐厅造成了不小的麻烦，您可以提出条件，我们作为建议，会尽量达到您满意。罗云对叶晨十分客气恭敬，让金宇都有些愕然疑惑。叶晨心知肚明是为什么，也不拆穿。罗总长，您好，您好，我是对面牛家包子铺的牛欢喜。原本跟在罗云身旁的大队长王猛根本没注意到牛老板的存在，此时突然看到牛老板凑上来，顿时脸色一白。牛老板你好。罗总长，您怎么能给这家人道歉？他们家的饭菜就是有问题啊，都查出来了。叶晨和金宇都被这牛老板这番操作弄愣了。这牛老板脑子绝对有水，还看不清现在的状况吗？王猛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来解释一下吧。牛欢喜，你不要在这里胡说八道，这一切只是个误会，是我那边搞错了文件，查出问题的并不是11餐厅。猛子，你这是怎么说话呢？昨天你不是……闭嘴！真的没想到自己好兄弟的父亲能蠢到这地步。从牛老板表现出和王猛的熟悉称呼，加上王猛忽然打断，这牛老板也是开餐厅的，这几件事一结合，罗玉已经有答案了。王猛，为什么让他闭嘴？给我说清楚具体情况，让所有人看看我这好部下都做了什么。第一个接到是城主来电，随后云家外事人员也给他打了电话，强烈要求他将事情摆平。云家电话刚挂断，蓝家的准家主蓝天竟然亲自打了电话，这件事他根本压不下去了，一个个目光盯着王猛和牛老板，他也终于感觉到问题不对了。那啥，我酒还没醒，我头晕，我得回去睡一觉了。走，牛老板，你现在走的话，我马上让城监卫的人过来介入。现在说明白，至少不用去踩缝纫机。你他妈说啥呢？老子又没犯法，城监卫来了能把老子怎么样？那很好，你走吧。牛老板哼了一声，低着头快速穿过人群。王猛，我给你一次机会，继续狡辩或者坦白一切。他没想到这个小小的餐馆竟然能惊动总长这样的大人物亲自干预，混乱的念头逐渐清晰起来。总长，我交代，我都交代。前2天，牛老板的儿子找到我，让我帮忙搞一下11餐厅，拿到了11餐厅饭菜的样本，本以为能检测出问题，那一切就很好办了。可惜最后的检测结果显示，11餐厅的饭菜根本没有任何问题，所以我就作假了。好啊，真的好！监察大队长亲自造假检查报告，还诬陷商家。王猛，你收了多少好处？总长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但是我真的没有收礼，就是请我吃了2顿饭，出于朋友义气才帮的忙，而且我发誓只是做过这一次。哼，你说没收就没收嘛。还有那个牛欢喜有没有亲口和你说要搞11餐厅？说过，我们昨晚就在一起喝酒了。牛欢喜明确求我帮忙搞臭11餐厅，哪怕直接搞不死，能罚一大笔钱，将名声彻底搞臭也可以的。
行了，自己回去等候处理吧。后期还需要你和牛欢喜父子的对峙。王猛脸色惨白如纸的点头，随后起身离开。好了，各位事情已经清楚了，是我们时间部出了蛀虫，这一点作为时间总长，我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不但给水城监察部门抹黑，还给依依餐厅造成了不小的麻烦和不好的影响，一切都是我们的问题。希望各位不要听信谣传，我可以保证依依餐厅的一切食物都是经得起检验的。都散了吧。叶先生，金老板，对不起，接下来就是对于牛家父子的处理了，不知道您二位有什么诉求吗？如果直接抓起来，他们会受到什么样的惩罚？这会处罚一笔钱，然后大概能禁闭3个月以内。毕竟他们只是勾结人员做陷害，并且没有达到真正的目的。王猛的惩罚要比他们重很多。那就先不要抓他们了，你们不是可以例行检查吗？没事就去查一查他们餐厅，最后我要看着他们绝望到崩溃。罗云一听叶晨这想法，都忍不住微微颤抖了一下。叶先生，这样虽然很容易就可以做到，但是这期间他们如果耍无赖，会到你店里闹事的。没关系，闹得轻我们就当看不到，闹得狠了就报惩戒卫。我要让他看着我们餐厅越来越火，而他一个生意也没有。罗云还想要劝说什么，不过这时他的电话突然响了起来。是，大人，一切听从叶先生的意思。罗云挂断电话后，看向叶晨的目光再次加深了一些敬畏。这么一个小小的餐厅老板有什么背景？城主之前怒火命令，然后云家和蓝家相继来电。叶先生，那就按照您的意思处理，暂时不抓捕牛家父子了。我们这些监察部门会不断的去他们店里做检查的。这方面你们自己看着办就好了，其他的我自己会处理。今天也算是辛苦你了，改天到餐厅来用餐。那就这样了，我下午还有事。回到办事处，罗云拿起电话给玉刚拨打了过去。按照叶先生的意思去做就可以了。最后叶先生还说了什么吗？这个叶先生说感谢您的关照。放屁！罗云，你敢和我撒谎？再给你一次说实话的机会，否则明天你就滚回家种红薯去。对不起，城主大人。叶先生最后就说那就这样，我下午还有事。这才对。还有没有别的了？还有就是叶先生说哪天有时间了让我过去吃饭。叶先生真这样说了？千真万确，小的不敢再撒谎半句。行了，你运气不错，还能得到叶先生邀请，真是便宜你了。你安排了时间就去吃饭吧，记得穿便装，别到那里炫耀身份。还有吃了饭记得给钱。说完这句，玉刚就挂了电话。罗云越想就越感觉不可思议，同时对叶晨的敬畏也越来越深了。必须重视叶先生的邀请了，他想做的事自己一定要办得漂漂亮亮的。嫂子，这么看着我做什么？难道是要联名的牛家饭店？感觉我这样做不太好。当然不是，就是感觉有点像做梦。时间总长啊，我们以前想见一面都不可能。话说回来，云路那老家伙这次算是帮了我们不小的忙呢。如果不是有云路帮忙，这次餐厅真的有不小的麻烦了。没有那老东西也不会有事，我给我老子发信息了。金宇这时才想起，这也是个大家族的嫡系少爷呢。七少，别，嫂子，你们必须叫我小七，在这里叫我七少，我感觉丢人。蓝星说到这，突然感觉后颈微微发冷，随即看到叶晨不善的眼神。不是丢脸，是感觉不适应，还是小七好亲切。滚进去做事。叶先生，我给你送药材来了，正巧老婆要来看我，就带着她一起过来用餐了。这就是你说的那位叶先生。叶先生，这位是我龙城的一位老友杜贵，在书画协会当个小组长，他是陪着我另外一个老友包基一起过来的。你就是写出那个药方的叶晨。老杜，叶先生所写的方子是我亲眼所见的，我可和你说过了，不能以貌取人，还有不要在这里说这些，我带你来是品尝叶先生厨艺的。老陈，你别管我，我是真的不信这样一个年轻人能写出那般的字体，尤其还是个厨师，除非他现在给我写一幅字。叶晨眉头微微一挑，感情这老头是冲自己的字来了。那玩意都是跟着二师傅练着玩的。叶晨直接无视了杜贵，对陈老头问了一句：药材呢？我放吧台里面了。叶晨点点头，转身就离开，往吧台走了过去。杜贵见叶晨如此无理行为，顿时就要爆发。老杜，我们几十年的老朋友了，你答应过我不乱说话，我才带你过来的。如果你再对叶先生有半点无礼，那以后咱们就别再来往了。上次带来个邻居妇女病人，已经惹怒叶晨一次了，没想到这才几天又来了一次。老陈，你为了这么一个年轻人，要和我断了几十年的交情。谁让你坑我？来时你怎么保证的？杜贵见陈老头真的认真了，也意识到了自己刚刚的行为让陈老头为难了。好吧，这是我冲动了，实在是他这年纪和职业，无法让人相信他能写出那样的字迹。你不知道一副好字对我来说多重要。叶晨听到了陈老头两人的对话，也懒得理会。我操，爽！这是我吃过最美味的食物，真的是那个叶晨做的吗？老杜，你这个喜欢质疑的毛病，什么时候能改一改？怎么只要是超出一点你认知的事情，都要被你怀疑？你看你，我不就是问一下吗？不管他的字写的如何，反正这做菜的手艺我是服了，太好吃了，尤其这药膳炖肉，吃完身体暖暖的。叶先生绝对是奇人，他虽然年轻，但是艺术高超，厨艺非凡。看到另外那一桌的客人了吗？他可是水城第2大家族的直系成员，对叶先生的态度你也看见了，所以你最好也客气点。杜贵惊讶了一下，叶先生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方便，我想请您到医馆坐一坐。叶晨也知道陈老头的意思， 2点到4点之间吧。好的，
那我就回去等着叶先生大驾光临了。走了，老布。你拉着我做什么？我想说两句。我太了解你了，你一决定我就知道你要干嘛。下一句话你肯定是让叶先生给你写字。他在这里就是厨师，你这样的话只会让叶先生更讨厌你。有什么请求等叶先生到了医馆再说，不好吗？陈老头无奈地瞪着杜贵说了一句，便拉着杜贵离开。蓝心，出来收拾桌子。来了来了，叶大哥，我在厨房打杂就算了，怎么这收拾桌子的事儿也归我干嘛？屁话那么多呢，打杂的让你干啥就干啥，收拾回去立刻刷出来。蓝静的夫人有些心疼这个小侄儿，直接就站起身。叶先生，我帮小七做事可以吧？还是五婶最好了，以后我肯定好好孝敬您。夫人别跟着胡闹，该小七做的事就让他自己做，我们能帮一时，不能帮一世，他该成长了。叶晨对蓝晶的话十分赞同，蓝晶直接就将自己爱人拦了下来，并且说了一番道理。叶晨直接转身回了厨房。叶弟，扩建的事我谈好了，左边的水站本来就不想做了，就是心疼还有3个月的租金，我说租金退给他，直接就答应了。明天他们就能将房子空出来。右边的刘大爷的超市也同意搬走了。本来我也以为会很难，毕竟刘大爷和刘大娘人很不错，结果我没怎么说，刘大爷主动和我说，他们的店铺还有半个月就要到期了，清理下存货就搬到女儿那边去。随后商议了一下饭店的扩展和改进规划，转眼已经是午后1点半了。嫂子，我出去一趟，4点左右回来。以后我们的2点到4点就定为午休时间，不接待顾客。好，听叶弟的，我正好去买些餐桌。下午2点，叶晨来到医馆。叶先生来了。叶晨的注意力在这2个人身上略作停留，很轻易就判断出这2人的身份不一般。中年男子老人身上都有股铁血煞气，是那种真正上过战场的人才会有的气息。叶先生，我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的老哥哥，曾经救过我全家性命的老英雄邢天虎，这是他的儿子邢展。叶先生你好。你好，邢老。叶先生，快请坐。那个不用了，直接办正事吧。你想请我诊断的就是邢老吧？叶先生快人快语，老头子我很喜欢。你不像个厨师，也不像医生，应该是个战士才对。没有遇到什么被瞧不起和怀疑，叶晨也懒得接这样的奉承话，抓起他的手腕直接诊脉了。足足1分钟，叶晨表情才略带异样的收回了手。问题诊断出来了。什么？真的诊断出来了？这怎么可能？叶先生，请问我爸到底什么问题？您如果能治疗的话，条件任您提。叶晨看了一眼邢展，突然微微一笑。之前有个老东西想让我治病，也说只要能治条件任我提，不过我提出条件后他又不答应了，所以现在还在靠着续命丹吊命呢。叶先生说的老东西是你们水城的云鹿吧？哟，你竟然知道这事儿？因为那颗续命丹是水城城主找我帮忙周旋，才从御医院购买出来的。叶晨眉头微微一挑，这邢展竟然和玉刚是熟人。重新打量了一下邢展的气息，发现他的境界只是后天巅峰。那你知道当时在云鹿家的具体情况吗？这个具体就不知道了，我从来不关注这些家族的私事。那我和你说一下，最好不要提什么酬劳任我提的话，我这人最喜欢狮子大开口，一般让我提完条件，最后都不敢再求我了。邢展微微皱眉，他能感受出来叶晨话里的真正意思。好了，我先说诊断结果吧，这是我答应陈老帮忙的，至于怎么治疗就等下再说，也许你们有更好的办法。这是隐虫症。叶大哥，难道邢爷爷是中了蛊虫？你小说没少看，竟然能联想到蛊虫，难道真是那种东西？当然不是，蛊虫确实存在，但是蛊虫基本都是人工养出来的，一旦中了蛊，那症状可比邢老的状况要严重的多。隐虫没有蛊虫那么高级，唯一难点就是隐虫的隐蔽性太强大，只要查出隐虫所在，治疗起来真的不难。原来这样，真是活到老学到老，老朽受教了。那邢大哥这病该如何治疗？我们当时说的只是帮你诊断，想要治疗的话就另说条件了。叶先生有什么要求可以提，只要不触犯笼下规则，我邢家能付得起，倾家荡产也绝对不会二话。叶先生，先不说你的诊断准不准，所谓医者仁心，一切都应该以患者为重才对。尤其邢大哥可是笼下的英雄，整个笼下只要有能力做到的人，都应该无条件的帮忙才对。杜贵这一开口，现场顿时陷入了一阵诡异的安静，邢展都有些皱眉了。杜贵，我的小医馆装不下你这样的大仁大义之辈，你还是离开吧，以后我们还是少有联系比较好。老头子，我高攀不起你的交情了。陈老鬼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难道我说的不对吗？邢大哥可是笼下为数不多的老英雄，给他治病还想索要酬劳，你就问问他怎么能张开嘴伸出手的。好了，小陈小杜，你们别吵了。叶晨本想看看这几人能折腾出什么结果，就在这时，一高一矮2道身影走了进来，打破了室内略显紧张的气氛。是小龙和蓉蓉啊，快过来！小七哥哥好，我又来扎针了呢。叶晨一眼就注意到少年的2只手都缺了最后2根手指，小女孩也不是完全健康，双眼却不正常的紧闭着。叶晨想到了女儿妞妞，声音竟然十分相似。医馆内现在情况挺复杂，估计爷爷都没有心情给这小蓉蓉针灸了。外伤沉积导致的眼盲，后眼底淤积血块伤害了视网神经，并且伴有头部阵痛。你给女孩针灸多久了？我给蓉蓉针灸3个月了，7天1次。针灸3个月就这效果，你真不适合做中医，这里改成医馆，没事给人抓药就算了。叔叔，你怎么能说陈爷爷呢？陈爷爷很厉害呀，每次给蓉蓉扎完针，蓉蓉就不头疼了呢。蓉蓉别乱说话，
这位是叶先生，医术比你陈爷爷强大无数倍。陈爷爷只能帮你缓解头疼，但是这位叶叔叔却能帮你眼睛治好。真的吗？叶叔叔，你能让蓉蓉看到东西？叶晨自然看出了陈老头的小心思，这次也没有生气。叔叔可以让你很快就能看到东西，但是你能给叔叔什么做报酬呢？只要能治好蓉蓉，我的命就是你的。很好，那你现在以什么为生？我在十字桥下给人画像写字，每天收入暂时够我和蓉蓉吃饭的。写字画像，就你这手的状态，做出来的字画还有人买？不会说话就别插嘴。看你面相做什么都不会有太高成就，有什么资格说别人？你的字写得很好吗？你说我心胸狭隘，没有成就？我可是龙城书法协会成员，现在更是龙夏书法大会的龙城组长之一。不敢说字写多高，但是在龙夏也是绝对能排进前100的。前100好厉害呢！我说你的字连这个孩子都比不上，你信不信？我信你个鬼！你太瞧不起我了。我写一幅字，如果他能临摹出7分形似，不，哪怕只有5分，我杜贵就认输，以后再也不写字了。好啊，那就这样。等一下，如果他做不到怎么办？你想要怎么样？你给老夫我赔礼道歉，并且要按照我的要求好好写一幅字给我。对了，还要无条件的给邢大哥治疗病症。切磋技能是不错，但是不要伤了和气最好。小杜，你有些浮躁了，这对你们书法家而言可是个大忌啊。和一个残疾孩子比自己练习了几10年的东西，他心里都替杜贵骚得慌。被邢天虎一说，杜贵连忙点了点头，表面也平稳了一些。小七，去将我房内的宣纸和笔墨拿出来。别担心，静下心来，不要有压力。即使你输了，我也会帮你妹妹治好眼睛的。先让我们练习一下。随便练习，别说老夫占你们便宜。先写个字，我看看你的功底如何。好的。好字，好字啊！不得不说，小乔的这个残疾孩子能以3根手指写出如此稳重大气又流畅的字体，真的很不容易了。小龙，你过来，我和你交代几句。你的基本功不错的，天赋也很好，但是你知道自己最大的问题在哪里吗？我的手指残疾。你的手确实是个问题，不过和并不是最主要的原因。你以为自己的手有残缺，就一直锻炼3根手指的力气，好更稳的拿住笔，这本是没错，但是却有一点被你忽略了，那就是灵活。力气大了，灵活度却缺失了一部分。叶晨一边说着，一边将小龙的残手抓了过来，轻轻的按摩，一丝丝温热的气流在手掌和3根手指之间运转起来。别分心，认真记住我的话。书法的技巧不但要有力和灵活，最主要的还要赋予字体灵魂。没有灵魂的字就不是真正的书法。记住我的话，现在我写点东西，你在脑中临摹一下，不需要现在写出来。叶晨说教不过用了1分多钟，然后直接拿过笔墨，很随意的在一张宣纸上勾画了几下。小龙看到纸上的东西时，第一时间是有些发懵，很快就瞪大了双眼。好了，暂时的你多看无益，现在只要记住一点感觉就够了。我想拜您为师，可以吗？不行，我不收书法弟子。叶晨时刻都记得自己的师门规则，每个5门弟子一生只能收3名弟子，而他第一个名额已经给了武田。即便武田如今已经故去，但是被承认后，武田就永远占用了一个弟子名额。虽然我不收你，但是我依旧可以偶尔指点这张纸送给你，每天抽出一点时间观摩，但是记住，不许将这张纸送给别人。小龙又愣了一下，随即就是狂喜，虽然没能拜师，但是还能指导自己，那和师傅还有什么区别？谢谢您，我成龙以后的一切都听您安排。你表现得太老成了，才10几岁而已，放开一些心态，无论身上肩负着什么，都不要让那些你自以为的东西变成你的内心枷锁。我们刚刚认识，所以不要说那么多东西。走吧，先去战胜那个老东西出口气。走吧，先去战胜那个老东西出口气。还没写好吗？几个字而已，随手就可以写好。我想了一下，刚刚我确实有些冲动了，要不然……叶晨看出杜贵多少有些良心发现，略微减少了一点对他的厌恶。不给这老头一点教训，他都不知道什么叫心疼。不用要不然了，赶紧开始吧。杜贵没想到自己的好心叶晨竟然不领情，忍不住再次冷哼了一声，随即提笔落下，在宣纸上快速写了4个字：到你了，只要能临摹出我的5分相似就可以。别说临摹，那玩意定义太模糊，就说字体境界和丑美吧。当然可以，这个对你们来说可不是好事。你别后悔就好了，开始吧。就在小龙落笔的一瞬间，邢天虎双眼猛然一亮，这孩子气势和刚刚仿佛变了一个人，他俩刚刚到底干了什么？放下笔后，小龙呆呆地看着自己写出的4个字。这字真是漂亮，看起来像是活过来一般。小龙，你这孩子天赋真好。这怎么可能？你自己来宣布结果吧。杜贵仿佛丢了魂一般，就这样愣愣地看这2幅字。叶先生，这杜老鬼这次打击太大了，您看，让小龙来决定吧，毕竟是他赢的。给我准备一个针灸室，我先给蓉蓉针灸一下。啊，好的，管他杜老鬼以后还能不能写字，能亲眼见证叶晨治疗病人才是天大的事。我没出来时，谁也不要打扰我，大概10分钟时间。带着小蓉蓉进去，小龙跟在后面也想进来，被叶晨一个眼神制止下来。叶晨并不担心有人观看他的治疗过程，主要还是为了蓉蓉着想。我输了，以后书法和我无缘了。陈老头和邢天虎看向杜贵，眼中都露出一丝不忍之色。两人也清楚，杜贵本性并不坏，只是没有经历什么挫折，性格太不好而已。小龙，叶先生说过让你来决定最后的事情，你看
我可以做主收回之前的赌约，但是他要给叶叔叔郑重道歉。陈老头这时反应过来了，叶晨其实是给杜贵留了活路的。杜老鬼听到了吗？你呀，心性有时都不如一个孩子。杜贵也对小龙的话听得清清楚楚，回想自己之前的一切行为，总算是意识到了自己的愚蠢。小龙先生，对不起，之前是老头子错了，甚至还用你的缺陷来攻击你，我真是越老越糊涂，谢谢你的不计较。我没什么，也别叫我什么先生，叫我小龙就可以了。你说的那些我也已经习惯了。我说了，你只要给叶叔叔道歉就可以了。我会道歉的。小龙，你的字是怎么练的？从你刚刚这个作品来看，你已经摸到了书法宗师的门槛。以你这年纪，这简直就是不可思议。咱们龙夏目前也只有我们协会的总会长达到了这个境界。宗师门槛？我差了好远好远，其实我的字和你相比还差了很多。刚刚那是叶叔叔教我的，如果让我再写一遍，我肯定写不出第二幅了。叶晨教你的，只用了几分钟能教出这样，这就有些悬了吧？真的，如果你说我那字达到了宗师门槛，那么叶叔叔的书法境界绝对是真正的宗师，甚至更高。不信的话，你可以看看这个。小龙见自己的话被质疑，感觉这就是质疑叶晨的实力，直接把叶晨写的字亮了出来。叶叔叔只是说不允许给别人，自己只是给他们见识一下，应该没关系吧？杜贵原本还没在意，随着多看了1秒之后，顿时变成惊呼，看着纸张。这叶先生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本以为厨艺和医术都是绝顶了，没想到还是个书法宗师，还那么年轻，该算是什么等级的天才？就在这时，针灸室的房门突然被打开了。哥哥，哥哥，蓉蓉，你真的可以看到了吗？是啊，叶叔叔好厉害呢，给蓉蓉扎了几下就好了。陈老头虽然一直坚信叶晨的医术高绝，但没有亲眼见过，还是不敢十分肯定。这一下彻底服了。叶叔叔，我说话算话，您治好了蓉蓉，我这条命以后就是您的了。起来吧，你的命我不需要，你以后好好照顾妹妹就好了。我会的。叶先生，对不起，之前都是我脑子进了水，冒犯了您，请您原谅老头子的糊涂。对不起，叶叔叔，我擅自做主取消了之前的赌约，只是让他给您道歉。没关系，我说过让你决定，他应该感谢你。叶晨没有丝毫责怪小龙，与其说他是给了杜贵活路，不如说他是在培养小龙。谢谢小龙，这份恩情，老头子我一定记住。杜老鬼，你是终于醒悟了。我是醒悟了，但是你那会儿要和我绝交的话，我可还记得呢。叶先生，老夫很少佩服年轻人，你绝对是唯一一个。我也不绕圈子了，老夫的病求您治疗一下。就在所有人都认为叶晨可能会有些推迟时，可以，不过今天我没有时间了，让陈老头准备些药物，明天我再来给你治疗。谢谢您，叶先生。治好了父亲，只要我邢家付得起，倾家荡产绝不犹豫。我再说一个要求，我治病救人甚至书法的事，不要到处宣扬，我就是个小饭馆的厨师。叶先生，小龙刚刚那个字画，你想要，你要拿也可以，但不能白拿。小龙和蓉蓉你要给他们安排好。叶叔叔，我可以照顾好自己和蓉蓉。怎么照顾？你和蓉蓉都还小，你不念书了，可以往书法方面去发展。但是蓉蓉呢？让她一直跟着你去摆摊卖字。小龙，跟我回龙城吧，你的书法天赋绝对可以在书法界崭露头角，蓉蓉也能得到更好的照顾。叶叔叔认为我带着蓉蓉去龙城比较好吗？去吧，你本身有这方面的天赋，龙城的空间更大，那边的书法协会适合你。好，那我就去，不过只是暂时的，等我学有所成，不再是累赘时，一定要跟在叶叔叔身旁。片刻后，叶晨在一行人的恭敬相送下离开了驿馆，去学校接妞妞。爸爸，我们后天要去逍遥岛玩呢。去逍遥岛玩？是的，这周的亲子活动就定在了逍遥岛，消息今晚会发给各位家长，明天家长们有一天准备安排时间。好的，到时我一定带妞妞去。太好了，爸爸，太好了！看到小丫头这么兴奋和开心，叶晨感觉一切都值了，也注意到旁边依依的小脸上满是难过之色。依依，怎么了？妞妞能去玩了，爸爸和妈妈肯定不让依依去，依依也想去逍遥岛玩。依依别哭，你爸爸妈妈没有时间带你去的话，叔叔带你俩去。依依一听叶晨这样说，还挂满泪水的小脸瞬间转晴了。叶先生你好，去接妞妞放学回来了。叶晨点点头，然后直接进了厨房，清冷的态度搞得云露有些尴尬，心里有些生气和憋屈，但是为了目的只能忍了，一直忙碌到7点半，当天准备的2锅药膳就全部卖光。叶晨当即决定不再接待顾客。七少，老家主让我来接您去老宅。我爷爷让你接我去老宅，有啥事儿？小的只是知道有龙城来的贵客，不知道和你有什么关系。龙城来的，好，我跟你回去。爷爷、五叔、老爹。小七，爷爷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方先生的恩师，龙夏第一御医祝师寿大师，快叫祝爷爷。祝爷爷好。过来，让我给你把个脉。大约1分钟左右，祝师寿才松开手，看了一眼身旁的方毅。你之前诊脉不准，这孩子虽然脑内有隐疾，体质虚弱，但是没有达到你之前说的那么不堪。这师傅，我怎么会诊断错误？
不是错误，是和你说的有些许偏差，你可以再诊断一次。方印上前抓过蓝星的手腕，诊断起来。这怎么会恢复了这么多？我知道了，是那个叶晨。蓝家已经基本查清了叶晨前后2次在云家的一切行为，也得知了一个天大的秘密，就是叶晨和医生的关系。小娃子和我说说，那叶晨都是怎么给你治疗的？叶大哥没给我治病啊，就是开始我昏死时给我扎了1针，不过我当时昏了，怎么扎的就要问阿大和阿二2个保镖了。就1针吗？真的没别的了吗？再仔细想一下。想啥想？老子在餐厅打了1天杂，除了被拍脑袋踢屁股，就是洗盘子、刷碗、摘菜了。小七不得无礼。爷爷，我不用他看病，我感觉我现在好多了，我去看看奶奶，然后就要回去了，明天还得起早去上班呢。蓝老爷子听了蓝星的话，明显有些惊讶，他太了解孙子的脾性了，能在那里待1天就是奇迹，甚至没事还会被那位叶先生收拾一顿。你很喜欢在那餐馆上班吗？那可是个打杂的工作啊。当然喜欢啊，虽然叶老大没事就敲打我，但是我感觉很舒服，最主要叶老大的手艺真是天上地下无人可及，爷爷您也应该去尝尝。小七，你说的这个倒是没错，爷爷已经尝过了，叶先生那药膳绝对是极品中的极品。方印能将祝师寿请过来，也是因为之前让方印转告给祝道的那句话，让他去黄山武田故居一趟。药膳能做到极致也是很难得的。这样吧，我想现在就去见一下那位叶先生。我猜测这位叶先生有可能是我师父晚年收的关门弟子，那就是我的小师弟了。现在还去啥？我都下班了，这会儿餐厅肯定关门了。这老头子看着挺聪明，但是脑子好像还没有自己灵光。我打杂的都下班了，还想不到餐厅已经关门了吗？叶大哥早啊，我有点事和你说一下。什么事等下再说。那一水槽的餐具怎么回事？我等下就刷，今天我肯定刷的又快又干净。那个方医生的师傅来了，昨晚就要来找你，说什么你可能是他的师弟呢，这是真的吗？叶晨眉头微微一挑，对于那祝道的到来并不意外，有些意外的是他竟然没有先去看武田。难道我之前的判断错了？老大，你啥事儿判断错了？滚回去干活吧。老大，你就不能对我温柔一点吗？我这好歹也是个病号啊。我们这只要打杂的，不养病号。老大，我知道我明着是打杂的，实际上你还是在给我悄悄治病，对不对？滚蛋！这时餐厅内来了3个人，一个是蓝星的父亲蓝天，还有一个是方印。走在2人前面还有一位老者。叶晨，这是我师父祝师寿。祝道打量着叶晨，叶晨也眯着眼看着祝道。我知道你应该是师父的关门弟子，见到师兄不应该先问候一声吗？师兄，你也配？况且你这个已经背叛师父的人，又有什么脸称武田为师父？你胡说什么？我师父才不是叛徒。方印闭嘴，不管怎么样，他也是你的师叔。叶晨对这误会也没有直接解释，他不知道背叛武田的是一个弟子，还是2个都背叛了，所以准备深入试探一下。我们去外面说吧。出了餐厅，祝道师徒和蓝天跟了出来，来到相对僻静角落。说吧，为什么要背叛武田？你可知道他为此足足伤心了好几年，甚至从此不再收徒。此时祝道依旧确定叶晨就是武田的最后关门弟子。祝道对叶晨判定并没有辩解，而是抓住叶晨的话反击他。姑且先不说是不是我背叛，你一口一个武田，如此直呼师父名讳，难道不是大逆不道？你说师父没有收弟子，最后还不是收了你？你哪只耳朵听我承认过是武田弟子，还是你有什么证据证明啊？证据我当然有，如果你不是我师父的弟子，怎么可能会9级神针术？你救醒蓝家7少的那一针，就是我师父的不传绝学9级神针术。祝道说9级神针术这几个字的时候，双眼都有些发红。叶晨这下都愣住了，大概猜到武田2个弟子的背叛源头是这9级针术惹出来的。你认定了我是武田的弟子，然后一心想窥探这9级针术，故意想炸我会不会9级针术？我说的没错吧？祝道一听叶晨这话，脸色微微一变。虽然知道是你炸我话，你也没说错，我确实用的9级针，但是你搞错了一点，不是我从武田那里学的9级针，而是他的9级针术是跟我学的。胡说！我师父50岁前就已经成名，你父亲那时都不一定出生呢，跟你学的，你怎么不直接说是我的师爷呢？那你说说，武田是什么时候会的9级针？这有什么关系？我师父一生钻研医术，晚年时才研究出这种神针之术。胡说八道！10年前武田到我师父处求教，被我师父拒绝后，缠着我教导他针灸之术，学了半年才离开。但是他仅仅学会了第1层的皮毛。3年后再次见到我，那时他依旧没能参悟透第1层。我发现他心有郁结，追问后才知道，他收的2个弟子中出了逆徒。虽然他没有明说，但是我现在知道了，是你们将他整理的9级针术心得盗取了。祝道听着叶晨的话，双眼逐渐泛红，最后直接跪在地上，有些失态的抽噎起来。叶晨看着祝道的模样，也算是彻彻底底的验证了自己的判断，也感受到了祝道的真心悲伤和懊悔。你还算有点良知，也不枉武田一直护你的心思。他没有告诉我具体原因，是怕我一怒之下去嘎了你。你不知道的是，武田不传你们9级针，是我警告他的，因为他自己都没领悟第1层时，教导你们就是害了你们，是你们心急，以为他在研究高明的针术，却不教给你们，认为武田想将绝学留给以后的关门弟子。师父，我对不起您，是我鬼迷了心窍，还连累了师兄，我该死啊！一旁的方印彻底傻眼了，自己师父真的是叛徒？你是该跪地忏悔，但不是在这里，去到武田坟前忏悔吧，给我跪足3天3夜。你凭什么指挥我师父？我师父年事已高，跪3天3夜，那不是要命吗？
你没资格质问我，你师傅去不去在于他自己。不想去没人逼你，但是以后不许再对外自称医圣弟子，也算是我帮武田清理了门户。至于你会的那一点9级真术，也不允许再使用，否则我让你以后在龙虾中医界彻底出名。朱道感觉叶晨的眼神直接触及到了自己的灵魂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说过了，武田的9级真术都是我教的，你说我是什么人？你真的是我师傅的师傅？我没有必要让你相信什么，反正我也不想认你这个徒孙。该说的我都说完了，接下来怎么选择看你自己。叶晨说完转身就准备离开，转头又说了一句：不要质疑我刚刚的话，如果你不再是武田弟子，那么以后不许再自称他的弟子，更不许使用9级针。龙夏第1大御医竟然是叛徒，这消息要是传出去，那整个龙夏中医界都得翻天吧？如果把叶晨的身份爆出去，那可是惊天大新闻。蓝先生，给我准备1辆车送我进荒山，再帮我准备3天食物饮水，可否？没问题，当然没问题。师傅，你真的要去跪3天吗？这些年，为师一直为这件事背负着罪恶感，多少次都想回去求师傅原谅，但是我不敢，真的不敢。现在师傅故去了，我去跪拜祭奠求师傅原谅。别说3天，就算跪死也是应该的。那我陪着师傅一起也好，你也是该正式的祭拜一下你的师爷了。群里消息我看到了，中午休息我就去购买物品，就是明天咱们要休息大半天了。关就关了，也别大半天了，就休息1天。陪孩子开心比赚钱更重要，钱是赚不完的。我们店现在走精品路线，以后午休的时间就调整到2点到5点。妞妞和依依4点10分放学，到家后就要开饭，这个时间来顾客的话，会影响我们陪孩子吃饭。好，那就听叶弟的安排。2点，叶晨来到老陈医馆，东西准备好了吗？早点治疗完，我还得回去上班。已经准备好您要的药材和木桶了。这次你可以旁观，有什么不懂也可以问，其实没啥必要。心老这种病症是很少能有人得的。那这种治疗方式只能针对这一种病症吗？基本是，不过调整一些细微之处，也能对一些经脉和肌肉萎缩患者有一些辅助康复作用，看你自己领悟吧。你是军者出身，所以我对你使用的方式比较简单粗暴一些，这样可以让你很快康复，不用后期疗养。但是治疗过程会有些痛苦，你也可以选择温的方式。叶先生，我就选择简单粗暴的方式。刑天虎都没等叶晨说完，就直接做出了选择，眼神异常坚定，甚至带有一丝傲然。叶晨微微一笑，点了点头，也就不再废话，将刑天虎的外衣去掉。看到刑天虎身上大大小小的伤疤，叶晨也升起了一丝敬佩。他也经历过无数战斗，可惜能在他身上留下疤痕的人太少了，这些疤都像是一个一个勋章。叶先生，这些药材配伍到一起有什么作用？活络经脉，疏通堵塞，同时我添加马匪草和檀香，是专门针对隐虫的。陈老头如获至宝，拼命的将叶晨添加药材的分量和顺序都记了下来。叶晨这次动用了9枚银针，上中下3布局。叶先生，这套针术是什么作用？为什么我看有几处您刺的都不是穴位啊？没事，学习一下隐穴吧。人体除了720个已知穴位，还有很多隐穴。如果你能了解一部分隐穴，那你的针灸之术至少还能再提升一大截。隐穴，我是知道隐穴的存在，但是这个没有书面记载。有些了解隐穴的医者也都是源自家传，我想学都无处可学呀。回头我给你一些隐穴位置和作用，自己琢磨领悟去吧。师傅，谢谢师傅的指点。我陈大海，给我住嘴！我可没说要收你为徒，只是教你几个隐穴。你要是用这个说是想让我收你，那就当我刚刚什么都没说过。见叶晨真的生气了，还要收回给自己的隐穴，陈老头顿时就慌了。还不起来！陈老头起身后红了眼眶盯着叶晨，生怕叶晨真的将说过的话收回去。这么大年纪也不怕丢人，老实在一旁待着，不许再提问，否则隐穴肯定没了。叶晨计算了一下药剂熬制的时间，捻动一枚刺在刑天虎身上的银针，刑天虎身上的银针突然全部颤动了起来。这一幕震惊了所有人。尽量别大幅度动作，水流会影响到银针的效果。药液不均匀会引起隐虫的警觉，从表面渗透进去，效果略慢，但是正适合隐虫一点点进食的特性。那隐虫难道还有智商？这种程度的隐虫还谈不上智商，但是它们是真正的生命体，有一定的本能。忍受不住可以叫出来，会越来越疼，大约需要忍受5分钟。叶晨的话音一落，刑天虎直接咆哮般的叫了出来，疼死老子了！刑天虎一直嚎叫了5分钟，最后嗓子都有些沙哑了，才逐渐平缓下来。叶晨这时将刑天虎身上的银针收了起来。叶先生，这是结束了吗？还差最后一步了，找个玉瓶或者玻璃瓶也行。陈老头取出一个乳白色的小玉瓶子，这不是爷爷当做心头肉保护着的承担品吗？叶晨看到这玉瓶后，眉头微微一挑，这个用了就不能给你了。没事没事，叶先生随意用。没想到还捡了一个小宝贝。叶晨伸出一只手，在刑天虎身上轻轻按了一下，将手中小玉瓶对着那些鼓起一个个盖了过去。2分钟后，叶晨收起玉瓶，带着一丝欣赏向瓶子内观察了一下。好了，辛劳你可以适量活动下，开始不要太用力。叶先生，谢谢您，我自己都没想到还能好，以为就这样躺着死了呢。辛劳不用太客气，我也不是免费治疗的。叶先生，报酬您尽管提，钱就不用了，估计你们这样的军者世家也没有多少钱，帮我做2件事就可以了。刑天虎父子一听叶晨这话，眉头微微跳了2下。如果是钱，即使他们家没什么大钱，但是可以砸锅卖铁；要是其他事，肯定也不是钱能轻易解决的了。叶先生尽管说，只要能力所及，万死不辞。
不要搞得这么严肃，我这人做事也是有原则的，对于忠臣良将我还是有关照的。当然，你们如果是健忘之辈，也得不到我的治疗。第一件事就是保证小龙和蓉蓉在龙城的绝对安全。叶晨这第一个条件一提，所有人都是一乐。听到叶晨用了一个条件来关心自己和妹妹安全，小龙顿时眼眶红了。第二件事，叶先生，您这不算是条件，就算您不说，2个孩子到了龙城，我邢家也会保护好他们的。那不一样，我提出条件你们答应了，你们以后就有责任和义务了。他们出事我可以追究你们，反之的道理你们也懂的。我明白了，我们保证2个孩子的绝对安全。叶先生的第2个条件可不要这样敷衍了，否则老头子我心里都会不安了。第2个条件呢，我也没想好，就先寄存吧。等我有需要你们的时候，我会提出来的。邢典虎父子听叶晨这样说，都露出了无奈笑容。叶先生，那这个条件您可以永久保存，什么时候需要？还是那句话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现在要解决的事情，一个是追查鬼手大师的身份，另一个就是查找妞妞母亲的身份。不过这2个人的线索目前有玉刚帮忙查，除非已经有线索指向龙城了。我相信你们父子的人品，那就这样吧，我有事得回去了。叶叔叔，我什么也不用说了，我看你们投缘，以后我们肯定还会再见的。大男人不能婆婆妈妈，你当前的任务就是好好照顾蓉蓉。是，小龙会记得叶叔叔的每一句话。叶先生，我们今天也不回龙城，晚上可以去您的餐厅吗？吃饭可以，到了餐厅就是客人，低调点，也不要提我们之间的任何事。太好了，又能吃到叶大哥的手艺了，今天我可要大吃特吃一顿。叶晨刚离开不久，一道健壮的身影就从一旁跟了上来。出来吧，你这搞得跟间谍一样，有事不会发信息吗？嘿嘿。师叔祖，我有事情向您汇报，发现我怕您不太方便呢。哪方面的事情？是关于小师姑的不太确定的线索，我只是感觉有些可疑。是叶晨吗？我是你的房东刘姐。是我，刘姐，您找我有事？是这样的，你对面屋子里出了案子，城卫那边查不到你的信息，就找了我，希望我转告你一声，今天去一趟城卫处配合调查。又不关我的事，怎么还让我去城卫接受调查？随便应付了2句，叶晨就挂了电话。师叔祖，怎么回事？哪个胆大包天的混蛋敢让你去接受调查？我对面的邻居家中出了案子，城卫处可能有什么事情需要我去问一下。那关师叔祖什么事？我回头就告诉他们，别给师叔祖找麻烦。让他们结案吧，别折腾了，查到最后也是浪费力气。玉刚下意识的点头，不过又突然抬头看向了叶晨，很快就明白了怎么回事。师叔祖，您和我说说是什么情况惹恼您了？他用妞妞威胁我说要把妞妞卖了。什么？简直该死！是的，所以他死了。我知道了，师叔祖，这是不用您操心了，也不会有人再找您麻烦。说一下你查到了什么吧。我从小师姑出现后开始着手调查，在云家3年内，唯一有一点问题的就只有那个保姆张慧茹了。她是小师姑到了云家1个月后应聘加入的，而这个张慧茹我也查过，她本身家世也很清白，是金城那边的一个农村人，在云家做了一段时间后，还将她的爱人也带进了云家做杂工。说重点，那她的可疑点在哪里？之前她每个月都会请假2天回京城，说是看父母和公婆。虽然她去京城那边的具体情况我还没来得及取证，但是有一点很有趣，那就是以往她每个月必回京城一趟，正常前天就是回去的日子，但是她这次却没有回去。前天她陪着云露来过餐厅，你的意思是妞妞离开之后，她就不回京城了？确实，将近3年的习惯突然就改变了，又赶上小师姑让您带走了，这一点我感觉很可疑。除了这一点，我也没有发现小师姑身旁有其他什么异常了。对了，你和龙城的行长很熟吗？师叔祖，您怎么知道？他前天到了水城，带着他老子来找我求医了，随口提过续命丹的事。原来这样，师叔祖，行长是龙城禁卫的一个副统领，他父亲原本是个副总令，不过1年前因为病重处于半退状态。即使这样，邢家在龙城的关系网也是比较强的。这些对我没有什么意义，就这样了。下班后，叶晨带着妞妞回到楼下，单元门口不远处停着一辆城卫车。你是叶晨？我是，你们有什么事？城卫叔叔阿姨好。小朋友你好，真可爱，还懂礼貌。叶晨，我们是红星区城卫处的城卫，我叫莫月，他是吴凯，想找你询问一些情况，希望你能配合。有对我询问的正式文件吗？叔叔阿姨，妞妞和爸爸都是好人。叶晨感受到了妞妞的紧张害怕，脸色也顿时沉了下来。小朋友，我们不是抓你爸爸，就是问几个问题，你不要害怕，先送孩子回房间，我们再聊。队长，还是算了吧，本来我们过来就违反命令了，如果惹急了叶晨，我们会被投诉的。闭嘴！我说了，有事我兜着。叶晨本来就有重大嫌疑，也不知道上面是不是脑子抽了，不让他去接受调查就算了，竟然还不许我们来找他。上面既然这样命令，我感觉就是已经从根本上排除了叶晨的嫌疑。现在已经9点了。就在莫月准备第3次敲门时，叶晨直接将门打开。你知不知道，你这行为已经属于抗拒执法了？你给我把声音调低点，说我抗拒执法。你有执法证明文件吗？现在给你最后一次主动滚蛋的机会。你说什么？我说让你滚蛋！你们大晚上堵我家门要审问我，这是当我是嫌疑犯吗？你们别说传讯我的文件没有，甚至连这方面的口头命令都没有吧？你这是抗拒执法，我完全有理由抓捕你。好啊，我看你怎么抓。叶晨见这莫月声音越来越大，直接迈步出门，将房门一关，伸手抓住了莫月的衣领。你做什么？快放手！吴凯一边说着一边上前要制止叶晨，不过一靠近就被叶晨同样抓住了衣领，仿佛拎2只小鸡仔一样提着下楼了。
队长，别冲动。真是给脸不要，现在立刻滚蛋，否则我打断你们的狗腿。将武器还给我。还你，然后让你用这玩意来威胁我吗？你要怎么样？你知道你拿着它，我完全有理由请来更多的同事支援，甚至让特卫来抓捕你。好啊，那你叫来吧，正好一劳永逸，都给你们解决了。石叔祖，您找我？有城卫跑到我门口搞事。什么？石叔祖，您稍等，我马上就过去。你来什么来？把人给我整走就行了，再有下一次我就自己解决了。墨月和吴凯听到被人说成搞事，心里很是恼火，但是他这语气态度不是求人，就像是命令一般。叶先生，如果现在你将武器还给我们，我们可以当这件事没有发生，否则等一下我们的人来了，你抢武器这种事找谁都不好说了。你们不是也叫了支援吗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我问你，张强失踪的事情你知不知道？你家对门昨晚出的案子，秦秦可是说过，当时他向你求救过的。叶晨直接无视墨雨，你还是换一个搭档吧，这样胸大无脑的女人早晚坑死你。你不敢正面回答我的问题。我为什么要回答你？有证据的话，可以拿文件直接抓捕我，无脑的白痴女人。肯定是大队长的电话。是总长。什么？我们被辞退了？总长您听我解释。我来说，总长您好，我是墨月，为什么要辞退我们？我们调查情况有什么错？这个叶晨绝对有很大的问题，他还抢了我的武器。废话少说，给他道歉，立马滚蛋。什么？还要给他道歉？武器也不要了？吴凯呆愣在原地，似乎失去了灵魂一般。这时墨月也放下了电话，同样有些发呆。叶晨淡淡看了一眼傻愣中的两人，转身就往回走了。叶晨看着这座海岛，眼中闪过一丝追忆之色。15岁时，他在这座岛上住过1个多月，灭杀过超过100名的境外佣兵。那老龟现在应该有75了，也不知道这几年又当了几次爹。各位宝贝和家长们，大家好！这次我们的活动就是陪孩子游玩逍遥岛。你们两个想玩什么？摩天轮、过山车。好，那我们就去玩摩天轮和过山车。叶先生、秦依依家长，我可以和你们一起吗？我家小天很喜欢叶琪和秦依依呢。那就一起吧。那我去买票吧。不用了，各自算各自的。白妮也能感觉出叶晨对自己的刻意疏远，表情微微变化了一下。叶弟，这白小姐对你明显有意思啊。我对她可没有一点意思，咱们是出来玩的，其他事都不要说了，专心陪孩子。爸爸，我们去沙滩玩沙滩城堡吧。这个好，还是妞妞最懂事。有一天妈妈，你要叫我叶琪哦，妞妞只能是我们自己家的人才能这样叫呢。白妮一听顿时尴尬了，为了表示亲近一些，才第一次这样叫，还这么干脆被人家拒绝了。走了，妞妞，爸爸带你去玩沙滩城堡。父女两个没有一个好东西，都一样没素质。白妮，你怎么在这里？老板，您怎么也在这里？我来是和逍遥岛谈一个合作的项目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逍遥岛上的游乐分区的经理，谭周经理。谭经理，这是白妮，我们可信公司的公关组长。幸会幸会，白小姐可真漂亮呢，看你好像有点不开心，怎么了？谁欺负你了？谭哥给你做主。谭哥还是算了吧，就是一点小误会，都是孩子家长，让他们太难堪，以后我们也不好相见了。白妮逆着声音对着谭经理说着什么，听着像是劝说，但是更多的却像是在拱火。不用担心，你谭哥会处理的。白妮，你就是太老实了。虽然这里不是公司，但是你还是我的员工，受了委屈，我这个老板也得帮你出口气。不就是个厨子吗？谭经理随便一句话就能让他从逍遥岛滚蛋。白妮一脸为难的模样，眼底却闪过一丝丝的得意。咦，叶先生您好，还记得我吗？叶晨眉头微微一挑，想了一下，才想起这个范建是谁。范建，你认识他？有过一面之缘，前段时间第一次到云家时遇到的。叶先生和京城赵家的赵海山家主相熟。身为逍遥岛的管理层，谭周也绝对不是傻子，一听赵家名头也微微一愣。他就是一个小餐馆的厨子。当初在云家，范建亲眼看到赵海山对叶晨的态度，叶晨还和医生有关系，这样的存在怎么会去做一个厨子？除非叶晨和赵家的关系决裂了。一瞬间，范建对于叶晨的那一点敬畏就消失了。谭经理，白妮应该不会骗我们，我判断赵家是和他决裂了，或者他被赵家抛弃了。现在想想，当初他和赵家主似乎也是刚刚接触。你确定他真的是个厨子？谭哥，我可以对天发誓，他女儿和我儿子是同学，大家都知道他是个小餐厅的厨子。也不用乱猜了，我就是一个厨子，有话就说，有屁就放。小子，你知道你在和谁说话吗？叶晨，你说话小心点，谭经理可是逍遥岛的经理，一句话就可以让你立刻滚蛋。叶晨，你怎么能这么没礼貌？快给谭哥道歉，要么你真的会有麻烦的。这就是你们要放的屁吗？既然放完，那我就走了呀！真是倒霉，来逍遥岛转一圈，还被批训到了。小子，你说什么？你这是在诋毁我逍遥岛？就凭你这话，我就可以动用武力将你驱逐，甚至扔到海里，让你自己游回去。诋毁？你说是就是吧？要驱逐我的话，你也可以试试。好，很好，不过是个厨子，还这么硬气，你等着吧，和你一起的人都会遭到驱逐的。方队长，马上带人来7号沙滩，有人闹事，还诋毁我们逍遥岛。有人闹事？稍等一下，我这边和总队长在一起，总队长也会过去。
总卫长也来了。叶晨听到总卫长的名头后，双眉微微挑动了2下，随即脸上升起一丝微笑，转身就走了。谭哥，这总卫长是什么人啊？总卫长那是岛上除了岛主之外最强大的存在，管理整个逍遥岛的安全，同时也是岛主的代言人。只有他知道我们岛主是什么人，暗地里我们都称呼他为副岛主。副岛主，那可相当厉害了。不过谭哥哥也很厉害，知道您在这里有需要，副岛主就立刻赶过来了。谭州闹事人在哪里？方队长，我们在盯着闹事者，就在7号沙滩边缘的礁石区。很快，一行人就向7号沙滩走来。闹事者呢？就是他明目张胆地诋毁我们逍遥岛。陆放紧盯着叶晨的背影，逐渐眼神就从疑惑转化成了激动，最后甚至身体都微微颤抖起来。是您，终于再次见到您了，秀，起来吧！你想让岛上所有人过来围观吗？是陆放冒失了。你说的是他诋毁了逍遥岛。陆放身后的几人依旧处于呆愣状态，这一幕实在超出了他们的思维极限。逍遥岛的副岛主居然像一个厨子这么尊敬。是啊，不是，竟然敢骗我，你该死！总卫长饶命！拖走！方队长一个机灵，连忙上前将谭州架了起来，还刻意探查了一下谭州的气息，随即脸色就有些发白了。先生，这2个人怎么处置？叶先生，对不起，都是这个女人，她说你欺负她，让谭经理帮她出气，我就是跟着来看看热闹的。都滚吧，尤其是白妮，以后别在我面前出现，看见你会让我感觉很恶心，记住我这句是警告。白妮听到叶晨这话，根本没有一点反驳的勇气，只是连连点头，踉踉跄跄的走了。范建见状也连忙跟着离开了。修罗大人，现在我不用这个称号了，叫我叶先生就可以了。是，叶先生，您到了岛上怎么不去找岛主？他老人家对您可是无比想念的。真老龟那老东西还是原来那德行啊！对，岛主很好，性格还是原本那么洒脱。你倒是会给他挑好听的说，改天吧，我带女儿是来游戏的，今天不要打扰我。什么？你有女儿了？我有女儿，有什么好惊讶的？不惊讶，我这就通知岛主。停！我说了，今天别打扰我。啊，这，好吧。行啊，我就在水城，距离你们也很近，在红星区和朋友合作了一个小餐厅，去了就装不认识，有机会再聚一聚吧。我回去看女儿了。您长厨了？没错，我现在就是厨师，别再跟着了，除非你想和我练一练。陆放告退。几年前叶晨来岛上时，他是追着叶晨多次想要和叶晨比划一下，结果一出手他就被秒了。岛主，叶先生说了，今天不见您，这也幸亏他走了，否则看见您的话，肯定少不了削我一顿。削你又不会削我，那可是我们的救命恩人，甚至就过了好几次，他来了我怎么能不来迎接一下？都怪你不早些汇报给我。我是想叫您，可您那不是正忙着吗？总之是你不对，给我派船，我要去见修罗大人，我想他也一定很想见到我的。岛主这脸皮比整座逍遥岛都要厚，人家真想你，在岛上时怎么也能抽点时间来看一眼。几人刚回到一餐馆门口，就看到一辆豪华商务车在店门口停下来。叶先生，今天没营业呀？叶晨看了一眼云露，发现他的气色比几天前略有差距了，显然续命丹的效果逐渐减弱当中。这还是云露最近几天天天来吃药膳，否则情况会比现在还要差一些。今天不营业你就回去吧，张大姐能不能留一下？妞妞说很想你，晚上想请你陪她玩一会儿。看我做什么？这点小事必须答应。你今天就留在叶先生这边陪着妞妞吧。张慧茹一听云露的话，连忙点头。云露看着叶晨，眼神不断闪烁着。已经好几天了，她也能感受到自己身体状态的下滑。如果半个月内还打动不了叶晨，她就要想另外的方法了。叶先生，妞妞马上过3周岁的生日了，你想怎么给妞妞过呢？张姐知道妞妞的具体生日。到云家后，云家人告诉我的。叶晨没有追问妞妞生日的细节，语气温和的和张慧茹聊起了家常，并没有了解到实质性的线索。你这老龟，我不是说了今天别联系吗？哎呀，修罗大人竟然还知道是我！谁是修罗？我姓叶，你打错电话了。对，您好叶先生，我是真落贵呀，听说您回来了，我想见您一面。今天没空，明天再说吧。别呀，我已经到了您的餐厅门口，您就见一见老龟吧。等着吧，我有事需要出去一下，1-2个小时就回来。叶先生放心，我会照顾好妞妞。叶先生一别6年，您可真狠心，一次没有联系过老龟。行啊，别煽情了，你这老龟几年不见，还是这个德行。这还不是托您的福，没有您，我早就是一捧黄土了，而且也不会有现在这副好身体啊。谁也不会想到，这样一个有些猥琐的小老头，就是逍遥岛最神秘的幕后岛主。叶先生，这些年您不该问的别问。您误会了，我不是想问您这些年都做了什么。以我的消息网，这些年您的行踪基本是知道的。老龟想说的是，这些年您辛苦了，龙下人们都应该感激您。别给我戴高帽，我那是为了完成师傅交代的任务，追查自己的身世问题，也有些是顺手做的。你什么时候又搞信息收集了？查到我这些年的行踪和事迹，那就说明这老东西的信息网已经十分强大了。闲着无聊嘛，逍遥岛的位置又比较特殊，便于做这个，没事还能搞点额外收入。你还要额外收入？逍遥岛一天的收入，很多人一辈子都赚不到了。钱这玩意多了，也就那么回事儿。我对钱没兴趣，就是找个乐而已。对了，
叶先生，这里有100亿，是给小公主当零花钱。你还真大方，100亿零花钱。叶晨有些无语，也没有接卡。他表面没什么钱，但实际上这个数字根本比不上他资产的万一。您不收，那我就下次遇到小公主亲自交给她了。到时把逍遥岛给小公主1半的股份，给她当游乐场玩。行了，别说那些没用的了，你的儿女估计都有上百个了，还是留给他们争夺遗产吧。既然你搞收集信息了，那你不知道妞妞的事情吗？这个真不知道。帮我查查妞妞母亲的信息。小公主的母亲怎么了？我如果说连我自己都不知道妞妞的母亲是谁，你信吗？我操！这您什么时候学我一样了？滚！谁学你了？对妞妞的来历，叶晨始终有些无法理解。我就说嘛，您不应该这样的呀。可是这就奇怪了呀。小公主多大？具体生日是多少？具体生日我自然不能准确到某一天，只能大概判断是下月10号左右，3周岁生日。3周岁就是36个月，加上怀胎10月计算就是48个月，向前推48个月的时间，那是您在黑穴里。如果您在那区域接触过美女，那个女人就极有可能是小公主的母亲。叶晨冷静下来，然后陷入了回忆。当初您去黑火岭做什么了？遇到什么人都没有印象了吗？当初是去那边剿灭火神殿的一股余孽，我在那边还遭遇暗算。叶晨随着自己的回忆，也逐渐想起了当时的大概细节。当初他进入了一个山洞，里面被敌人设置了神毒，竟然让百毒不侵的他都昏了过去。那次是少有的一次任务失败。醒过来后，整个黑火岭的火神殿余孽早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您被暗算，是不是昏迷了啥的？然后有美女从你身上取了种子。醒过来后头脑还有些昏沉，只是检查了一下没有受到外伤和内伤，其余的异样就没有太在意。你这推测也有一定道理。该死的火神殿余孽！叶晨基本就确定了，妞妞的出生肯定和那次昏迷有关，也绝对和那些火神殿余孽有关系。叶先生，我这还真有一个和火神殿余孽有关的消息。说，就在京城有个3年内兴起的家族势力，现任家主包百姓就是火神殿的一个余孽，现在表面上已经金盆洗手，开办了物流公司。从开始接触到赵家祖孙是京城的，然后京城拍卖会上出现了曾经的雕刻作品，还搞出个什么鬼手大师，再然后张慧茹的线索以及现在真洛贵说的线索都指向了京城，又是京城，看来这京城和我挺有缘呢。修罗，你要去京城，我跟你去玩一玩，那边我也有朋友的。老实当你的土皇帝吧，没事不许来打扰我。叶晨说完就转身离开，他也知道自己的警告对这个老家伙威胁力不大。回岛派出2组暗卫到这边，修罗明显因为小公主的存在，想要过一段平淡日子，那就不能让一些跳梁小丑骚扰到他。是，我会亲自带队守在这边。叶先生，妞妞睡了，我就回去了。也好，我送你吧。对了，张姐，你听说过京城有个包家吗？包家？如果叶先生问的是那个开物流公司的包家，我还真的知道呢。难道张慧茹真和火神殿有关系？我说的就是那个包家，张姐是怎么认识的？我们村上有个女孩嫁进了包家，女孩和我还有点亲属关系，我来云家做工都是包家告诉我的消息。原来这样，我以为是你自己应聘到云家的。是我自己应聘的，包家那亲戚只是告诉我水城云家也是大户，他们最近正好缺少保姆，感觉我合适就推荐了一下，后来也是我自己应聘的。叶晨问了几句后，又问了一个最主要的问题。那包家亲戚对你确实不错，每次回家你得去看看人家吧？是啊，每次我回京城，他们夫妻都会到车站接我，然后还会把我送到乡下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他这些话已经让叶晨证实了猜测，张慧茹口中的那个亲戚绝对是知道妞妞的存在的，甚至还知道妞妞和自己的关系。对了，叶先生，有个问题可以问你一下吗？有什么问题，张姐尽管问。就是那个，您会给云老家主治病吗？张姐为什么问这个？是云路让你问的吗？这个老家主没让我问，只是……张姐，你有什么话都可以和我说，就凭你这2年照顾过妞妞，无论遇到什么事，我都可以帮你。谢谢你，叶先生。那我就说了，云老家主许诺我，只要我能劝说你帮他治病，就会给我500万，让我可以和爱人回家盖房养老了。叶晨直接笑了，这答案其实和他猜想的差不多。那张姐很希望我给他治病吗？这当然想。实话告诉你吧，张姐，无论云路用什么样的手段，我都不可能给他治疗的，所以对不起了，张姐。张慧茹顿时失望至极，不过也没再说什么，只是点了点头和叶晨招呼一声，然后转身离开了。就凭你这2年多对妞妞真心照顾，你得到将会比500万多得多。但愿你不是火神殿的信徒吧，否则还真不好办了。叶先生，蓝先生没有陪着朱道在山里吗？我去的当天就回来了，今天是第3天，午后我会过去接朱大师回来。方印给我来过电话，说这2天朱大师状态很不好。叶晨听到朱道状态不好，也没有太在意，心想毕竟那老东西也是中医，不至于把自己搞垮掉。不到10点时，顾客就开始登门，最早进来的又是云路。张慧茹呢？小张辞职了，今天起早就带着爱人去车站了，我挽留也没有挽留住。叶晨眉头一挑，很快猜出了大概原因，肯定是昨晚张慧茹回去后，云路找他谈话了。你没有为难张大姐吧？怎么会？好歹也在我云家工作了小3年，她非要辞职，我还让账房多给了1个月的工钱。最好是这样。叶晨说完，就转身进了厨房，联系了玉刚，让他办件事。1点半时，叶晨来到陈老头的医馆，准备找点药材上些新药膳。研究这么半天，你发现了这些隐穴当中最核心的穴位是哪个吗？
哪个混？啊，叶先生。叶晨瞪了一眼陈老头，知道他是无心之举，也就没去计较。说说吧，我刚才的提问。核心当然是通天穴，其余19个隐穴流经的经脉，最后都要通过这个通天穴。这里算是周围这些隐穴的中转站，也是他们的中枢所在。还行，能发现这一点也算是没浪费了我的心思。每一处的穴位注解我都标得很清楚，自己慢慢研究它们组合作用吧。针灸到什么程度，就会有什么样的效果。叶大哥，我能不能也学这种隐穴啊？感觉好牛掰的样子。当然可以，不过你要先把人体的正穴全了解一遍，学通学透正穴后，才能了解隐穴，否则对你有害无益。陈小七愿意学习中医，叶晨当然愿意在方便时提携一下的。太师爷，求求您救救我师傅，他跪了3天没吃没喝，气血消耗到了极致，人快要不行了，求您救救他。叶晨眉头微微挑了2下，没想到这老东西竟然3天3夜没有吃喝还没睡，这是自己作死的节奏啊！人在哪里？我们在回水城的路上，师傅刚刚昏死过去了。如果到了水城还没死，就送到岐黄医馆吧。挂了电话，叶晨还在心里骂了祝道一句蠢货，让你去忏悔3天，也没让你不吃不喝不睡，饿了就吃，困了就睡，没事再继续跪呗。如果当初有这样的预效，何必做出那种背叛之事？我等下要在这里接一个病人。好啊，要我准备什么？我开一个方子，你帮我抓一副药熬煮上就行了。现在已经3点了，等到祝道的车到这里估计已经4点多了，看来今天不能见妞妞了。叶弟，你怎么给我打电话了？嫂子，我这边有事，可能要耽误一点时间，妞妞和依依放学就得麻烦嫂子去接一下了。我知道了，你那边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就是帮别人治个小毛病。对了，叶弟，赵小姐来了，还带来个美女，见你不在，赵小姐很失望。现在吃完了药膳还没走呢。吃完就走吧，我会比较晚回去。这边挂了电话，立刻又有电话打了进来。什么事儿？正经事儿，关于小公主的。昨天回来，我就开始着手小公主到云家后的一切水城信息，还真发现了一些特殊的事情。从小公主进入云家之后，不久就有几名特殊人员隐瞒原本身份，分别进入了水城的3大家族，甚至连城主的管理部门都有他们的人员渗透了。是包家人吗？不确定，好像之间没有过直接联系，我怀疑是火神殿的余孽。你和我打什么哑谜？包家不就是火神殿余孽吗？是啊，但是包家应该不是火神殿的全部吧？反正我没查到这些人和包家有什么联络。是火神殿成员的可能性有多大？平时有没有恶行？对于火神殿这个组织，叶晨太了解了，表面道貌岸然，实则坏事做尽的存在。他是遇到一个杀一个的，肯定不是好人，是火神殿成员的可能性在70%把握，那种坏事肯定没少做。那就不用废话了，把这些人都揪出来灭了，你能做到吗？修罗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瞧不起我老龟啊？我亲自出手的话，就算那包家都要灰飞烟灭。行了，你可别吹牛了，火神殿带派出来在外面成立家族的实力肯定比你强一些，你就老实的清理那些小喽啰吧。甄洛贵顿时安静了，他对自己的势力和实力很自信，但是对叶晨的话却更加相信。如果一次性全部清理，肯定会打草惊蛇，不管是包家还是其他什么势力。没关系，要的就是打草惊蛇。他们有人在这边，我在出现的事情估计已经知晓了。我不是怕他们来，而是怕他们真是火神殿的人，直接就逃跑隐藏起来了。那我知道了，我已经让陆放带暗卫在你周边布控了，你没什么可担忧的。但是小公主的安全需要有人看着点。妞妞的自身安全，叶晨也不太担心，因为妞妞身上被他布置了防护，万一吓到也不好。所以叶晨没有拒绝甄洛贵的好意，说了一声谢谢。修罗，你说这话我又要不高兴了呀？和我说感谢就是不将我当朋友了。对了，其他3个家族的鬼抓起来没有任何问题，但是城主办那边的人可能会引起水城城主的注意，咱们不能小瞧了任何一个城主。尽管去做，城主那边我会处理，保证不会对你的人进行干涉。和甄洛贵结束通话，叶晨就闻到了一股药香。叶先生，这是给什么人熬的药啊？从药理上来看，好像是大补之药呢。一个自己作死的老东西，心血精神耗尽之症。一个老人出现这种症状，那基本是阳寿尽了，这样补一下，似乎治标不治本吧？你说的那是正常情况，这个患者我说了他是自己作死弄的，不属于自然消耗，所以补一下还是有希望的。当然还要看他的运气，本源如果损耗严重，那么只能等死了。一直到了4点钟，蓝天和方印推着朱道进来医馆。太师爷，求您救我师傅！太师爷，求您救我师傅！你别这么叫我，虽然武田是我承认的弟子，但是他的弟子我并没有承认。这不是大御医祝老吗？叶晨居然是医生的师傅，这消息也太劲爆太刺激了吧！把药拿来，给他灌下去。方印一听叶晨让陈小七拿药，双眼顿时闪过激动，叶晨就让陈小七直接捏开朱道的嘴巴，将一整罐子黑乎乎的药液分成3碗灌进朱道的肚子里。死不掉了，明天醒过来自己调制点补血充身药剂就行了。叶晨轻飘飘地说了一句就离开了。这就完了，不用针灸或者其他手段吗？方印对叶晨这样不负责的行为感觉有些恼火，突然脸色猛然一变，发现朱道原本苍白的脸色竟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向红润转变。这怎么可能？难道他用了仙丹圣药？什么仙丹圣药？叶先生用的都是我们家柜子里的普通药材，还是小七亲自熬制的？这怎么可能？普通药材能出现这样的效果？此时陈老头和蓝天也注意到了朱道的状态，同样也是被震惊了，对叶晨更加佩服和敬畏。爸爸回来了。对不起啊，妞妞，今天爸爸有事没去接你。
没关系的，金阿姨说了，爸爸是去办事了。妞妞懂事，不会生爸爸的气的。妞妞长大了，会越来越懂事，以后自己都能上下学，对不对？妞妞知道，妞妞最厉害了，自己也能照顾自己的。叶晨还是从妞妞的情绪中感受到了一丝委屈。事情办好了。是的，师叔祖，人在车站被我的人拦了回来，暂时我给他们安排在城卫部门工作，都是正式工，他们都很喜欢。我的人也说明了，这是您对他照顾小师姑的感谢，不过要给他们钱时被拒绝了。既然愿意留下就好，钱不收就给他们变现成房子和车子吧。好的，师叔祖，我这就让人去办。对了，那个叫墨月的女城卫，竟然是金城墨家的人，这墨家在金城只是分支，他们的主家是龙城。说这个和我有什么关系？有人找到我说情，想让墨月保住工作，并不是墨家人，而是龙城的另外一个家族。你的废话太多了，转来转去就是想让那个女人恢复职务，对吗？我告诉你，那女人吓到了妞妞，我这样放过她已经很给你面子了。叶晨对玉刚在这件事的处理方式上微微有些不满。今晚水城会有几个人消失，其中也包括你身边的一个人，你将事情压下去。一切听师叔祖安排，不过这是发生了什么事，弟子也可以为您解决，何必您亲自出手？难道师叔祖是对自己某件事做的不满意，所以这种事情都要亲自动手处理了？你也不用多想，一点小事儿还不需要我自己动手通知你，只是因为涉及到了你的部下人员。师叔祖，弟子能知道具体情况吗？有奸人混迹到我身边了，怀疑是火神殿余孽，一个被我一直追杀的组织，他们混迹水城各方势力，绝对不会有好事。原来是魔教弟子，看来弟子真的是失职了，这样的事情竟然没有察觉到。师叔祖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全力配合，有什么需要您尽管吩咐弟子。该解释的都解释完了，叶晨很快就挂了电话。叶先生，刚刚来餐厅的2个人是你手下吧？就知道瞒不住您，昨晚行动很成功，不过奇怪的是，包家并没有什么反应，似乎这些人并不是包家的。不是最好，可能只是火神殿潜伏在这里的余孽，和妞妞可能没有什么关系。包家人或许没有监视妞妞，甚至不知道妞妞的存在，也不对。那张慧茹和包家人的联系又是怎么回事？叶晨随即有些疑惑，一时有些搞不懂了。除了这些，包家有没有其他别的信息？这几天是没有，不过前段时间的信息有一点异常，包家将大半的资产转移给了金城的城主，双方的关系越来越紧密。叶晨一听陆放的这个信息，顿时知道了火神殿的打算。这是火神殿惯用的拉拢手段，看来是要腐化那个金城主呢。不管包家有没有盯着妞妞，你们都要给我盯紧包家。再有1周我就去京城了，包家应该不知道我的出现，否则以火神殿对自己的一贯态度，绝对是望风而逃的，除非他们有绝对的底气面对我。临近午休时，助道一行人进了餐厅，几人吃上了药膳后，原本紧张谨慎的情绪才逐渐缓解。师爷就是师爷，能将药材的药性充分融入菜品，还能提升菜品口感味道，这绝对不是当今任何人能做到的。片刻后，其余2桌客人离开，金宇在叶晨的授意下，才将午休的告示挂出去。师爷，我小徒孙助道给您磕头了，谢谢您救了徒孙弟子的老命。叶晨淡淡的看着跪在地上的助道，这助道也许名利心有点重，甚至也犯过错，但是本性还是不坏的，一直在给中医界做贡献，也就过不少人。连武田都没有真心的责怪过他，这老头子已经按照自己的话去忏悔3天，现在也没有必要太较真了。起来吧，不过也不用叫我师爷。师爷，您还是在怪罪弟子，如果您不能原谅弟子，弟子就长跪不起，一直到您能原谅为止。陈老头爷孙在一旁看着这一幕，心中无限唏嘘和感慨，多少有些明白叶晨为什么不愿意给人治病，更不愿意对外泄露和医生的关系了。起来吧，让我承认你也可以再去完成一件事。师爷您说，就算刀山火海，弟子也会全力以赴，去将你师兄文俊找回来。助道很激动，他和师兄的感情绝对是最深的，他对这个师兄的愧疚，甚至比对师父更深一些。2人被师父驱赶后，师兄就彻底失去了踪迹。徒孙弟子遵命，吃完饭就走吧，别在这里碍眼。师爷这是有心让师兄也从回师傅门下了，这绝对是个天大好事啊！叶晨，后天就是京城拍卖会开始的日子了，你还过来吗？自然是要去的，大约明天傍晚能到京城。好啊，那我明天去接你吧。不用接我，我这边有车送我过去，等我到了联系你。妞妞，爸爸带你去逛夜市怎么样？爸爸，夜市是什么？妞妞这个问题直接将叶晨问懵了，随即就是心疼。夜市就是夜晚开的市场，里面有好吃的和好玩的，人多很热闹的那种地方。有好玩的，那妞妞要去。很快叶晨就来到了水城最大最热闹的夜市，所有小游戏都让妞妞玩了一遍，一直到了夜市的最尽头。还要玩吗？不玩了，花了爸爸好多钱呢。没关系，爸爸有很多钱，妞妞想玩什么或者想买什么都可以的。没想到妞妞这么小就有了金钱概念。老师都说过，爸爸赚钱不容易，我们小朋友要知道勤俭节约，不能随便和父母要各种东西的。你们老师说的也对，既然不玩了，我们就回家吧。爸爸还有件事和妞妞商量一下。哎呀，这不是我的邻居大帅哥吗？带女儿来逛夜市吗？邻居小阿姨好。我们已经逛完了，现在回去休息了，再见。邻居大哥别急着走啊，我们一起逛逛，然后一起回家呗。你想干什么就明说吧。大帅哥你说什么呢？我们是邻居，想等一下和你一起回家而已。我一个女孩子还能想干什么？马林见叶晨要走，转身对旁边一个同事快速低语了2句。小小年纪心机这么重，别以为自己背后小动作别人不知道，
晴晴的事情我懒得理会，因为那不关我什么事。但是你缠着我还让人去叫那个刘总来，你说你想做什么？小子，你他妈什么意思？你说马玲纠缠你，你算什么东西？马上给马玲道歉！叶晨突然发现怀中的妞妞身体微微颤抖，明显是被吓到了，顿时恼火了，手中带着一丝温和能量，轻轻安抚妞妞，让妞妞伏在自己肩膀快速睡着，然后目光带着冷漠看向了对面叫嚷的人。叫嚷正欢的人接触到叶晨的眼神，都如同被施了定身术一般，瞬间僵在当场。陈介，肚子疼，你们怎么了？他们怎么一个个神情痴呆，而且都尿了？是你搞的鬼！没错，你也想尝试一下吗？马玲被叶晨的话吓得后退2步，叶晨抱着妞妞转身就要离开。叶琪家长，你站住！刘总您可来了。刘浩家长是吧？你这是什么意思呢？我还想问你是什么意思呢？我家服务员看到你在这里就通知了我，我就让他们邀请你到我的酒店做客。你看看你将我家服务员搞成什么样子了？你家服务员先看到我，他们是怎么知道我和你认识的呢？而且刚刚那马林可没说你要请我去做客呢。别说这些没用的了，不管怎么样，你将我家服务员搞成这样，这可算是人身和精神的双重伤害了，事情很严重，你想这么走肯定是不行的。那你说要怎样？念在孩子们同学一场的面子上，我也不想太为难你，这边人多嘴杂，到我酒店吧，然后我帮你找个解决方案。让我猜猜你的解决方案是要我给你打工呢，还是想要我们餐厅的药膳秘方？你怎么知道？你真聪明，我也喜欢聪明人。怎么样，跟着我干，保证你比在那小馆子多赚好几倍。你一个月能给我100万，在那小破馆子也就赚几千，最多上万而已。你要100万，你感觉你自己值吗？到我这一个月给你5万块，年底还能给你不少奖金。那算了吧，你有机会还是好好了解我们一餐厅的营业额再说吧。再见。站住！你真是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最后警告你，要么来我们酒店上班，要么将药膳配方交出来，否则你今天绝对走不了了。我就走了，你能怎么样？你敢走，明天你所在那个小馆子就等着停业吧。不怕告诉你，我们帝豪大酒店的老板可是兰家的7少。在这扯了半天，竟然是那混蛋小子的狗腿子。叶晨愣住的表情被刘浩家长误认为吓住了。早知道7少的名头这么好使，就应该早点爆出来才对。行了，跟我回酒店吧，我给你安排一下明天的工作任务。看在你家孩子的面子上，赶紧带着你的人滚吧，我可以当今天的事情没有发生过。好，很好，连蓝7少的面子都不给了，你给我等着，明天就让你们那小餐馆关门。别明天了，你现在就给那个蓝7少打电话，告诉他滚过来，否则我不但要打他的人，还要去将他那狗屁酒店砸了。你特么的太嚣张了，在水城敢砸7少的产业，你简直就是不想活了。你废话可真多，该不会连蓝星的电话都没有吧？要不要我帮你打？谁说我没有？既然你找死，那你就等着。叶晨也不想再浪费时间，直接翻出蓝星的电话拨了过去。爷爷，您孙子给您来电话了。谁的电话没有关掉？给我滚出去！今天蓝家刚好有个家庭会议，所有蓝姓直系家人都聚在蓝家老宅大堂内。西弟你疯了，家族会议电话都不关。啊卧槽，上班太累，坐着就睡着了，忘了关电话。对不起老头子，你继续，我这就关了。蓝星看清电话上的显示之后，顿时一激灵。卧槽啊，是我老大电话，都闭嘴，我要接电话。小兔崽子！3个别冲动，应该是叶先生给小七打的电话。蓝天顿时一愣，随后反应过来，直接闭了嘴，目光瞪着蓝星。老大，这么晚打电话，是不是想小七了？少他妈和我扯皮！听说你是帝豪酒店的大老板，你们这酒店刘总要月薪5万挖我不同意，他就抬出你来压我，说什么你会让我的餐厅关门大吉，你对此怎么说？老大，你说啥帝豪酒店老板，还让人去挖你？蓝星原本还一脸懵，随后好像突然想起什么，猛然看向自己的老子蓝天。哎呀，老头子，前段时间你给我的那个破烂酒店是不是叫帝豪？前几个月的事儿了，我还带你去酒店认识了一下其他小股东，你还收了那些股东做小弟。哎呀，老头子，你害死我了！老大，这事儿和我可没关系，都是我老头子偷摸把酒店给我的，什么狗屁刘总，我可不认识啊！蓝星这样的反应，蓝家人瞬间都猜出了大概，尤其几个了解叶晨存在的蓝家直系成员，顿时表情都严肃起来。老大说什么也不用说了，如果我10分钟不滚过去处理，就砸了帝豪酒店，明天我也不用去上班了。那还等什么？还不赶紧过去！酒店我们帮叶先生砸，但是你的班必须得去上。蓝家人都知道蓝星在叶晨那里打杂上班，其实是叶晨在给蓝星治疗，这些天的效果他们都是有目共睹的。叶琪家长，你这次摊上大事了，现在你要是后悔，我还能看在大家相识一场的份上保你一次。你是说蓝7少会过来收拾我吗？就你这样的身份，还不够7少这么晚过来处置。7少说了，明天打个电话就能封了你的店。是吗？我等不到明天了，就在今晚，在这里等他亲自过来告诉我，否则我不死心。我说了7少不可能来，你现在可以回家了，等着明天餐厅关门吧。刘向东心里很清楚，那个大股东在这个时间也不敢为这点事儿打扰蓝星的。老大，我来了。七少，您怎么来了？你是哪个？滚一边去！你很牛啊，让手下挖我，还想要我的药膳秘方，不同意就关了我的店。叶晨知道这事儿和蓝星本人没啥关系，毕竟是他的酒店，手下做出这种事让他很不爽。老大，我冤枉啊！我他妈都忘了自己还有这个破酒店的事儿，都是我家老头子搞的事儿。老大，您可别辞退我，我这就让人砸了这破酒店，帮老大还有妞妞小妹出气，给我叫人越多越好，把那个狗屁酒店给我拆了，一块完整的砖都不能有。7少是不得呀！你他妈谁呀？
我是小刘，刘向东啊。上次您来酒店开股东大会，我们见过的。不记得了。难道就是你特么的惹了我老大，想挖他的墙角，还和他说是我要关了他的店？七少，你真的认识这家伙？什么叫这家伙？他是老子的老大，也是老子的老板。我他妈弄嘎你，害我被老大训，还要辞退我。我走了，你自己解决好。老大别走啊！那啥，明天我还用去上班吗？明天餐厅开始装修。我老大是什么意思？七少，叶先生的意思是让您明天去帮忙装修，没有辞退您。这样啊，那还好，你干得不错。人叫来了吗？七少，叶先生都走了，似乎也没计较这些，还要砸酒店吗？砸，必须给我砸了。妞妞，爸爸要出门2天，你能照顾好自己吗？本来满脸开心的妞妞一听叶晨这话，顿时大眼睛就开始泛红了。爸爸是不要妞妞了吗？怎么会呢？爸爸就是出门办点事就回来。这2天让金宇阿姨带依依在我们家里陪着你住，爸爸保证最多3天，或许2天就回来。好吧，妞妞相信爸爸不会骗妞妞，妞妞也能自己照顾好自己，爸爸一定要早些回来。见叶晨都认真保证了，也就没有再哭闹。怎么你这个大人物来送我？不是说随便找个人送我一下就可以吗？叶先生，您开玩笑了，在您面前我算什么大人物？能给您当司机都是我的荣幸，我会是您在金城这几天的全程司机。那包家应该不知道您回来了，不过好像有别的动作，不惜送了不少产业给金城的城主，明显是在拉拢金城城主。不管他们知不知道我回来，也不管他们拉拢谁，只要是火神殿余孽都不会活下去。不过这次我的主要目的还是查妞妞母亲的线索。叶先生，我们直接去包家的所在地吗？你将车停在包家附近，我去探一下情况。叶晨绕到围墙后方观察一圈之后，身影一晃就越过了高墙。半个小时后，太核心的消息没有，但是也了解到了包家主要人物的分布和外界的联络关系，也没多做停留。先生，走吧，随便转转。小子，你这东西太破旧了，别人也就给你几十块，我给你100，拿过来吧。不卖不卖，真当俺傻啊！俺爹说这是俺太爷爷留下的宝贝，好几百年了，村长都说值老鼻子钱了。你太爷爷活了几百年吗？俺太爷爷当然没活几百年，这是俺爹给俺的。那就是你太爷爷骗你爹了，你爹然后骗了你，这玩意也就值几十块钱，不卖给我，你在这里绝对卖不出去。俺太爷爷不会骗俺爹，俺爹也不会骗俺，不卖就不卖，俺再想别的办法给俺爹凑药费去。叶晨通过缝隙看到少年怀中抱着的木盒子，这木盒一看就是大开门的老物件了。见少年要走了，壮汉也直接卸掉了刚刚仅有的一点伪装，表情凶狠地挡住了少年的去路。小子这就想走？你在市场里卖货交场地费了吗？交啥场地费？俺不知道，也没人告诉俺。那我现在就告诉你，在这里卖货至少要交200块的场地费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将你这个东西给我，就充当场地费了吧。你欺负人，给你了俺不是白来了。也是啊，也不能让你白来。这样吧，我这人心地就是太善良了，你东西给我，我给你5块钱，场地费啥的也就算了。不行，东西不能给你，场地费俺也没有。小子，你他妈敬酒不吃吃罚酒，鼠爷我和你废话半天，你他妈就这么想走？你走得了吗？你们干啥？俺可告诉你，打架俺没输过，俺力气可大，伤了你们俺可不管。叶晨在旁边看着，听到少年这话，注意力也在少年身上观察了一下，微微皱起眉头，心中也做了一个决定。这时一个人直接伸手就去抢夺少年怀中的盒子，少年一侧身，另一手对着青年伸来的手腕就拍了一下。好小子，还敢伤人，你这下彻底完了，报城委抓人吧。俺都说了，俺打架没输过，力气又大，谁让你们还要抢俺东西的？说这些都没用，你打伤了人就必须报城委，除了场地费，你现在还要赔我兄弟的医药费，然后还得被关起来，不交罚款你是别想出去了。你们欺负一个孩子还来劲了是不？不是要报城委吗？我来帮你们报。大哥，他们要抢俺的东西，俺才打了他们，城委不会抓俺罚款是不是？小子，你他妈哪里冒出来的？敢管你鼠爷的？知道自己是个耗子，就应该老实的在洞里眯着。鼠爷被叶晨一巴掌打掉了几颗牙，回过神就要发狠，但是对上叶晨的眼神后，顿时一个机灵就闭上了嘴。还不管，真想去城卫处吃套餐吗？你等着，最好别让鼠爷在这片市场看到你。大哥，谢谢你，要不俺真不知道咋办了。不用谢了，我也是看上你手里的宝贝了。大哥，你帮了俺，要不俺可能会被抓走，这宝贝也保不住。你想要的话，就送给你了。少年虽然带着不舍，但最后还是将盒子递给了叶晨。叶晨笑了，也没有解释什么，直接接过盒子，将盒子打开，里面是一副真正的古画。大哥，东西给你了，当是报答你了，俺走了。等一下，我只是说看上了你的宝贝，可没说白要你的宝贝。找个安静地方谈谈价格问题吧。啊，俺说了送给你，就是送给你，俺不要钱了。你说不要钱可不行，那我不是和那些人一样了吗？跟我走吧。三人在附近餐厅要了一个小包厢。说吧，这宝贝你想卖多少钱？俺不要。你真的不要钱？那你爹的病怎么办？其实俺知道，就算卖了话，有了钱也治不好俺爹。俺就是想买些好药，能让俺爹最后这些天少受一些痛苦。少年越说越伤心，最后干脆在桌上嚎啕大哭起来。
反正现在也是没事，边吃饭边说说你的故事。也许你的宝贝很值钱，应该够让我帮一下你了。大哥，你真是个好人。行了，别给我发好人卡了。你叫什么？家住哪里？俺大名叫丁成武，俺爹和村里人都叫俺栓柱。俺今年16岁了，家在京城西北80里外的丁家村。俺爹没媳妇，俺家就俺和俺爹俩人。果然，老实人的话匣子一打开就搂不住了。丁成武这讲述就跟讲简历一般。来，先吃点东西。这我可以吃吗？当然可以，这顿我请你，随便吃，敞开了吃。俺不吃，俺可以带一些回去吗？想给你爹带回去，你先吃饱，肯定有你爹的。这得花不少钱吧？俺那画都不一定值这么多钱呢。你还真是傻呢，别说盒子里面的画，就算你这个装画的盒子，都够你这样吃喝10几年了。啥？大哥你别骗我啊！一个破盒子咋能值那么多钱？里面的画俺只是想卖5000块呢。所以我说你傻呀，幸亏当时那鼠爷也没看出太多，否则就不会这么轻易放过咱们了。说多了你也不懂。大哥，俺这画能值多少钱？够你顿顿吃这些菜，吃100辈子都吃不完的钱。这一顿往少了算也要500块吧，1天3顿，1个月90顿，1年就……完了，脑子不够用了。叶晨和陆放不知道这小子脑子里想的什么，见他突然拍头，都有些疑惑了。大哥，俺算不出来那是多少钱，您就直接告诉俺吧。你还真在算你100辈子的饭钱？是啊，俺最多能算1个月的，再多就算不过来了。我不太了解目前古玩字画的行情，所以只能说个大概。以我的保守估计，这幅画至少价值在8000万以上，如果送去拍卖，过亿应该很轻松吧。叶晨一说出这个价格，丁成武彻底傻掉了，连陆放都微微惊讶了一下。从小贫困甚至3餐都不济的人，几百几千块钱对他来说都可以成为巨款了，更别说千万甚至上亿。丁成武足足愣了3、4分钟，叶晨微微一笑，将盒子和画推到丁成武的面前。拿着吧，回去卖掉的钱足够你和你父亲潇洒过几辈子，买房子买车娶妻生子。俺不要这个画，俺之前答应给大哥了，所以多少钱俺都不会再要了。再多的钱有啥用，也就不回俺爹。俺其实只要几百块就行，给俺爹买一些好的止疼药。就算你爹没了，你以后也要生活呀。俺自己有的是力气，干啥也饿不到。要那么多钱会让俺变懒的，还会有很多人想着骗俺钱。这小子竟然还能看透这么深奥的问题。记得我之前和你说的话吗？啥话？我说过你这幅画的价值够让我帮你一个忙了。现在我再告诉你，这个忙是可以包括治疗你爹的病。治俺爹病？你能有啥办法？好多医生都说了俺爹没救了，俺也知道那是癌细胞扩散了，没有人能治好的。大哥能帮俺买一些好的止疼药就行了。你这傻小子，竟然不相信叶先生，现在赶紧答应下来，谢谢叶先生，你爹就有救了。对于叶晨的医术，6年前他和岛主就见识过，也在那时就被彻底征服了。大哥，你真的会治病？癌症也能治？能不能治得好，并不是用嘴说的。如果你愿意试一下，可以把你爹带过来，我给他看看，治不好你也不损失什么，对不对？叶晨这算是第一次主动要求给人治病了，并不是丁成武给的这幅价值巨高的画卷，而是他这个人。丁成武对叶晨的话还是很认同的。这大哥好心想试一下，也不能驳了大哥的好意吧？大哥你说的对，不过俺爹现在走路都费劲，只能躺在家里，有时还不清醒，清醒就疼得嗷嗷叫。陆放，你开车跑一趟把人接过来。是，叶先生，等他吃完我就过去。叶晨对丁成武的一些重视，陆放都有点羡慕了。老爹都要不行了，除了来医院看病那一次，老爹还说都没有机会好好看看大城市。这次有个方便机会，不好好看看岂不是浪费了？自己价值上亿的宝贝都给大哥了，好心大哥也不会小气到不送我们回去吧？简单约定了一下电话联系，陆放就驾车带着丁成武离开了，和赵杰约定在饭店门口等。不到10分钟，一辆大气的豪华轿车就停到了叶晨面前。你还挺快的。那当然，我爷爷可是给我下了死命令，必须把你接过去。正好找你爷爷有事，不过在这之前你还得帮我个小忙。有什么事尽管说。帮我找个房子，我可能用2天，我接了一个病人住酒店可能不太方便。这个没问题，我自己有个闲置房，就在这不远。你怎么来这里了？难道你对古玩也有研究吗？还行吧，刚刚还淘了一件不错的物件。你淘到物件了吗？快给我看看，我这几天正在愁着呢。这可是大开门的物件啊，青山红棕木，现在已经绝迹了，看这雕刻手法应该是唐期的。不错哦，看来你的古玩鉴定有一定火候。你刚说有什么愁事啊？也没什么，就是我爷爷明天过寿，我想给他挑选一个有意义的老物件。赵老要过寿了。我爷爷不像其他家主那样喜欢大肆宣扬，就是简单的招呼了几个老朋友一起吃个饭，等下我爷爷会对你发出邀请的。我可能不会参加了，明天参加完拍卖会，晚上就要回去了，耽误太久的话，我女儿会很想我的。明天你就回去，拍卖会可是要进行3天呢，鬼手大师的玉雕可能会排在第2天才会上拍的。叶晨一愣，也没想到拍卖会要举办3天。叶先生，欢迎你来金城啊！打扰赵老了。不打扰不打扰，我给你介绍一下我的老朋友于有水，玩了一辈子的玉石雕刻，现在是龙城雕刻协会的会长。老赵啊，你可真重视这位叶小友，本来是招待我的，现在好像我成了蹭饭的一样。于有水开着玩笑，随后很友善的和叶晨招呼了一下。好了，都坐吧。小杰，去让服务员上菜吧，咱们边喝边聊。
刚刚我也听老赵说你喜欢鬼手大师的玉雕，我就喜欢年轻人研究玉雕，正好我这有一块玉雕，也准备送去拍卖会。叶小友先给过眼评价一下。叶晨看出这老头有点想炫耀一下的心态，也就忍着无语将玉牌接过来。材质本身很高级，雕刻师雕工功底也很扎实，不过应该是个老年人雕刻的，精气神不足，导致力道和流畅度就差了一些。点评到最后，叶晨突然醒悟过来，看向于有水，于有水的老脸都有些发黑。这块雕刻作品就是他本人亲自雕刻比较满意的作品。哈哈，于老头，我这小友的眼力怎么样？叶晨说的肯定没错，他的古玩鉴定能力不错，之前在古玩市场还捡个小漏呢，所以看雕刻肯定有一定的经验。叶小友点评的确实中肯，看来你对雕刻不但有见解，本身应该也会雕刻吧？能不能给老头子见识一下？以前确实雕刻过一些小玩意，不过已经很久不雕了。叶晨本想将身上的玉雕直接拿出来，但是想了一下，还是算了，免得刺激到人家的老心脏了。对了，叶先生，小杰说你在古玩市场捡了一个小漏，拿出来给老头子我欣赏一下呗。听说你明天过寿，我也没有什么好送的，正好捡到这个宝贝，就当给你的礼物了。这丫头我说了，别让她到处乱说，她还是告诉你了，什么礼不理的，有心意的话，明天一起热闹一下就可以了。我也欣赏一下，看看叶小友捡到了多大的漏。对了，这是花了多少钱买下来的？当时有个地痞想要抢这个物件的主人，被我打跑了，物件主人就将这个送我了。后来我请他吃了一顿饭，就当是一顿饭钱换来的吧。这倒是个稀奇经历了，光看这盒子就不止一顿饭钱了，这个漏可不小啊。赵老要说好这个话，我送你的是画，可不是盒子，你可别干出那种买椟还珠的事情呢。难道这是一幅水中画？如果我没看错的话，这就是水中画。叶先生，这画太贵重了，虽然还不知道是谁的作品，但是这绝对是无价之宝，你还是收回去吧。赵海山感觉自己不能这样收下，虽然他送了别墅和一块鬼手大师的雕刻，他认为依旧是他欠叶晨的，毕竟他的老命都是叶晨救的。确定不收？我可是真心用这个给你当寿礼的。赵海山表情纠结了好几次，最后还是点了点头。叶小友，虽然我这雕刻达不到宗师境界，但是在龙下也是数一数二的大师了。明天我就将作品临时送拍鉴定，可是很有机会得到鬼手大师约见的。还可以临时送拍鉴定。叶晨微微一愣，他本来还准备将自己的玉雕交给赵海山，让他去安排一下自己雕刻的玉牌送拍的事情了。是啊，看来你一点拍卖行的规则都没注意呢。赵老，你不想收这幅画做礼物，那你有没有兴趣买下来？如果你没兴趣的话，就帮我把这画送到拍卖行竞拍吧。你要卖掉这幅画，我买，千万别去送拍。我也买。叶小友，你可不能厚此薄彼啊！怎么只问他呢？老夫也不是穷人呢。既然你们都想要，那就价高者得，咱也开一场小拍卖会。最后，赵海山以3亿5千万拍下这画。于老头，你真是搞笑，就你那点家底，还想和老夫争？一个老东西喝多了，不和你争了，等着明天后悔去吧。叶晨看着两个老头的样子，无语一笑，便起身离开了。打车用了10几分钟，来到一处高档小区。叶大哥，这是俺爹丁建华。叶晨一眼就看出大致情况，但还是上前谨慎地给丁建华诊了一下脉。经脉很特殊，竟然有多处被外力摧毁的迹象，癌细胞已经全部扩散到了五脏六腑。叶大哥，俺知道俺爹没救了，您就帮忙给弄一些止疼药，等俺爹醒了，俺想带着他到处去看看。这小子和我磨到一路了，就说他爹死定了，想让我先带着他爹在城里转一圈。说你不孝还是什么呢？你爹明明有救，你还一直想完成他的遗愿，你就那么想他死啊？俺怎么会想俺爹死？俺爹对俺那么好，俺不知道多想俺爹活着。要是能换命，俺都愿意用俺自己的命换俺爹的命。一直憨厚的丁成武听了叶晨的话，第一次愤怒了。叶晨倒是没有生气，反而越发欣赏这个憨憨的少年。如果我救活你爹，你要怎么样？你要能救活俺爹，那俺以后就给你当牛做马。俺力气很大，一个人可以干好几个人的活。当牛做马就不用了，治好你爹后你就给我打工吧。叶晨就是为了这个目的做铺垫，从开始他的目标就是丁成武这个人。不管怎么样，先给他弄到餐厅去打杂，后续的事情再慢慢说。如果不先套牢他，治好他爹，搞不好就带着他爹回家种田去了。俺说话算话，只要治好俺爹，你让俺干啥都行。那就老实在一旁看着吧。去抓药，顺便买熬药的器具，半个小时内必须回来。醒了就好，之前我说的话你也听见了吧？谢谢你叶医生，你是真正的神医。不用叫我神医，我说的话你也明白。治好你丁成武以后要去我那边打工了，至于那幅画我已经卖了，想要钱的话我可以随时给你。钱财都是身外物，我也不在意，只是拴住不能跟错人，我怕他走上歪路。放心，跟着我绝对不会让他走上歪路，你也可以一直跟着，反正我的餐馆扩展后会缺少一些杂工。丁建华目光不断打量着叶晨，最后微微点了点头，算是默认了叶晨的安排。叶大哥，你真是厉害，俺给你磕头了。行啊，现在信了。那之前说的话还记得吗？俺记得，等俺爹好了，俺和俺爹一起给叶大哥当牛做马去。药剂每天都要服用，针灸需要间隔1天1次，大约要7次才能完全清除，所以明天你们就要准备好和我们一起回水城了。叶晨也没有揭露丁建华那一身只有武者修者才能造成的经脉损伤。我们爷俩也是无牵无挂的，一切听叶先生安排。能拿出自己雕刻作品出售的人，肯定和自己相熟，否则不可能有自己当年的东西。几个师傅中，如果有一个人干了这事儿，跑不了5师傅。叶先生，你来做什么？这么大的场面，我哪能不来凑个热闹？师叔祖，
一个朋友，他知道我们师门，你叫他真老龟就行，也可以无视他。叶晨也不废话，拿出2块不算大的玉牌。你将这个送到拍卖会上，让他们临时鉴定价拍。玉雕。当时听叶晨打听鬼手大师，认为这位师叔族也是喜欢鬼手大师作品，也想拍一件鬼手大师作品送给叶晨当礼物。现在他看到叶晨拿出这2块玉雕后，就彻底懵了。这是鬼手大师的作品，绝对错不了。不对，我估计鬼手大师的作品也没有这么高深的境界。一旁的真落贵看着玉牌，又看向表情淡然的叶晨，瞬间就联想到了什么。他比玉刚的境界强很多，玉刚都能感受到的气息，他感受的更为明显。这些你就别管了，到时送上去鉴定拍卖就是了。这真的要拍卖吗？不卖我拿出来给你欣赏啊。那我也可以竞拍，对不对？钱多没地方花，你就拍呗。叶晨说完，又叮嘱了玉刚2句，然后转身就离开了。我还没问师叔祖这玉牌从哪里来的呢，这9成9就是鬼手大师的作品。大兄弟，叶先生的话已经很明显了，你都没想到什么吗？各位，现在拍卖会准备正式开始，这里还要多讲一句，那就是关于鬼手大师的约见条件，只要有玉雕作品通过鉴定师的一致肯定，最后拍卖的成交价超过5000万的，就可以得到鬼手大师的约见。2号桌那是什么人？包家人，来京城才几年，却已经稳压我们这些老牌家族了。那个矮胖子就是家主包百信，另外2个是他的儿子包迎天和包通。注意力在包百信身上略作观察，很快就感受到了这家伙的气息，竟然比真落贵要强一点。这样的境界，在火神殿的地位都不会太低了。今天的第一件拍品由龙城玉雕协会会长于老提供，龙台玉雕起拍价800万，每次加价不得低于20万。现在竞拍开始。原来是龙城雕刻协会的会长于老，相信于老的作品一定会让大家大饱眼福和惊艳。如果鬼手大师今天有约见的玉雕大师，应该也是于会长莫属了。1000万，你这老家伙，害怕我的东西流拍了丢脸吗？我可没有那么好心，就是想拍下来以后拿出来挑毛病埋汰你，绝对是一大乐趣。于有水虽然嘴上带着一丝不爽，但心里还是很感激的。很快玉雕以2100万的价格拍出。接下来下一件拍品，鉴定师共同认为这是一件旷世之作，一度怀疑它是鬼手大师的作品，甚至感觉这件作品的意境已经超过鬼手大师的作品了。这不可能，我不信。有可能是一个雕刻宗师想要挑战另一个宗师呢。赵杰这话一出口，赵海山和于有水同时点了点头，认为这可能是唯一的解释。现在是见证神奇的一刻，同时经过5位拍卖师和公证人的一致决定，这2块玉牌属于同一件作品，起拍价为5000万，每次加价不得低于100万。本件宝贝是水城叶先生送拍。不对劲，爷爷，你有没有发现这2块玉牌有些眼熟？听到赵杰这一句话，赵海山还有些疑惑，看着2块玉牌越来越眼熟。豁然，赵海山和赵杰同时转头看向了叶晨。叶晨，你自己雕的？叶晨也没有再掩饰，微微点了点头。5500万，1亿，2亿，3亿，4亿，5亿，跟我斗，你们赵家还不够资格。叶晨见赵杰要喊6亿，再也忍不住了，连忙低声打断了他的出价。没钱就说没钱了吗？装什么13？钱没了可以赚，但是命没了可就啥都没有了。你什么意思？什么玩意？5个亿就敢对我师叔祖嚣张？小子别冒虎气，别忘了玉牌是你送上去的，而且这玩意是你师叔祖的作品，你要是花大价钱买下来，回头他得骂死你。玉刚一拍额头，差点忘了玉牌是他送上去的了。顶级宗师作品，神奇的鸳鸯玉雕，现在包少出价5个亿，还有没有出价更高的？现场微微安静，主持人连续问了3次，没有人再出价，最后只能一锤定音。鸳鸯玉牌5亿成交。很快到了正午时分，一名拍卖行的工作人员走向了玉刚和真落贵所在的位置，给了他一封信，然后就转身离开了。什么情况？叶晨的声音传到玉刚的意识内，奈何他一个先天境界的武者，还没有这样的实力，只能老老实实的取出手机，将信件内容通过飞信传给了叶晨。信件上说5点半，鸿运酒店天甲包厢约见鬼手大师。看了半天的古物，相信大家也都有些腻了。那么接下来是一件比较特殊的拍卖品。看到这东西出现，叶晨先是一愣，随即就眯了眯眼，对赵海山说：“赵老，等下帮忙将这个东西拍下来。”叶晨，你认识这玩意？等下拍卖师会介绍的，你们知道这东西叫地仙皮就行了。地仙皮，叶晨你再多说点，听这名字就不是凡物啊。这个宝贝叫地仙衣，只有地下达到5000米以上的位置才有可能产出，产出的条件可以说极为苛刻。如果各位有人熟读《山海经》，会从中找到关于这地仙衣的记载。至于它的作用，返老还童。现在地仙衣竞拍开始，底价5000万，每次加价不能少于500万。一瞬间，这块地仙皮的境界就超过了4亿9千万。5亿，十拿9稳了。赵海山刚刚得意完，还没等拍卖师鼓动呢，一道扬声器传来的声音响起：6亿，继续吧，竞争才刚刚开始。才开始，我的乖乖，
难道这块东西真的就是最后的压轴珍宝了？谁能想到，一个黑不溜秋的东西居然拍出了天价？地仙皮的竞争才刚刚开始。叶晨目光瞥了一眼包家的2号桌，和包通眼神相对了一下，随即露出一个挑衅眼神。15亿、16亿，小子，有种你继续加！混账东西，谁让你乱出价的？爸，咱们有那么多钱，这小子不知道哪冒出来的，怎么能让他下注？如果有你3个1/10的沉稳，你也不至于这个德行。真是有趣，跑这里来教训儿子来了。年轻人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说。怎么我说的不对吗？难道你教训的不是你儿子，那是谁的呢？年轻人，老某记住你了。你不会记住很久的。18亿。赵海山的脸色微微一变，心里苦涩了一下，很快就咬了咬牙，再次坚定了心思，站在叶晨这边。19亿和本少比钱多，你特么还差了一些。叶晨心里松了一口气，这个价格对地仙皮还是物有所值的，能让包家给自己买单，那也算是件值得开心的事了。这就完了，真是软蛋呐！就在甄洛贵准备举手要出价时，突然一道陌生的声音从扬声器里传了出来。20亿。包通还想继续加价，被一直没有出过声的包银天拦了下来。长点脑子，已经议价，而且楼上的人我们不能得罪。拍卖师等了一会儿，见彻底没有了加价的，直接一锤定音了。我有点事要办，就先走了，你们继续吧。叶晨，如果你办完事时间还早，也来参加爷爷的寿宴呗。还是昨天我们吃饭的那个酒店，还是那个房间？到时看情况吧。师叔祖，那玉牌真是您亲手雕出来的？是我雕的没错，包括之前你们要买的那鬼手大师玉牌也都是我雕的。我这么大费周折，就是想看看是谁将我的东西拿出来拍卖了。叶晨的一番话让玉刚和甄洛贵都呆住了。没想到之前流传出来的鬼手大师作品，竟然也是叶晨的。我好像只邀请了一位水城的叶先生。叶晨直接上前一步，一步直接将青年逼退2步。你不是鬼手大师，鬼手大师呢？您是叶晨先生吗？说吧，你是什么人？怎么会有我曾经的东西？叶先生，您不用怀疑我，更不要为难我，我只不过是个跑腿的。一个先天巅峰强者跑腿，还真是不简单呢。说重点吧，你主子是谁？最好能给我个满意答复，否则我可不管你的主子是谁。我的主人说了，1周内肯定会来见您。至于他的身份，他让我转达您一句话，然后让您猜一下他是谁。说吧，什么话？当年许诺的东西是不是想赖掉了？就这样一句话。当年许诺的东西，我许诺过的什么东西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主人说了，如果您要催眠或者逼问我的话，就让子轩当场自尽谢罪。叶晨眉头一皱，结合自己的玉牌雕刻，非这人随意的出手，还知道自己的催眠术的人可不多。灵光一闪，终于想起了一个人，原本的一丝恼火逐渐转变成了笑意。他现在在哪？为什么不直接来见我？看来叶先生猜到了。当然了，我们曾经可是磕过头拜过把子的亲兄妹。行了，直接告诉我他在哪吧。10年不见还和我玩什么躲猫猫，他不过来我就过去见他。您现在见不到主人，主人也不是故意和您躲猫猫，他说1周内会来见您，肯定有他自己的办法过来。叶晨听出了一点，他的主人现在应该受到了某种限制，根本不能自由外出。如果我逼问你信息，你会和我说更多吗？子轩的命死不足惜，但是我一旦透露更多，会危及我主人的安全和您的安全，所以子轩会在您逼问前自尽。算了，那我也不为难你了，和我说说玉牌的事情，这个可以吧？主人手里有很多您的玉牌，他想找您却没有其他办法，最后才让我到处散播您的玉牌，想通过这个来吸引您的注意，从而找过来。他找我是不是有什么困难想让我帮他？子轩没有回答，只是微微点了点头。你可以随时联系他吗？不能，每天只能在主人给我信息后，我和他联络一次，其余时间不方便。叶先生，我得走了，你有什么需要可以和我联系。对了，这块地仙衣，您如果需要可以送给您。将叶晨的电话和餐馆信息记下，将身边的一个皮箱递给叶晨，正是他花了20亿拍下的地仙皮，客气的离开了。现在才6点，这个时间去包家，估计包百姓他们都还没回家，正好我们在这吃点东西，然后我还有事去做。晚上9点，叶晨来到包家所在的别墅区，取出一部被他尘封了一段时间的黑色手机，拨打了一个电话。修罗，你终于出现了。一件事，京城包家是火神殿余孽，今晚会赶一些人，你们来善后吧。根本没给对方说第2句话的机会，直接挂断电话，关机将其又收了起来，轻车熟路的潜入别墅区。爸，明天就要竞拍我们的那批货了，真的要给金高丽3成的佣金吗？那金高丽算什么东西？如此狮子大开口，这家伙太黑了吧！没办法，他知道我们的身份，又不能灭杀的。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腐蚀他，将他彻底招揽到我们火神殿的行列。简单2句话，让叶晨彻底证实了他们的火神殿身份。早些休息吧，明天那批古货的拍卖收益要尽快转换成物资送回圣地，圣地加快建设完成，我们才有机会被召回上。叶晨一个闪身，飞快出手，在包百姓和包银天的肩胛脖梗处点了2下，包银天昏死过去，包百姓瞬间动弹不了。是你？你是什么人？我可是你们火神殿的老朋友，怎么你不认得我？你到底是谁？怎么知道火神殿？叶晨拿出怒目金刚的面具戴在了脸上。那这样呢？
修罗金刚，你竟然是修罗金刚！包百姓看到了那张在夜晚更加让人恐怖的金刚面具后，瞬间脸色就白了。火神殿惧怕修罗已经不是一天半天了。问你点事，能配合我吗？我配合，你会饶我不死吗？会的，修罗从来不骗人。那你想问什么？黑火岭的事情你知道吧？黑火岭的事，不是您追杀我们，最后我们神殿不得不转移了吗？还有什么事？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当初是谁陷害我，还从我身上取了种？什么意思？什么取种？你当真不知道这些事儿？真的不知道。妞妞，你知道吧？还有潜伏在水城3大家族中的人，是不是你们安排监视妞妞的？什么妞妞？什么潜伏在水城3大家族的人？我都不知道。这家伙真的不知道这些。叶晨直接一指点在包百姓的心口，随后包百姓表情也开始扭曲。修罗，你不讲信用，我如此配合，你还快解开我的穴道。说吧，你刚刚撒谎了。我没有。没有？那你和我说一下，你们包家的所有成员是不是都是火神殿余孽？寻味都是我神殿使徒。那你说说，你们如今的圣地在哪里？圣地就在……该死的！既然体内有禁制诅咒，这火神殿还真是谨慎，竟然将所谓的圣地位置设置了禁制，真是下了血本啊！这家伙不知道妞妞的存在，水城那批被真洛贵灭掉的人也和他们没关系。如果是这样，那暗中还有另外一批火神殿的人。叶晨上前抓起包银天手腕，直接一道能量对着包银天探插进去。竟然没有禁制了，没有被下探，你比你老子有骨气。你是修罗，你为什么会来我家？我来这里很奇怪吗？你们既然是火神殿余孽，应该就会想到有这么一天吧？你想逼问我信息的话，最好打消念头。我什么也不知道，就算知道也不会告诉你的。修罗又怎样？我包银天不怕你。既然这样，那我也就不和你啰嗦了。叶晨直接一指点在了包银天的额头，将其催眠。很快，包银天的目光出现了涣散。说吧，你认识叶晨和妞妞吗？不认识。你知道火神殿的秘密或者有什么计划吗？神殿圣地重启，大肆招揽强者渗透龙下各处，全力培养神子。10年后，神子灭杀修罗。培养什么神子？包银天说到这里时，猛然就惊醒过来了。叶晨清晰感受到包银天在说这句时，意识明显波动剧烈。叶晨一皱眉，抬手一掌，直接送他去见了他老子。片刻后，叶晨灭杀所有身上有武道气息的包家成员，催眠了一部分人，也没找到张青青的下落。看来这个女人有大问题，肯定是在包家有其他名字。张慧茹不会骗自己，那么问题肯定还在张青青这边。算了，就当清理一下火神殿的余孽了。叶晨也不担心误杀好人，能加入火神殿都是被严重洗过脑的。看了一眼2楼的位置，最终还是没能狠心去灭杀一个小孩子。希望你以后哪怕不做好人，也不要成为火神殿弟子吧。说完，身影一闪就离开了这栋别墅。就在叶晨离开别墅不到1分钟时，别墅内突然出现了一个十分淳朴的年轻女子，抱着昏睡中的包天琪从别墅后窗离开了。爸爸，我是你宝贝女儿妞妞啊。是吗？怎么证明你是我的宝贝闺女呢？我叫叶琪呀，你叫叶晨，我就是你闺女。妞妞很认真的说道。叶晨笑了笑，故意说明天回去，想给小丫头一个小惊喜。吃饭吧，吃完了就和我回水城。妞妞母亲那边的线索基本还是没有得到明确，就目前而言，找到张青青成为了重点。修罗大人，首先很抱歉，查了一下你的外用电话，实在是您的电话打不通。说重点。是这样的，和您汇报一下包家余孽的后续事情。这种事有什么需要汇报的？你们是第一次做吗？您听我汇报完，我们在安顿余孽家属时，发现有个重要人物不在了。叶晨眉头微微一挑，有个叫白青的女人漏网了，她是火神殿中的一个重要人物。白青，张青青。是的，白青的本名就是张青青。据我们的调查得知，张青青的身份包家也不了解，她在火神殿的存在也是比较特殊的。确实很特殊呢。要说这个特殊组织还真是强大，这样的事情都能查到。叶晨早就知道这一点，但是他从开始就没想过让他们帮忙查看任何消息。其实修罗，我们可以帮你查出您女儿母亲的消息，甚至还有你想象不到的消息，只要……停！如果你们还想继续保持合作，那就不要再动我的心思。叶晨只想和这些人保持利益合作，不想有任何其他的牵扯。好吧，那我就不多说了。这个白青的事情是堂主重点关注目标，所以并不是刻意给您的。那就继续说吧。张青青目前在什么地方？我们清点包家人员时，以为他已经被您灭杀，不过后来发现他不在，才启动了追查行动。本来已经消失的线索，突然在刚刚出现了。他带着那个男孩，似乎在躲避什么，判断他下一个行程目标应该是水城。他带了个男孩？什么男孩？包迎天的儿子包天琪。为什么要带他？其他孩子呢？其余孩子我们都收容了，唯独包天琪被带走了。你们打算怎么办？孩子我们是无所谓的，但是白青的身份很神秘特殊，必须将其带回堂内审问。他绝对知道火神殿圣地的很多秘密。张青青交给我，你们不要动他。是。就这样，如果我发现你们对张青青有动作，别怪我不讲情面。叶晨说完，直接挂了电话。如果张青青跑到水城，自己这边有浴缸和真洛贵的情况下，不到半天就能掌握所有信息，这女人为什么要带着包家的孩子来水城呢？妞妞该不会就是张青青所生吧？水城某个小区门口，一辆普通小轿车停下。慧茹姑姑，我是青青，我到你的小区门口了，
姑姑，这是我雇主的孩子，现在他家里遇了难，我暂时又不方便带着他，想让你帮忙带一段时间，过些天我就过来接走，您看行吗？你这孩子，我都说了，你有啥事姑姑都会帮你，先和我回家再说吧。真遇到困难，我也认识个大人物，求一下他也许能帮你。谢谢姑姑了，谁也帮不到我的，我真的没时间了，只要姑姑你愿意帮忙看几天孩子就行了。孩子叫龙修，今年3周岁。小修，这是你张姑奶，以后要听姑奶的话，知道吗？龙修满脸的难过模样看着张青青。青姨，你可要早些找到妈妈，然后来接我。青青，这孩子的妈妈和爸爸到底怎么了呀？其实他是包家的孩子，包家遭逢大难了，他爸爸被杀害了，妈妈失踪了。如果对别人透露他的真实身份，他可能也会有危险，所以我随便给他换了一个名字。啊，包家。姑姑，不要多传这些话，大家族的事情咱也搞不懂，帮我照顾好小修，拜托了，这里有些钱。姑姑现在不缺钱，你要办事的话身上得留点钱。我也不缺钱，姑姑你不拿的话。张青青的话还没说完呢，突然一只小手伸过来，直接将银行卡就抓了过去。给我吧。张青青匆匆招呼了一声就离开了。这孩子这么急火火的，不会真的有什么危险的事情吧？是啊，可危险了，有人追杀我们呢。张姑奶怕不怕？张慧茹突然感觉自己可能接了一个棘手的事。进入水城时，叶晨才想起来给陈老头打个电话，得知叶晨要安排个患者和家属在医馆小住几天。陈老头除了欢迎就是兴奋。车的备箱里有东西，你尽快拉回去处理一下吧，送给甄洛贵的礼物。针灸加上药剂的对症，丁建华的症状可以在1周内完全恢复了，剩下就是需要一段时间的身体恢复疗养了。我回去了，后天我会过来给丁建华最后一次针灸，期间有问题可以随时找我。叶大哥，俺和你去干活吧。餐厅至少还要2天才能开业，现在去了也没事，好好陪着你爹吧。叶晨，你今天没来，肯定后悔了。原本3天的拍卖会突然缩减成了2天，所以今天的上半场就出了珍宝。你猜猜是什么东西？想说就说，不想说就算了。珍宝出现也轮不到你手里。你这人实在无趣，就不能配合一下吗？如果没有拍卖会那些2楼包厢的神秘势力，相信以你现在的财力，肯定能拍下珍宝。也不知道拍卖行从哪弄来的一个炉子，说是传说中的炼丹炉，这不算什么，主要是这炉子是和一颗丹药捆绑的。你猜猜是什么丹药？从修真落寞时代开启后，曾经流传下来的很多修真者宝贝都跟着消失了，这其中就包括炼丹炉。如果真的是炼丹炉，那可是真正的珍宝，绝对比一般的丹药珍贵千百倍。是一颗真正的续命丹，最后被2楼那混账东西竟到了580亿给拍走了。你想办法联系一下那个竞拍成功的人，看看那个丹炉愿不愿意转手，如果愿意出手就帮我买下来，花多少钱回头我给你。你想要那个炉子，可是拍卖师都说了不确定真假，因为没有人会判别真假丹炉。我就能识别真假，如果是真的那对我就有大用途，你尽管去尝试。甄洛贵在听了叶晨这话，很快就反应过来了，双眼都爆发出浓浓的光彩。叶晨会炼丹，如果真的弄到丹炉，那自己岂不是有机会得到真正的丹药？我懂了，你放心，我拼了老命也把那炉子弄到手。挂断电话，叶晨确实有一点点后悔，早知道有可能是丹炉出现，就多等半天了。叶帝回来了。老大，你回来了。对了，云露那老东西可能要不行了。从云露吃了那颗伪续命丹到现在，已经超过半个月了。要不是因为云露经常来吃药膳，续命丹的副作用早就开始发作了。他们家来人了，一个叫云大的人来了，给我1张卡让我帮忙游说你，我可没收。嫂子不后悔，他们给你的绝对是很大一笔钱。叶帝，你小瞧嫂子呢。如果是以前，嫂子确实会心动，但是现在依依已经不用担心病的问题了。咱们的餐厅以后也能赚大钱，拿着那钱让叶帝去做违心的事儿，嫂子可做不出来。我可从来不会小瞧嫂子，你说的对，我们餐厅以后能赚的钱足够我们用度了，钱多了有时也未必就都是好事。老大，云家那老鬼真的要挂了吗？你有什么想法？那个想法不知道啊，感觉云老东西死了，对我兰家好像有好处呢。对了，老大，我爷爷说你回来的话，想请你到我们家去吃个饭。有什么名义吗？那个我爷爷说是感谢你帮我治病，其实我也知道，我爷爷还想让你给我奶奶看看病。我奶奶最近的病越来越严重了，连我这个最疼爱的孙子都不记得了。求求老大，你就跟我去一趟吧，帮个忙给我奶奶看看吧。蓝星突然就一副祈求模样看着叶晨，虽然动作有些做作，但是叶晨从他眼中看出了真正的哀求。我和你们兰家也算有缘分，这次也算是给你面子了，让你爷爷那边准备一下吧，晚上我们所有人一起过去。金宇能想象，以后餐厅来的客人肯定都会有些身份，自己和爱人去见识一下大家族，以后面对那些有身份的客人也能多一点底气。便点了点头。爷爷，我老大回来了，他说是给我面子才去咱家吃饭的，你得准备丰盛一点，别给孙子丢脸啊。临近妞妞放学时间，叶晨准备出门时，甄洛贵的电话再次打了过来。怎么样，到手了吗？对不起叶晨，那家伙太傲了，我出到200亿，那家伙都不卖，根本不是钱的问题。不卖就算了吧，我再想其他办法。虽然不卖，但是也让我拍了照片，并且提出一个条件，只要能完成条件，丹炉可以白送我们。什么条件？
对方想要克解一种红汞毒的药剂，应该是他们那边有人中了这种毒。叶晨，你听说过吗？叶晨一听红汞毒，双眼就微微一眯，他何止听过，甚至他自己曾经都中过这种毒，也是从那次之后，他的百毒不侵体质才被激活的。清楚对方是什么人吗？没说身份，神神秘秘的说完条件就走了，好像认定我们做不到一样。我看一下炉子的图片，然后给你回复。甄洛贵连忙将拍摄到细微的数十张图片传给叶晨，叶晨可以70%肯定这是一尊丹炉。想10分确定，还是要看到实物，检查炉子的气息以及阵法，给对方回信，告诉他们你有解毒办法，但是没有药剂，只能亲手给中毒者解毒。如果同意，就让他们到你的逍遥岛，记得必须将丹炉带上。好，我知道怎么做了。毕竟不了解对方的身份，这样可能会给你的逍遥岛带来一些危机或者麻烦。叶晨，你可不要这样说，没有你哪有现在的逍遥岛？而且我这些年其实也活得很无趣，很怀念以前那种刺激生活呢。那就这样，如果真有麻烦，我们一起应付。这个炉子对我确实很重要。好，不过说好了，如果是真的丹炉到手了，你得给我炼180炉的丹药。老龟我这辈子还没尝过真正的丹药是什么味道呢。只要你有高级药材提供，丹药管你吃到饱。叶晨一边给甄洛贵回电话，一边走出了门去接妞妞。查到张青青的线索了吗？这查到了，但是他已经走了。怎么回事？我们晚了。张青青昨天确实到过水城，就是您给我打电话之前，她直接见了张慧茹，然后扔下一个孩子给张慧茹照顾后就直接离开了。他将孩子留给张慧茹了？没错，是一个男孩，3岁。他离开后又返回了京城，最后汽车在大龙山边，人就失去了踪迹。差了1天的时间，想要追一个人，这种可能性几乎为零。张青青那边继续查行踪，至于那的孩子，就先让张慧茹带着吧。相信他们不会将孩子这样置之不理，有可能随时来人接走，所以盯紧点。张青青将包天琪留给张慧茹是什么意思？他绝对是了解妞妞身份的唯一知情人，可是为什么又将包家的小兔崽子救出来送到水城？就这样吧，也不要对张慧茹过多的盘问，她应该是什么也不知道的。好的，师叔祖。妞妞，你看，爸爸回来了。妞妞好想爸爸，你不是说明天才回来吗？爸爸也想妞妞啊，所以就提前回来接妞妞了。叶叔叔好。叶晨连忙空出一只手，抚了一下依依的小脑袋。小丫头这段时间的药剂没白喝，加上药膳的疗养，体质已经发生了很大的改变。叶琪家长，好几天不见了。甄老师好，也就3天没见，你没事吧？叶晨一眼就看得出来，这女孩至少有3天没好好休息了，心血都有些消耗了。我没事。那就好，要好好休息。这2天餐厅就会重新开业，记得过来捧场啊。肯定会去的。爸爸，你不会再出门了吧？没事，自然不出门。而且就算再出门，爸爸也尽量带着妞妞，好不好？那太好了，大人说话要算话。对了，爸爸给妞妞带礼物了吗？叶晨顿时表情一僵，这事儿他是真的忘了，好像离开时为了哄妞妞，自己真的许诺过。一看爸爸就是忘了，不过妞妞原谅你了，只要爸爸回来，妞妞也不想要什么礼物。妞妞对不起，礼物是爸爸忘了，不过晚上爸爸带你和依依去蓝心家做客怎么样？去蓝心哥哥家吗？好啊好啊，蓝心哥哥总说他有好多好玩的东西呢，我们要去看看。叶先生、钱老板、金老板，欢迎你们！老夫代表蓝家欢迎您的到来。蓝家安排得很周到，不但对叶晨几个大人热情招呼，甚至还有几个6、7岁的小孩子，很快就围上了妞妞和依依。蓝老太客气了，这么大的排场，叶某都有些胆怯了。叶先生太客气了，晚宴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的家宴都是自己家人亲手烹饪的，没有您这样的大厨手艺，等下可千万别介意。蓝老真是用心了，自己家人做的菜肴是餐厅厨师永远做不出的味道，我还是很喜欢的。叶晨见妞妞开心，怕蓝家人继续客气，也知道他们宴请自己的真正心思，索性直接挑明了。对了，蓝老，老夫人怎么没有出来一起吃饭呢？这个老婆子身体不太好，吃喝还需要人服侍，不太方便。没关系，都知道我懂点医术，我帮老夫人瞧一瞧吧。那就辛苦叶先生了。叶晨初步看了一下老夫人的情况，看了几眼，基本就已经断定了她的情况，忍不住微微皱眉了一下。叶先生，我妈这病，方印和朱导应该都看过吧？是的，方印医生说是老年痴呆，朱导大师也是如此说，都说这种病只能调理，针灸几次略有成效，但是很快又恢复原样。确实是老年痴呆，朱导这点还是不会看错的。难道老年痴呆真的就没有治疗办法了吗？老大，你肯定能治好，对不对？奶奶都不认识我了。小七别插嘴，我们主要是宴请叶先生，不是让他来为难的。这个病我们大家都知道是治不好的，能治，但是过程可能要漫长一些。能治就好，多长的时间我们都等得起。叶先生不愧是医圣之师，当得起真正的神医称号。准备一些药材吧，从明天开始，针灸要持续半个月左右，以后每天午后2点带老夫人去岐黄医馆一趟。好的，叶先生，您说要持续半个月，那然后呢？然后就是2种结果，要么我实力不足以治疗这个病，要么就是老夫人已经痊愈了。啊，这就是您说的漫长过程？蓝天直接傻眼了，本以为叶晨说的漫长过程要几个月甚至1年啥的，没想到就是仅仅半个月而已。饭局结束已经9点半钟，叶晨带妞妞刚刚回到出租房内，甄洛贵的电话又打了过来。对方本来是不信任我们，认为我们不可能有这实力，不过凭借老龟的3寸不烂之舌，他们同意先来试验一下。怎么试？他们明天会带着一个中毒者到逍遥岛，如果治疗有起色，他们才会送真正的中
你赶紧回来安排吧。正好这2天我还比较清闲，回来后还有别的事让你帮忙。什么叫帮忙？你有事尽管说，老龟我巴不得天天有事做。贱皮子！叶晨评贱了一句，然后就挂了电话。就在叶晨刚刚放下妞妞时，妈妈，我要妈妈。妞妞竟然做梦了，还是梦到了她妈妈。不管怎么样，还是要确定一下你的身份。妞妞终究会长大，不能让她连自己妈妈的模样和姓名都不知道。11点，叶晨易容成一个神态傲然的男子登陆逍遥岛。叶先生，等下我们怎么称呼您？我得提前和岛主通知一下。本人一仙门掌门贾一仙。一仙门贾一仙，不要怀疑什么，这身份可是真的。不过原本的贾一仙已经被我灭杀了。别墅门口站着2名穿着西装的男子，看2人的身形并没有多强壮，叶晨却从他们身上感受到了强悍的气息。这是贾一仙，你们要等的人。2个守门的听了陆放的话，目光盯着叶晨审视起来。看什么看？再不滚开，本一仙就回去了。请进。你得努力了，看那2个门卫都已经先天巅峰了。我也想啊，可惜卡在中期境界已经2年多了，连后期都达不到。我可能天赋就到这样了。你的天赋是没问题的，就是缺少极限磨练。这几年日子过得太安稳了，找机会我陪你练练。还是不辛苦您了，我找岛主和我练。没出息。这是贾一仙，你们要等的人。贾一仙，您来了。叶晨淡淡的招呼了一声，然后看向那名冷峻青年，就感觉出这青年的修为竟然达到炼气期，真正踏足了修者行列。我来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无名氏先生。贾一仙名字很响亮，就是不知道有没有真本事。区红汞毒而已，本一仙已经治愈过几例了，别废话了。丹炉带来了吗？治好它，证明你有治疗红汞毒的能力，丹炉自然就是你的了。然后还要给你们治疗另外一个，先治好这个再说。抱歉，看不到丹炉那就不用谈了。无名氏先生不用看我就是个中间人而已。贾一仙才是正主，我可没有办法说服他做什么。我让人将丹炉送进来。算你识趣，这是唯一的一次再和我搞一点虚的，你们就爱找谁就找谁去。叶晨上前，随后目光微微一凝。是丹炉错不了了，也许这丹炉已经几百年没有使用过，但是曾经肯定没少使用。那种高级灵药的香气已经渗透了炉体内，不会随着时间流逝而消失。看好了吗？不知道真假，看起来是挺漂亮的，就它吧。叶晨自然不会告诉他们自己已经确定了，甚至这时他都动了一点杀人越货的心思。随后想了想，治疗个中毒患者而已，也没必要给逍遥岛惹麻烦。那就开始你的治疗吧，这个只是试验你有没有能力治疗的。是吗？那你们准备了2个丹炉给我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治好这个中毒者炉子就归我，如果还要治疗另外一个，那你们就需要再准备1份丹炉给我了。这样说你明白吗？这可以开始你的治疗吧。叶晨心中直接冷笑了，对方干脆的同意，也让叶晨证实了眼前的实验者就是中毒者正主。如果是试验品，你应该想最快的看到效果吧？一次解毒治疗就可以，不过会伤及根本。如果想温和一些，没有后顾之忧，那就要3次，需要20天。当然要没有后顾之忧的。无名氏想都没想就选择了第2种方式。说完，似乎感觉自己反应太大了，又补充道：不管怎么样，这也是我们秦的人，我们不会让任何一个人受到伤害。一个秦字，如果是门派势力，是不会用姓氏开头的，带姓的90%都是家族势力了。甄洛贵将熬制好的药液送了过来，直接倒入了木桶内，原本清澈的水瞬间变成了黑褐色。随着药液倒入木桶之后，叶晨直接伸手进入水中，将2套针阵启动。叶晨只是观察了不到半分钟就不再理会。我只准备了第1次治疗的药材，所以剩余2次治疗的药材需要你们自己准备，1周时间，相信够你们准备药材了吧？没问题，等下将药材罗列出来就可以了。叶晨眼中露出一丝特殊的笑意，甄洛贵正巧看到叶晨的眼神，顿时对无名氏产生了一丝怜悯。青年注意到，原本木桶中黑褐色的液体已经变成了赤红色，和之前中毒者身上的颜色一样。此时身上的赤红色已经褪去了8、9成，颜色几乎和正常人也相差无几了。这真的见效了，这不是你想要的结果吗？贾一仙，请原谅我之前的怀疑和冒犯，你确实称得上一仙2字。今天就这样了，1周后再来第2次治疗，记得将药材准备好，至少要准备够8成。放心吧，只要世上还有的药材，保证一样不差的送到。叶晨微微一笑，然后转身离开了房间。甄洛贵紧随其后相送。叶晨再三叮嘱甄洛贵看好丹炉，不能让丹炉离开他的视线范围内。那个中毒者身份肯定不一般，他的实际修为已经有筑基期了，等下就会醒过来。虽然体内毒素影响了6成以上的实力，但是他们2个如果合起来对你不利，你还是挺危险的。我操！那么强大的存在还中毒了？我都中过红汞毒，这种毒源于天然，但是却被有心人收集使用了。这种毒无视修为，一旦被吸入什么境界都没用，只有想办法解毒了，小心处理那1桶水。这么邪乎？那你也不用担心这个，就你这点修为，还犯不上有人用红汞毒对付你。我感觉受到了极大的侮辱。别耍宝了，回去盯着他们吧。你也不能白白做这个中间人，也许能捞到一些好处。你不说我还真的忘了，这绝对是一只肥羊啊！你写的那些药材都不便宜吧？不是便宜或者贵事儿，而是很难收集，丹炉都要到手了，怎么也得搞点像样的药材吧？没错，我也得想法子收集一些好药材了。爸爸，我们去哪里玩啊？爸爸有点事要做，办完事带你们去游乐场好不好？你们和爸爸一起去，在那里等着爸爸可以吗？好啊，只要和爸爸一起，不去游乐场都可以。
你想怎么样？叶先生，救救我！我愿意付出我所有产业。你能做主了，你的那些儿女子孙同意你拿出全部产业吗？我好痛苦，他们不同意也得同意。我有60%股权和庄园都给你，我只想活下去。早知现在，何必当初呢？叶先生，你答应了吧？我真的受不了了。给你一线机会，再坚持1周吧。你故意想我痛苦而死，叶晨，你真的要这么绝吗？云露一听叶晨这话，甚至痛苦都忘了一般，直接怒吼起来，声音中带着浓浓的憎恨。叶晨微微一挑眉，直接挂了电话。这老东西，给你机会你也不中用啊！一路漫步行走，用了20多分钟才来到医馆。这不是妞妞和依依吗？今天他们休息，就带他们出来玩了。很快，众人逗弄起2个小丫头。让人有些惊奇的是，短短片刻，2个小丫头竟然和丁成武走得最亲近。小七哥，你别捏俺妹妹的脸，都被你捏变形了。也没用力啊。对了，你叫叶大哥，他们要叫你叔叔的，你怎么叫妹妹呢？叫哥哥，妞妞想叫哥哥。好，俺就是妞妞和依依的哥哥，以后谁欺负妞妞和依依，哥哥就帮你揍他们。这才第一次见面，还不到10分钟，丁成武和妞妞依依就好到这种程度了。叶晨有些惊讶的再次看了一眼丁成武，心中很快有了判断，是因为丁成武那颗纯粹的赤子之心和单纯眼神。叶晨在医馆给丁建华和蓝老夫人分别针灸了一番，时间已经临近11点，叶晨准备带着2个小丫头出去玩了。叶叔，俺可以一起去吗？想跟着就跟着吧，有你在还能帮我照看一下他们2个。太好了，栓柱哥哥可以和我们一起去玩了。叶先生，这是蓝氏集团的通用会员卡，带着出去玩方便很多。叶晨倒是没有拒绝，带着1大2小来到蓝天游乐场，看着入口处排着的长长队伍，妞妞有些懵，也有些小郁闷。成武，你带好依依跟着我。有会员卡吗？没有的话，这边不让进，去那边购票排队吧。我有这个可以吧？会员可以免票进去，不过1张卡只能是1个大人带1个孩子。大姐，我这是超级会员卡，可以多带人的，您再看看。你这小帅哥还真是能扯，我在这里好几年了，也没听说有什么超级 VIP。那边要是没有摄像，我是可以给你通融一下，但是，咦？一边说着，一边下意识地看了叶晨的会员卡，这一看还真被他发现了一些不同之处。小帅哥，你不会搞了假会员卡吧？这可是蓝家产业，被发现作假可是大事情。叶晨当即有些哭笑不得了，蓝鲸能给他假卡，这得开多大的玩笑？现在这人真是越来越不像话和大胆了，就为了讨几10块的门票，敢造假 VIP 卡，还是造蓝天集团的假，真是死字不知道怎么写了。你胡说啥？俺们用的绝对是真的，是蓝武叔给俺叶叔的卡。你是傻子就当别人是傻子嘛，还蓝武叔给你的卡，你是不是要说你那蓝武叔就是蓝家的五爷啊？你说俺是傻子，你找揍！坏叔叔，栓柱哥哥才不是傻子。小崽子，老公，你怎么了？我不知道啊，好像有东西砸到我的嘴了。大姐，你要是不能验证这张卡，我们就去买票吧。你等一下，我去给你问问售票处经理。管门的大姐见叶晨语气真诚，也不像逃票的人，就拿着卡片准备去询问一下。不行，我身为蓝天集团一员，绝对不能容忍他们用伪造卡占我们蓝天集团的便宜。甚至我怀疑就是他们刚刚用东西打我了，等下让保安将他抓起来送去惩卫处。蓝天有你这样的员工，真是丢人。你他们说什么？还敢诋毁我们蓝天集团？你这下事情更大了，你等着吧。叶晨的眼神越来越冷，孩子的分辨能力本来就差，这家伙的话很可能会让妞妞和依依都认为自己是用的假卡。妞妞别担心，这游乐园都是你蓝星哥哥家开的，他们不会给我们假卡。妞妞知道这个人是坏叔叔，妞妞才不信他的话。叶叔，俺可以揍他吗？现在你不能打架，除非以后真的有人威胁到了你的2个妹妹，那时就给我往死了揍他们。现在的他根本谈不上威胁。就在这时，那位去找经理的管门大姐急火火地跑了回来，身后还跟着一名同样脸色紧张的西装中年。总经理，就是这位小伙子的卡。叶先生您好，我是这处游乐场的管理处经理蓝冲，欢迎您的到来。之前是工人不认识这张卡，给您带来不便，还耽误了您的时间，请您原谅。总经理蓝冲对叶晨的这番态度，直接让周围人都傻眼了。也没耽搁什么，就是遇到苍蝇有些影响心情罢了，没有什么事我们可以进去了吧？当然可以，这是我的电话，您如果有任何需要，随时招呼我。帮个忙，别让这个人进来，免得我看着心烦。是，叶先生，以后您肯定再也看不到他了。蓝总，他打了我，打你了吗？总经理，当时我也在，我并没看见那位叶先生动手，可能是路边车子带过来的石头子打到他了。你是蓝天集团的员工？是的，蓝总，我在蓝天集团地产部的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就不是蓝天集团一员了。回头我会让程卫去找你，询问诬陷蓝家贵客的事情。不要啊，蓝总，我错了，我下次不敢了。不得不说，小孩子玩游戏的经历绝对和女人逛街有的一拼。从进来游乐场，一直到2个小丫头玩到尽兴，足足过了4个小时。不玩了吗？不玩了，依依和妞妞有点饿了。妞妞有些不好意思的样子，说话时目光还向不远处一个甜点屋看了一下。叶晨秒懂，带着丁成武和依依就走向甜点屋。
你们一个一个来，叫我一声龙哥，就能领一份甜点。听到这个声音，叶晨表情猛然变化了一下。他听出这个龙哥的声音就是包家的小霸王包天齐。爸爸，这是怎么回事呀？这有个小朋友要请客，不过要叫他哥哥才行。真的吗？那太好了，我们可以不花钱吃甜点了。你们大人想吃也可以叫我龙哥，一样给你们一份，都是龙哥买单。小家伙，你的家长呢？你这么拿大人的卡消费，小心回家挨板子。什么大人的卡？这是本少自己的卡，自己的钱，本少开心就消费，谁敢打我？啊，是个小弟弟呢，我可不要叫他哥哥了。什么小弟弟？我肯定比你大，你叫我哥哥，我给你2份甜点。你几岁？我马上4岁了，你肯定比我小，你要叫我姐姐。我也马上4岁，我长得比你高，所以你应该叫我哥哥。我不叫，我也不要你的甜点，我爸爸能给我买。哼，一看就是小孩子，我都不靠大人，什么都能自己做。我也自己都能做。你不能，我自己有钱花，可以自己买好吃的，你有吗？妞妞这次被说住了，关键他真的没钱啊。妞妞不和他一般见识，他有钱也不是他自己赚的，同样也是他爸妈给的。爸爸给你们买甜点，小子，赶紧去找你爸妈吧，到处乱跑，小心被人给你卖了。要你管！哼！叶晨想直接给张慧茹打个电话问问怎么回事，但是想了一下又感觉不合适。张慧茹也不知道自己知道他收留了包天齐，如果直接打电话过去，很可能会让张慧茹多想什么。叶晨几人坐下后，包天齐似乎越想越不服气，最后端着一份甜点也凑到叶晨几人桌前。你叫我哥哥，我请你吃更多好吃的。我才不会上你的当，你就是比我小，你叫我姐姐，我也可以请你吃我的甜薯。不行，你就得叫我哥哥，你和他都做我的小弟，我带你们吃香的喝辣的。我是女孩子，不能做小弟。小子，你叫什么？想和别人说话，是不是要先介绍一下自己？对呀，你没有礼貌，和别人说话前要先做自我介绍的。我叫叶琪，你呢？我叫秦依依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才不需要礼貌，不过既然你们想知道，那我就大方告诉你们吧，我叫龙修。这小子撒谎有一套，报假名字都没有一点犹豫和迟疑，要不是之前自己就见过他，可能都会相信了。不过听起来比那包天齐顺耳多了。你来评理，我比他长得高大，我是哥哥对不对？和大人说话连个礼貌称呼都不叫，你爸妈没教过你吗？要你管，你就说我是不是哥哥。小子，你回去问问你父母的生日，我就告诉你谁是哥哥或者谁是姐姐。叶晨知道他找不到父母，就是故意刺激这小子，想试试看能不能从这小子嘴里听到点什么。你这狗东西，欺负我爸妈不在身边，哼！你个小兔崽子，敢骂人，必须找到你家大人，让他过来赔礼道歉。丁成武直接起身去抓这小子，结果一伸手去抓龙修的肩膀时，突然这小子身体微微一个侧身，完美的躲过了丁成武的大手。大笨蛋，抓不到我，小爷我可是会功夫的。哇，龙修小弟弟好厉害，拴住哥哥都抓不到。叶晨微微一笑，这小丫头这时候还惦记着当姐姐呢。坏人要抓小孩子了，快来人啊！本来看见一个少年抓一个小孩子，都以为是在玩游戏呢，结果龙修这小子感觉实在摆脱不了丁成武的抓捕，干脆就用出了小孩子的绝招。听这么一喊，周围顿时有人想上前制止丁成武。不用担心，我朋友家的孩子偷着跑出来了，小子太调皮了。龙修，你要是再胡闹，直接给你送城卫出去，然后让你家人来带你回去，以后就将你锁在笼子里。嘿，谁认识你啊？你就是大坏蛋！也正在这个时候，叶晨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。师叔组不好了，张慧茹身边那个孩子逃跑了，给张慧茹气坏了，寻求了安顿他的人帮忙寻找呢。告诉他不用担心着急了，我这边正巧在蓝天游乐场遇到了一个叫龙修的小孩子。你是别人送到张慧茹那里的孩子吧？他已经报了城卫，到处找你呢。这次看你还有什么理由跑？龙修一愣，没想到这个看着就不顺眼的坏东西，竟然真的认识那个张姑奶。爸爸，你说的是张姨娘吗？她是张姨娘的亲戚吗？龙修弟弟，你真是张姨娘的亲戚吗？我和张姨娘可好了呢。你才弟弟，我比你大，你得叫我哥哥。赶紧让傻大哥放开我，我要回家。这小子虽然混蛋胡闹，但是绝对聪明，竟然从来不会提包家半个字。我们送你回家。对，我和爸爸送你回家，我都好几天没看到张姨娘了。叶先生，您真的遇到个叫龙修的孩子啊？别着急了，张大姐，孩子就在我身边，这是谁家孩子啊？这就是我在包家那个亲戚托付给我的，说是他家遇到了问题，让我临时帮着照看几天。今天周末本来我没事，我就想着他随便转一转，结果我遇到同事说了几句话，转身这孩子就没影了。好了，张姐，你也不用生气了，跟着我你也不用担心，晚一点就给他送回去，妞妞也想你了呢。好，有叶先生带着，我自然很放心。那晚一点您到家里来吃饭吧。我知道，我们现在。张大姐，有些话就不用说了，晚一点见面再聊。原来你叫妞妞，好难听的名字。你胡说，才不难听。妞妞是我的小名，你连小名都没有吗？谁说我没有小名？我妈妈叫我。我为什么要告诉你？这小子的妈妈似乎有点神秘啊，在包家时也没有见到。为什么是张青青带着小子出来，还要交付给张慧茹帮带呢？走吧，
爸爸带你们先去一个地方，然后再送她回家。离开游乐园，来到当初赵家给他的别墅。妞妞想吃什么，爸爸给你做。太好了，爸爸做什么妞妞都喜欢吃，让龙修也尝尝。他和我打赌了，他要是说好吃，以后就叫我姐姐呢。不好吃的话，你就叫我哥哥，还有依依也要叫，以后我是你们的老大。好，小孩子说话要算话。叶晨被妞妞的话逗笑了，小孩子之间的聊天有时真的很有趣。爸爸，这是谁家呀？是我们的家，你要是喜欢的话，我们以后就住在这边。哇，那妞妞上幼儿园会好远，也不能每天去餐厅吃饭和依依一起玩了。你还上幼儿园，那里是不是有很多小孩子？是啊，你连幼儿园都没上吗？我正要去上呢。哎呀，你真的没去幼儿园，那你真可怜呢。我才不可怜，一群小孩子有什么好的，我还不稀罕去了呢。爸爸只是说一下，如果你真的不喜欢，我们就不住这边。这个给你，我要在这买一个房间，然后和妞妞一起去上幼儿园。你要在这里住，还要去幼儿园？对，我给你钱，以后你照顾我。小小年纪就知道拿钱砸人了，你这里有很多钱吗？不知道，反正是青姨给我的，怎么花都花不完的。你青姨是什么人啊？很有钱吗？她又去哪里了？不会是把你抛弃了，不回来接你了吧？你胡说，青姨不会抛下我，她是去，她肯定会来接我的，她是我妈妈的好朋友。这小子还真是够谨慎，这时候还能忍住。我去做饭，至于你想住这里是不可能了，因为我们也不住这边。大约15分钟左右，叶晨做了足足8道菜出来。张慧茹拎着2袋水果进来了。你这孩子真是太不懂事了，你知不知道姑奶会着急的？对不起。叶晨有些惊讶，这小子居然会道歉，原本的怒气也就消散了大半。知道错了就好，下次可不要这样了。你要是出个啥意外，我怎么和你青姨交代？先来吃饭吧，家饭菜凉了，边吃边说。吃饭喽，张姨娘快来！龙秀说爸爸做的菜好吃，他就要叫我姐姐呢。好吃，太好吃了。龙修有些鄙视丁成武，认为这傻大个肯定没吃过好吃的东西，同样夹了一块牛肉，直接塞进嘴里。太香太好吃了，都不要和我抢，这些都是我的。好吃吧，龙修弟弟？看到龙修的夸张反应，小丫头顿时开心的笑了，直接叫起了龙修弟弟。赶紧吃饭吧，再不吃都被他们吃光了。我没说好吃，依依妹妹，这个鸡蛋不好吃，我帮你吃。龙修见抢不过丁成武，也不和妞妞对抗，专门选中了依依这个软柿子。你现在说我爸爸做的菜好不好吃？还好吧，也不是特别好吃。你不讲信用，你耍赖，我和依依都不和你玩了。哼，对我们老师都说，撒谎和说话不算话的都不是好孩子。我才不当好孩子。不过男子汉大丈夫，说话肯定算话。今天算我输了，可以叫你姐姐。明天我们比别的东西，你们要是输了，就要叫我哥哥或者老大。那你先叫姐姐，我就答应明天和你比别的。龙修小脸纠结了3、4秒，最后有些不情不愿的叫了一声：“妞妞姐姐。”我呢？我呢？你不算，又没和你打赌。依依顿时嘟起了小嘴，满满的不开心。叶晨见时间不早了，就带着一群人离开了别墅。突然路口处进来一辆商务车，下来一名青年男子。叶先生好巧啊，在这里遇上了。小妞妞怎么不认识你云威伯伯了？这个青年正是云家的第3代长孙，云路的孙子云威。真的是巧合吗？好吧，我也懒得装了，我就是来找你的。听说我爷爷要将他的全部资产交给你，让你给他治病，是不是？是有这么一回事，你又是什么意思啊？我是来警告你的，不许给我爷爷治病，他已经老糊涂了，死了也就死了，哪怕遗产不给我们分，那也是我云家的产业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我还真的不太明白了，那可是你亲爷爷，你就这么想他死吗？他已经活得够久了，而且还想要将产业给你，这是绝对不可能的。他就算死了，产业也是我云家内部人瓜分。现在我说的够明白了吧？这样啊，那我明白了。你不让我给云路治疗，如果我不答应的话，你要怎么样？我知道你有赵家撑腰，甚至和玉城主也有点关系，医术厨艺都很高。但是别忘了，现在有钱才是最主要的。另外还有一个你永远不了解的世界和现实并存。如果你不按照我的话去做，我不介意多花些钱请一些人，你包括你身边的人都会。我明白你的意思了，你现在可以走了。我答应你不会治疗云路的。叶晨没让云威的话继续说下去，如果不是有2个小丫头在身边，他现在已经是死人了。算你聪明识趣，千万别给自己找麻烦。云威对叶晨的识趣很满意，说话时还用威胁的眼神看了一眼妞妞，然后转头回到了车上。叶叔，为啥不让俺揍他？以后有你打的时候，走吧，回去不要对别人说这件事。师叔祖，你有什么吩咐？我要云家消失。是云路那狗东西狗急跳墙惹恼你了？本来我也以为他会先动作呢，没想到是他孙子，细节就没必要说了。通知你是不想你为难，有个处理善后的心理准备。当时云路打电话被叶晨拒绝后，云路是想不顾一切的和叶晨鱼死网破，只是没想到他孙子先一步找到叶晨。我知道了，师叔祖，云家人您全杀了都可以，就是云家的产业能不能不要受到太大的波及？就业人员太多，如果直接崩溃，会引起不小的轰动。我让赵家和兰家帮忙接收过来，将影响压到最低吧。
谢谢师叔祖，还有什么需要弟子去做的吗？不用了。叶晨说完就挂了电话，然后翻出蓝天的电话拨打了过去。我想请蓝先生帮个忙。叶先生，您太客气了，但有所求，蓝天必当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狙击吞噬云家产业，能接收多少，最后都是你们的。叶晨说的比较隐晦，但蓝天却听得浑身发寒，又有些激动。这哪是请我们帮忙，根本就是给我蓝家送了一份大礼啊！随后叶晨又给赵海山打了电话，同样的意思。赵海山知道早晚都会有这么一天，很早就有所准备，只不过云露又严了命，让他的准备暂时搁置了一下。我明白了，我这边马上狙击云家的所有产业。云威前脚威胁完，叶晨马上就来到云家。我是来给云露治病的。该死的，云威这混蛋刚刚还说已经解决了，现在人家就找上门治病来了，肯定是警告的话起了反作用，否则这家伙也不会这么突然上门来治病。将云威给我叫回来，叶先生来了，云某有失远迎了。不用客气了，我是应了你父亲的邀请来给他治病的，条件也都说好了，带我过去吧。叶先生先到大厅歇息一下，我父亲那边喝了药，刚刚睡下。不对吧？刚刚云露还给我打电话了呢，我得打电话问问他，这是故意耍我吗？云大见叶晨要打电话，顿时顾不得许多了，对着云汉大声吼了起来：“约翰，给我制止他！”云汉来得挺快，回去的更快，其他人根本没有看清怎么回事。靠近叶晨的云汉就弓着身子飞了回去。我们云家怎么都是你这样的蠢货？叶晨，我们可以谈一下，只要你现在离开，我们可以给你钱。哦，给多少啊？这5亿。不行，治好云露，他答应给我60%的云家产业呢。那不可能。那就别谈了，我还是亲自去和云露谈吧。叶晨直接打断云大的话，故意加快了一丝脚步向前。该死的，我们花了那么多的钱，雇佣来的都是大爷吗？云家联系上了那个圈子，每月支付300万的薪资，请来5名强者。云大先生是在对我们不满吗？叶晨随意瞥了一眼，一个暗境巅峰，2个暗境后期，加上之前云威身边的2个后期，这阵容对于普通家族来说确实是很强大。张先生，我们怎么会对你们不满？只是有些着急而已，麻烦你将这个闹事的人拿下吧。收了酬劳自然是要干活的，不过我不希望云家再有一次背后议论我们，如果不满的话，我们随时都可以离开。2名暗境武者冷笑着走向叶晨，在2人接近叶晨还有3米距离时，叶晨目光淡淡看了2人一眼，随即开口吐出一个字：滚。2名武者刚要动怒，突然感觉一股泰山般的压力将他们笼罩，2人同时脸色变白，身体剧烈颤抖了2下，向着远处狂奔而去。你们2个给我滚回来！这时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叶晨看到云露来的电话，还对着云大示意了一下。张先生，不能让他通话。那张先生冲过来，本来是伸手去抢夺叶晨的电话，结果却像他主动将手腕伸到叶晨的手中一样。叶晨随意一握，张先生顿时感觉全身无力，同时手腕骨碎裂的剧痛袭来。还不去将你爷爷带走？你……张先生算是明白了，直接吓坏了。这他妈哪里是普通人，根本就是我没有资格探查对方的气息境界。云露，我在你家院子里，你儿子孙子都阻拦我，不让我去给你治病了。叶先生，您来给我治病了？本来是的，但是你的一群好儿孙似乎不太愿意，还要对我打杀。没办法，我现在准备回去了。叶晨说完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云大一群人还处于傻眼当中，他们眼中的超级强者在叶晨面前跟个小孩一样。爷爷快起来，我们离开这里。小九啊，你是爷爷最疼的孙子，遇到什么事了和爷爷说，爷爷给你做主。云露毕竟是老狐狸了，身体上的折磨并没有让他的脑子瘫痪。爷爷，我没问题，是你有问题，你得赶紧转移到别的地方去。我都要死的人了，还能有什么问题？是不是叶晨来家里了？带我去见叶晨，爷爷一旦病治好了，就将10%的股份转到你的名下。真的？那我的股份可比云威的要多很多了。没错，只要爷爷真的能治好病，也会继续扶持你。云威的混蛋是不是想阻止叶晨给我治病？是的，爷爷，其实我是不想的，但是我爸和大伯他们都不想给你治病了，云威还去警告了叶晨。这混蛋，一群混蛋蠢货呀！就算想动手，也不能明着来呀！快带我过去，不能让叶晨这么走了。爷爷的病就指望他呢，你的股份回头爷爷就给你。云露被云九扶着过来了，另一边云威急冲冲地赶了回来。叶晨，你他妈不守信用，信不信我现在就去将你女儿抓起来？叶晨眯眯眼，他来这里的主要目的其实就是为了这个云威。很好，云家的人差不多要聚齐了，真正的好戏也该开场了。老大，你要做什么？爸，哼，你们做的好事，我回头再跟你们算账。叶晨没有理会云露，而是看向云威。你将刚刚的话再说一遍。说一遍又怎么样？你他妈答应我的事，竟然回头就反悔了。看来我是对你太仁慈了。等下我就让人……云威，你给我闭嘴！你也闭嘴！你知道吗？如果你只是简单的让我不给云露治病，我真的会很好的答应你。但是你千不该万不该，竟然用我女儿做威胁。叶晨眼中爆发出浓浓的杀机，这些杀机直接针对云威笼罩过去。叶先生息怒，您放心，有我在，云家人不会做出威胁你的事情，更不会对妞妞有任何危险。我可以给你治病，不过你也别高兴得太早，之前条件还算数吧？当然算，我的股份全都给你，包括这座庄园也是您的。爸，我们不同意，你不能这样。对，爷爷你已经不行了，也要为我们着想一下啊，那可是80多亿的价值，就算治好你，你也活不了几年啊。
你们都给我闭嘴！想我死？就算我死了，我也不会让你们这些孽子孽孙得到我的一分产业。云露用力过猛，加上气急的原因，身体剧烈痉挛，仿佛羊癫疯发作一般。叶晨可不会让云露这时掉链子挂掉，翻手取出2枚银针，快速在云露的眉心和心口刺了进去，效果立竿见影，云露很快就平静下来。叶先生果然神医，不用拍马屁了，我不想你死的时候，你想死也死不了，这只是暂时帮你控制了一下而已。看来你们是真的不想舍弃这些产业，那我还可以再给你们一个方法，不要你们的一分一毫。叶先生需要什么条件？尽管说。很简单，我要云威死，用他的命换你的命。你做梦，想让我儿子死，我先弄死你！云威原本从无尽恐惧中恢复了一些，听到叶晨要他死的话，脸色再次发白。你能保证说话算话，一命换一命？爸，你真的想用你孙子的命换自己的命？我说话当然算话，只要云威死，你的命就能保住了。叶晨眼神微微一眯，自己期待的好戏就这么开场了。我老了，什么也做不了了，只想无病无痛的多活几年。此事之后，我的股份平分给剩下的人。爸，你有什么样的决定，我都支持您，只要您身体健康。爷爷，我们都希望您能健康。你们都不是人，小薇可是云家的长孙，是你们的侄儿和哥哥呀。这些云家人的反应已经十分明显了，全部愿意用云威的死换云露的老命。你们都是畜生，想我儿子死，我不会让你们得逞的。这家伙大吼一声之后，直接冲到云露面前，伸手就卡住了云露的脖子，疯狂用力掐了下去。三叔放手，爷爷会被你掐死的。云大等人发现云老三的行为后，纷纷上前要拉开他，一群人直接打起来，乱成一堆。云九，你该死，敢打我爸，我打死你！云威，住手！再打小九真的要被你打死了。死，我就是让他死。叶晨没有理会云威的疯狂，注意力看着云露的状态。云九被云威疯狂打击，此时已经断气了。云威打了好几拳，发现云九没了气息，才停下了动作。我真的打他了。云威，你这畜生居然打死了你弟弟！滚开！你们开始就想要我死，他还打死了我爸，死了活该。叶晨，你不是想云威死吗？我们全部同意了，你赶紧打他吧。云威被云大的话提醒了一下，微微僵硬着头转向叶晨。我不想和你斗了，你现在走，我们的恩怨一笔勾销。你不想斗？你以为我要你死的话是开玩笑的？叶晨冷冷一笑，然后取出手机就拨打了玉当的电话。我在云家亲眼看到云威杀了人，你派程卫过来处置一下吧。你报了程卫？你杀了人，报给程卫不是应该的吗？你爷爷也要死了。听到叶晨这话，云家人都看向奄奄一息的云露，一时间表情都有些复杂。怎么，你们都没人想要挽救一下你们爷爷或者父亲的老命吗？云家人你看我，我看你，最后集体沉默，没有一个人看向云露。趁着所有人关注云露的时候，云威脱离了人群，准备收拾一些东西逃跑。这老家伙还能再做出一点贡献，让他再多看一眼这个世界，看看他去了一趟鬼门关后有没有什么觉悟。叶晨上前将2枚银针取出，又重新给云露扎了2下。感觉怎么样？谢谢你叶先生，鬼门关一趟，我感觉一切都无所谓了。不用谢了，其实一切原本可以不这样的。是啊，一步错步不错，从开始我们云家就做错了，这算是咎由自取，自己作孽吧。确实是你们自己作孽。如果你们在武田死后，你们对我女儿能稍微多一点关心和照顾，那么现在的结果就是另一番场景了。可惜现在说什么都已经晚了。叶先生，能不能念在云家收留了妞妞3年的情分上，给云家留下一点活路？如果用你的命换我答应你的条件，你愿意吗？愿意。刚刚我到了鬼门关走了一圈，已经什么都想通了。毕竟都是我的种，虽然都想我死，但是我还是想给云家留些后。我答应你，除了云威，剩下的云家人都可以活下去，但是只能做普通人，想要继续富贵的生活是绝不可能了。你凭什么决定我们的以后？没有了我父亲，我们云家依旧是水城3大家族。畜生，你已经为他们做的够多了，趁着最后1个小时，给自己处理一下后事吧。叶晨想让我们过普通人生活，那是绝对不可能的。就算没有老东西的产业，我们依旧能过得很富足。过了今晚，如果你云大的身价还能过万，我叶晨直接跟你姓。叶先生，我将我所有的产业都转给你，包括庄园的所有权，能不能多换2天健康的身体？多几天和1个小时对你有什么区别吗？落叶归根，我想回到我家的祖地。叶晨明白了，这老东西是想回他家的祖地等死，那样还能被那边的人安葬一下。想了一下，最后点了点头，给你1周的命，并且还能让你活动自如。谢谢叶先生，我真的好后悔当初对家人的放纵，还有后期对您的态度。不用说这些了，再怎么煽情，我也不会心软给予你更多了。去将产业权转给蓝家和金城赵家吧。转给他们？为什么你不要？我为什么要？我可不想以后背上一个巧取豪夺的名声。虽然这是我和你以条件交换的，但是说实话，我真瞧不起你这点产业。叶先生，您是稍等我一下，还是和我一起到房内处理股权的转让契约？需要一点时间。你去处理吧，我在外面等你就好。我相信你不会搞什么花样了。很快，城卫总长赵刚带着一队人过来了。叶先生，这里是我名下所有产业和庄园的转让契约，您查收一下。我只是带走一位老仆和几天的生活用度费用，其他人我已经解散了。叶晨没有说什么，甚至也没有查看这些转让契约。那就这样，祝你一路顺风了。
叶晨离开云家庄园，第一时间就给蓝天和赵海山分别打了一个电话，告诉两人全部分给他们两家，附带条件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对云大必须下手狠一些。一行人走到餐厅门前时，一道小小的身影从一旁跳出来。妞妞依依，你们一定是懒床了，我都在这里等你们好一会儿了。哎呀，龙修弟弟，你怎么来了呀？龙修本来还很兴奋，但是听到妞妞叫自己龙修弟弟，顿时小脸就沉了下来。已经过了昨天，今天我不是弟弟了，我今天会是你们的龙哥哥。今天我和依依去上学呢，你自己在家玩吧，我们不和你玩了。我也去上学啊，就去你们的幼儿园。你也去我们幼儿园上学？我也是没办法了，这孩子威胁我，如果不送他去妞妞他们的幼儿园，他找到机会就会再次翘家。这小兔崽子真是太不像话了，竟然还威胁人。我们今天在比，谁输了谁就是妹妹。比就比，你说比什么吧？我们现在就比谁跑得快，从这里到那个路口，谁先到谁就赢了。比就比，爸爸还有张姨娘，你们给我们当裁判好不好？好，小心点别跑摔了。随后两个小家伙正式开始比试，叶晨也很正规的帮着他们喊了一声开始。全程不长，50秒后龙修就到了终点，妞妞落后了将近5米。我就说我一定会赢，快叫我龙修哥哥。今天你赢了，明天我们还要继续比试，但是明天比什么要我说了算。好啊，反正比什么你都会输，你就等着一直叫哥哥吧，以后哥哥带你们称霸江湖。还称霸江湖？我看你也就称霸幼儿园，你可是练过功夫基础的，跑赢一个小女孩有什么得意的？你能看出来，那你也会功夫吗？会啊，功夫有啥了不起的？爸爸，你教妞妞功夫呗，练了功夫我就能打败龙修，然后一直做他的姐姐了。妞妞想学，爸爸当然会教你，不过学功夫很辛苦，而且要先打基础。妞妞不怕辛苦，妞妞会好好打基础，一定会练好功夫。就这样，两个小孩子一边斗嘴，一边前行去幼儿园。叶先生，云家真的散了吗？叶晨没有多说，只是微微点头。张姐也别乱猜了，确实是我干的。我就知道叶先生有大能力，而我也知道云家有些人做的事早晚会遭报应，没想到会来得这么快。叶先生，云家的剩余产业都被我和赵家主完全消化掉了。云家剩余的那些人，如果不想被抓起来，还需要还上一些债务，肯定不会让他们从云家带走1分钱的。辛苦蓝先生了，就按照之前说的那样，云家的产业你们两家商议着解决吧。叶先生，您太客气了，帮您做这点事儿不值一提，而且有云路的那6成股权辅助，我们也没有什么损失股份的事情，我们收下也就收下了。但是有一样东西我们都不能收。什么东西？是关于云家庄园的事情。您一定没看清云路的庄园转让契约，契约明确的标注，只有叶奇有资格决定庄园的最终归属。理论上来讲，您都无法决定什么。妞妞在没满18岁时，她只能拥有庄园，也无法出售或者转让。云路这老东西临死也想给自己搞点事情，那庄园就先放着吧，随后我再想办法处置。叶晨送完孩子回到餐厅，赵海山和赵杰这对爷孙就在餐厅等着了。恭喜叶老板，依依餐厅开业大吉！谢谢赵姥姥，这么大老远的还跑过来。叶晨，我还得向你赔个不是，你上次送我的字被孙老家伙拍照传到了龙城那边，那边人查到我这了，我才知道这事儿。我看用不了多久就能查到你本人了。你说晚了，他们已经知道我的电话了。很快，蓝老爷子和蓝晶、城主玉刚、甄洛贵也相继而来。叶晨这边正招呼着又来了3个人。孙老头，你怎么会来？赵哥也在啊，我们这是凑巧遇到了。这位是龙城书法总协会的会长千金无觅，也是总协会的总理事。和他们解释什么？我来找叶晨的。就在这时，又传来一道略显苍老但是中气十足的声音：恭喜叶先生餐厅开业大吉，邢天虎前来祝贺。方印代表家师龙城第一御医助师手前来恭贺依依餐厅开业大吉。感谢各位的到来，开业仓促，可能有很多照顾不周的地方，还请各位多多海涵。吴米本以为到这里报出身份就会被众星捧月一般的招待，没想到自己竟然被叶晨再次无视了，这让他对叶晨的恼恨再次翻倍了。这叶晨太嚣张了，方先生，你们御医部是有什么事想找他吗？没有啊，我就是来祝贺餐厅开业的。吴小姐有什么事儿吗？方医师，这叶晨仗着有点能力和人脉，也太嚣张了，根本不把我们当回事儿。难道你就没有一点想法？吴小姐有什么想法的？这里我看可都是大人物。大人物，一些地方的商业家族而已，也就邢天虎有点能量。只要方先生和我联合，这里所有人都是垃圾。方毅一脸无语，和吴咪带着孙老头和那个英俊青年走了进来。这位小姐，您到这边请坐，招呼不周，还请多担待。金老板不用招呼他，他是来找叶先生麻烦的。方医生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？你刚刚拉着我要和我联盟，想给叶先生一个难堪下马威，细节我都不用再说了吧？你可真是够愚蠢的女人，你根本不了解我和叶先生的真正关系，就来联盟我。这位小姐，今天是我们餐厅开业大吉的日子，不想闹什么不愉快，现在请你离开吧。一个小小餐厅也敢驱赶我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赶紧将叶晨叫出来，然后跟我走一趟。这蠢女人是梦游过来的吗？还是想把叶晨抓去当新郎？老甄别胡说，就他这样，怎么配得上叶先生？
你们是什么东西，敢对我指3道4？我可是龙城书法总协会的总理事吴咪，我爸是会长吴千画。我的天啊，吓死老子了！我得让叶晨多做点好吃的，给我压压惊。不说真落贵这个逍遥岛主，就算赵海山和蓝志天这样的商业家族，要说畏惧书法协会都是不可能的。老孙，你是跟着女人一起找叶先生麻烦了？赵哥，我可没有，他来之前可不是这样说的。怎么，你也有意见？我确实有意见，你来这边时告诉我说，就是想招叶先生加入协会当副会长的。可你现在这样，明显不是你说的那般。我的初衷并没有变，但是招揽这么一个没有任何名望的新人接任总书法协会任副会长，我不该好好审核一下他吗？我来是陪你请人的，可不是来和你胡闹的。大家都坐好熬，我老大已经做好菜了，马上开饭。这女人是哪位请来唱曲助兴的吗？小心别胡闹，这位可是龙城的大人物，来带叶先生去当书法协会副会长的。不是唱曲儿的，你脑子有病啊！我老大好好的厨师不干，去什么书法协会，还只是个副会长。你没睡醒就赶紧回去揉你的小白脸，接着睡去吧。你放肆，我还放5、6、7、8、9呢。一看你就是个小白脸，赶紧把你的主人带走，别影响我们餐厅的开业大吉。你一个当杂工的低贱杂种，竟敢这么对我们说话！一个女人说话如此难听，真是给吴老会长丢人了。目的，你就这样看着他们欺负我吗？你们是水城蓝家对吧？马上给咪咪道歉，否则3天内我让你们蓝家从商业家族中除名。谁在我餐厅撒野吹牛逼呢？你的面子还真不小，我好心好意的想给你一个远大前程，你竟然……滚！什么狗屁书法协会，也别再来打扰我。你想好了，这可是你成为人上人的最佳机会。书法协会的总部副会长，比你开一个餐厅当个厨师强了1000万倍。需要我找人把你丢出去吗？很好，等着吧，以后最好别去龙城，更别想在书法界崭露头角。还有你们蓝家等着破产吧。等一下，吴小姐这是要和我蓝家宣战了吗？宣战？你们还不配，就等着来自龙城穆家的打压吞噬吧。穆家吗？我蓝家等着。蓝老哥，这事儿我赵海山掺一脚，穆家是吧？打压实际的将我京城的赵家也捎带着，还有我们逍遥岛也凑个热闹。听说龙城人都很嚣张，今天一见果不其然呢。逍遥岛在龙下算是个比较特殊的存在，其他特权不说，就说实力，比很多家族都要强大很多。吴咪还想说点什么，但是那穆家青年却微微拉了他一下，在他耳边低声说了一句什么，他让吴咪带着不甘和愤怒出了餐厅。师叔祖，云家人想和您当面谈一下。他们还有什么想说的？他们想要回云家的庄园。云家庄园价值不菲，地理位置加上里面10几栋别墅，价值至少在30亿以上。他们想张张嘴就要回去，想要庄园也可以按照市价卖给他们。师叔祖，要不要将云家人送走？他们的意思，如果得不到庄园，就去中书状告您强取豪夺他们的家业。送走就不必了，我也算和云路达成了协议，他们想告我就让他们去告吧，就是他们以后不要再出现在水城了。我明白了，师叔祖。对了，师叔祖，现在庄园已经被清理出来了，您可以带小师姑直接住进去的。不知道妞妞对云家庄园有没有什么抵触？这件事我回头和妞妞商议一下。下午4点，叶晨把妞妞和依依接回餐厅。妞妞，爸爸和你商量一件事，你来决定一下好不好？好啊，爸爸要说什么呀？是这样，爸爸将云家庄园买下来了，你会喜欢住到那里吗？哇，爸爸你好厉害，那里以后就是我们的家了吗？妞妞如果喜欢我们就住过去，不喜欢的话我们还住在小家里。妞妞喜欢啊，妞妞可喜欢那里的广场了，还可以去看大海呢。妞妞还能自己天天去幼儿园，也认识路。要是依依也能一起的话，就更好了。那就让依依和你金姨也一起搬进去住吧。太好了，依依又可以和妞妞一起了。叶晨微笑地看着这一幕，他一直担心妞妞对云家庄园有些排斥，没想到根本就是自己多虑了。突然想到应该给这庄园改个名字了，直接给甄洛贵打了个电话，让陆放找个工匠将门口的云家庄园挖掉，换成业宅，再把庄园再好好清洗一遍，保证1天内给你分析一遍，明天晚上之前就让你带着小公主舒坦的住过去。这里的别墅你们随便选一栋，以后就是你们的住所了，就当你们以后成为餐厅员工的福利吧。叶叔，这是给俺们住的。你那副画卖了几个亿，给你安排一栋别墅也不过分吧？不管丁建华父子如何震惊甚至抗拒，最后还是被叶晨强硬的命令他们住下。叶先生，我有点事想和您说。有什么事尽管说吧。我想留在庄园内做个杂工或者看门的，您看可以吗？叶晨以为丁建华想和自己透露他的武者身份，然后请自己给他治疗损伤的经脉呢，没想到就是这么一点小事儿。就这点事儿？是啊，拴住以后跟着您，我也安心了。这里环境很好，我就打算一直在这里养老了。你年纪还不大，怎么就没有了一点斗志，不想回到原本的生活？原本的生活，这叶先生什么意思？丁建华先是一愣，随即眼中有一道光芒一闪而过，明显故作不解的样子问道：如果你真心想留下，也真心希望丁成武以后跟着我，那是不是应该主动坦白一些事情了？丁建华一直都很真诚的样子，但是却一直不主动说出他个人问题。有这一点在，叶晨也不愿意对他完全放弃警惕。现在这样问出来，也是给丁建华最后一次自动坦白的机会。我能感受到陆先生是武者，叶先生也是吗？武者算是吧，怎么了？知道丁建华还是准备向自己坦白了，心情还是很不错的。我原本也是。我知道你是武者，而且你还达到了先天中期的境界。10几年前的你也就30多岁，能达到先天境界，天赋也算是不错了。
他知道叶晨的医术超绝，甚至也相信叶晨是一名武者。但是叶晨直接看出他10几年前的禁忌，这绝对不是一般武者和医者能做到的。瞪大双眼，一副不敢置信的神色看着叶晨。您难道是修？这怎么可能？您才多大年纪？没有什么不可能的，起点不同而已。我的身份你就不用乱猜了，以后你肯定会知道的。我现在只问你一句，想不想恢复修为，找到你的仇家去报仇？仇家？我这辈子都没有希望复仇了，所以我没有这方面的想法。有这想法最好，我可以治好你的经脉损伤，甚至恢复你的修为。但是你以后只能是我叶宅的管家，不能给叶宅招来任何麻烦。我的意思你懂吗？丁建华豁然抬头看着叶晨，随即就明白了，这位叶先生显然已经超越了他的认知。也许自己这种让人绝望的情况，对叶先生来说根本就不算什么问题。我明白，我丁建华用自己父子2人的性命起誓，无论我恢复与否，以后都只是叶宅的人。叶先生可以完全放心，我不会主动去招惹任何外界势力。你有兴趣的话，我现在就和您说一下我和栓柱的所有经历。丁建华在极短时间内组织了一下语言后，直接发下了一个誓言。毕竟誓言对普通人来说相当于放屁，对于武者和修者却很严重。行了，现在我没有时间，回头有时间给你处理伤势时再细说吧。从今以后，你就是叶宅的管家了。一旁的陆放将这边的情况都看在眼里，没有任何惊讶，心里只有对丁建华的羡慕。能成为叶晨的追随者，那绝对是无数武者甚至修者的梦想。要不是我和甄洛贵的关系太好，我都想背叛逍遥岛追随叶晨了。好了，你们忙你们的。恭喜你了，丁兄。陆兄，我这喜从何而来？别装了，我也看出来了，叶先生是收了你做追随者，这就是你最大的喜了。以后你会慢慢知道你赚了多大的便宜。回到家，叶晨突然又想起一件事，就是关于那个吴咪和穆家青年的事情。那女人在餐厅开业时来捣乱，还辱骂我的人，这事绝不会就这么放过她。略微沉思了一下后，叶晨突然就有了一个想法，先是跟赵海山要了京城书法协会的孙老头的电话，然后又给玉刚吩咐了一件事，准备对付吴咪。做完这些，叶晨才安稳的去睡觉。叶先生，我来打扰您了。来人正是京城书法协会的会长孙吉海。晚上叶晨给他打了一个电话后，他今天处理了一上午的事情，下午就火急火燎的跑来了。孙会长、洪会长，你们也来了。杜贵表情多少有些苦涩和郁闷。昨晚叶晨突然给小龙打电话，让他退出龙城书法协会，最后杜贵协助小龙退出了书法协会，带着兄妹俩直接回到了水城。不知道叶先生将小龙招回来到底有什么事？几位知道什么吗？叶先生具体想做什么我不清楚，但是我肯定一点，和吴咪来这里搞事情有关系。什么？吴咪来搞事情了？具体怎么回事？孙会长和我们说说。孙吉海也没有隐瞒的必要，简要的说了一下吴咪到这里的行为。那该死的女人竟然威胁叶叔，我这样离开协会，真的有些便宜她了。不是便宜她，你叶叔这应该是想要教训书画总会，应该是怕连累到你，所以才提前让你退出来的。宏图一直没有说什么话，他是一个彻头彻尾的书法痴迷者，要不是城主派人强硬的吩咐，他根本不想来餐厅见什么叶晨。听到叶晨要报复书画总会时，脸上还是闪过一丝不可思议。叶晨出来时，餐厅内还有3桌客人，甄洛贵、玉刚几人也还在一桌。叶叔叔，嫂子，你带蓉蓉上楼，让她和妞妞依依一起玩吧，以后她和小龙也会住到庄园的。叶叔叔，妞妞和依依是谁呀？他们会喜欢蓉蓉吗？妞妞是你叶叔叔的女儿，依依是我女儿，和你都一般大，肯定会喜欢你的。金宇一边说着，一边将蓉蓉就带去了楼上。叶先生，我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们水城的书法协会会长宏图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就直接说正事了。吴咪的事情你们都知道了，本来我是懒得计较的，但是他当时辱骂了我的朋友，还威胁我说我在书法界永远没有立足之地。我对书法界原本没有什么兴趣，但是我这人有个不太好的习惯，就是受不得威胁，还比较记仇，所以我要在水城成立一个书画馆，针对所有龙城书画总会出来的书画作品进行打压。叶晨这话一出，玉刚和甄洛贵都是双眼闪亮，孙吉海和杜贵、小龙愣过之后，也是升起了浓浓的兴奋。只有宏图眉头越皱越紧。叶先生，我也退出龙城书画总会，加入您的书画馆，求你一定要同意。宏图正想着杜贵行为异常呢，结果很快又看到杜贵在兴奋之后直接宣布退出书画总会，竟然还带着哀求模样，对叶晨发出了请求。一时宏图也有些不解。如果你舍得龙城那边的地位，我这边也欢迎你，毕竟你在那边很多年了，对那边的情况比较了解。叶叔，那是不是你会教导我写字了？我不能经常去，偶尔会去看看，有问题可以问我。如果龙城那边有作品了，我也会去，你平时多体悟我给你的那个就可以了。叶晨，场地的问题我给你解决，我就要你的一幅字画。既然你这样说，那就便宜你了，就在红星区域内找一处宽敞安静的门店吧。没问题，这绝对又是赚了一笔，你可不能赖账，到时得按照我的想法给我写一幅字。甄洛贵嘿嘿一笑，有些得意。一旁的宏图彻底傻眼了。这些人是都有病了吗？随便一幅字就能换个店铺，对方还一副占了大便宜的模样。叶先生，我也离开书法协会，加入您的书画馆行吗？你舍得你那边的会长身份？我这可是什么都没有的小街边馆，书法协会那可是办公化的大协会。
狗屁大协会，现在总会那边有吴咪这样的总理事，根都要烂了。我也得罪了吴咪，回头他肯定也会处处给我下绊子，还不如主动退出来呢。你暂时也别退了。现在我来说一下找2位会长来的目的吧。我希望你们能和我的书画馆合作，一方面关注书法协会那边的情况，一边帮书画馆输送一些有书法和画作天赋的青少年。这样以后我们书画馆还能从青年一代彻底打败书画总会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和让我背叛出卖书法协会有什么区别？宏图本来还想着给城主一个面子，但是听完叶晨的话，直接大声拒绝了。洪会长忠心书法协会的气节让人佩服，但是书法协会给过你什么呢？你这么维护又为了什么呢？当然是给我们书法是一个好的交流平台，还有宗师老会长能给我们一些经验传授，这些你一个匆忙搭建起来的小馆子可能做到给我们。你说的这些，我们书画馆都有。还不等叶晨说话，杜贵就在一旁直接插话了。都有。书法师交流方面不提，有孙会长和你是不错的交流对象，但是宗师经验的传授你们怎么有？毕竟书法界已知的宗师只有老会长一个，都要和总会对立了，难不成还能将老会长都挖过来不成？看来你真是练书法练到自闭了。吴咪为什么来找叶先生麻烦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和这个有什么关系？你算了，给你看一样东西吧。孙杰海对宏图的性格也是无语了，看叶晨没有阻止的意思，干脆取出手机，将一张图片直接展示给宏图观看。啊，这是宗师作品，老会长又出新作品了，我怎么不知道？你看清落款再说话吧。叶晨赠予赵海山。叶晨，不用这么震惊，在你面前的就是一位活生生随手都可以写出宗师书法的存在。这不是做梦吧？这么年轻的书法宗师，你是怎么练出来的？现在可以考虑和我们合作了吗？合作，必须合作，我也愿意退出书法协会，以后到您的书画馆工作。看到宏图这反应，其余几人都面露微笑。对宏图这样书法成痴的存在，知道叶晨的宗师身份一显露，结果肯定就是这样。晚上8点半时，所有客人全部离开，只剩下了杜贵和成龙2兄妹。你们今晚既然已经找酒店了，那就先住一天。小龙和蓉蓉明天和我们一起搬去新地方住。爸爸，蓉蓉姐姐以后会和我们一起上学吗？那你自己问你蓉蓉姐姐，如果她想去的话就去啊，她以后也会和我们一起住在庄园里的。真的呀？那太好了，蓉蓉姐姐你也和我们一起去幼儿园吧，那样我们3个就能天天在一起了。我也喜欢妞妞妹妹和依依妹妹，我们以后天天在一起。成龙看到自己妹妹和妞妞依依这么和谐相处，他的脸上都露出了无限的温柔。约定好明天中午休息时一起搬家，然后众人就分开了。下午4点钟，叶晨前往幼儿园路上，突然一把匕首直直挥向叶晨。叶晨眼中寒光一闪而过，直接伸手抓住那把匕首，另一只手直接探出，快速抓向了对方的咽喉。对方的眼神看着叶晨没有丝毫杀气，除了一丝戏谑之外，竟然还有些红润要哭的迹象。你是子轩？看到杀手摘掉了帽子和口罩，叶晨再次惊喜。大哥，我终于找到你了，10年了，你这坏蛋师兄还能记得我？现在这不是见到了吗？你是受了什么委屈和大哥说？大哥绝对帮你。叶晨和子轩本该是师兄妹，2人小时候却拜了把子，都习惯兄妹相称了。我就知道找到大哥肯定会帮我的。说吧，遇到什么困难了？还是有谁欺负你了？大哥去弄死他。是我爷爷和我爸，你不能杀他们。还挺复杂。妞妞放学了，等接完他们回头慢慢说。妞妞放学，你帮朋友来接孩子吗？什么朋友家的？是你大哥我的女儿，小名妞妞，大名叶琪。臭师兄，你给我站住！说你怎么可以背着我娶媳妇的？我可没娶妻结婚，各种事情很复杂，回头再和你说。我真得接你侄女了，别乱说话。妞妞很聪明，也很敏感。子轩看着叶晨的背影，再次被他的话说懵了，随即脸色微微放松，跟着去幼儿园。叶先生您好。张姐好，这是我妹妹子轩。子轩这是张姐，以前都照顾过妞妞的。原来是叶先生妹妹，难怪长得这么漂亮。爸爸，蓉蓉姐姐明天可以来上学了吗？可以了，明天你们就能一起来了。妞妞长得太漂亮了，我是你爸爸的妹妹哦，你知道叫我什么吗？爸爸的妹妹，是真的吗？妞妞还有姑姑啊，真是太好了。姑姑来的匆忙忘带礼物了，咱们现在去选礼物吧。姑姑，我还有朋友呢。先别买什么礼物了，回去吃了饭再说。妞妞妹妹，我也跟你们一起去吃饭。妞妞小嘴微微一撇，没有理会龙修。显然今天2人的哥姐之争，妞妞又输了。2小家伙现在都有固定规律了，每天早晨见面就比一下。姑姑你好漂亮，龙修喜欢你。这小子从小就会讨女孩子的欢心，长大一定是个花花公子。回到叶宅。对了，你那个忠心的跟班呢？你说子轩啊，他在外面帮我跑别的事情呢。那是个不错的年轻人。大哥，你还是和小时候一样喜欢老气横秋。子轩比你都要大3岁呢。年纪能代表什么？水城的城主玉刚比我们年纪大2倍，他见到你还得叫师叔奶呢。这里的城主是我们午门弟子。没错，是你康金师侄的弟子。哦，我从离开山门也没有再见到过康金师侄了，他的弟子我更不认识了。午门现在后辈弟子不太多，有机会还是要多联络一下的。这话你好意思对我说呀？你才是下届午门掌门，这个事儿应该是你去做才对。时间还不到，我还有最后一件事没做完呢。那5个老东西都躲起来，不知道玩什么把戏。别带上我师傅，我师傅可是没事就和我联络的。
司师傅和你有联络，他在哪里？我只是说有联络，但是他没告诉过我他在哪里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他在哪里啊。不提他们了，提起就生气。说说你到底是怎么回事吧？以你的实力和智商，怎么能被家里人欺负？甚至听那个子轩说话，你遇到了很严重的危机问题。你得告诉我，现在你什么境界了？太低的话就不和你说了。金丹后期最近境界提升有些缓慢了。我的乖乖大哥，你真不愧是师傅口中的妖孽呀！你这修为，这都要赶上修炼过100年的师傅了。就算是金丹初期的修者，都已经被低级修者们称为老祖的存在了。你到底是怎么修炼的？我们的5位师傅，也只有大师傅达到了元婴期，也是目前修者界公认最强的一批人之一。天赋加努力呗，要么怎么能做你大哥呢？子轩小脸一阵发黑，有些恶狠狠。你要说天赋我承认，要说你努力，我是从来没发现过。嗨，说正事吧，我这点实力够不够帮你解决麻烦？基本是够了，我还以为这些年你就算厉害，最多也就是筑基呢。就现在你这实力，我爷爷见了你都得下跪磕头了。那感情好啊，是不是我陪你走一趟事情就能解决？也没有那么简单，现在也不是去吓唬我爷爷就可以的，主要还是另外一个世家。我爷爷和父亲想让我和另一个世家的少主成亲，到时候你就去帮我打败他们家，让他们知难而退。叶晨眨了眨眼，基本算是明白了子轩遇到的问题了。对方的势力比你家还要大，哪里的世家？蜀中朱家势力比我们子家肯定是大不少，否则我爷爷和父亲也不会逼着我联姻了。据说那朱家是有元婴强者，不过这个消息无法证实，只确定他家有7大金丹强者，家主已经达到了金丹巅峰，是真的。我不是怕对方的个人实力，而是担心影响太大。算了，你想怎么样大哥就怎么帮你，想什么时候过去，我这边就安排一下。不着急，我好不容易逃出来，怎么也得玩些天，还有1个月才到婚期呢，让我那些混蛋家人着急一段时间也好。子轩说起自己家人时，多少都是有些怨气的。家里人对你不好？当然不好，世家人无亲情，尤其我们女孩子，如果不是我自己还有些实力和顾及我师父，根本就不可能拖延到这一天了。就算这样，我依旧逃不了联姻的工具事实。我家呀，也就我弟弟和我妈对我还有些亲情了。那就离开吧，以后跟着大哥混，帮大哥在家带孩子也不错。大哥，你是不是也该和我说说妞妞的事情啊？咱们说好一起的打光棍的，结果你这突然连妞都有了。叶晨就知道这丫头不可能不问这件事，随后也不隐瞒任何事，从妞妞突然出现到他最近追查的结果一一说出。原来是这样，那我感觉大哥你也不用去找妞妞妈妈了。说说你的看法。没有什么看法呀，很显然的事情，妞妞的一切事都在她妈妈的掌控下，你不找她，时机到了，她肯定会来找你。你说那个张青青是不是和妞妞妈妈有关系吧？从种种迹象来看，都是这样表明的。张青青知道妞妞的存在，我判断她应该和妞妞母亲有关系。那不就完了吗？张青青到水城找张大姐，还扔下个孩子，她都知道，你肯定会知道这些事。我认为是在暗中向你传达一个信息，具体什么信息我还想不出来，但是可以肯定，妞妞母亲那边肯定是不方便现在出面。子轩一通帮叶晨分析，虽然有些地方比较含糊，但是叶晨却越听越感觉有道理。还要深谈时，书房门被咚咚敲响，同时传来妞妞的声音：“爸爸、姑姑、依依和蓉蓉都回家了，妞妞也要睡觉啦。”第二天中午时分，叶晨将自己易容成了假医仙的模样后，才和子轩说了此行的目的。什么？你要给中了红汞毒的人解毒？从片面言语中，我知道对方应该是个姓秦的世家人员。你猜对了，他们肯定是蜀中的秦家。叶晨突然想起子轩说的和他家联姻的那个世家了。蜀中秦家和你联姻的那个是蜀中朱家，这两者不会有什么关系吧？肯定是有关系的，但是蜀中太远，我们也无法具体了解他们之间的关系。我只听闻过蜀中秦家的准家主中了红汞毒，在修者界到处寻求治疗办法呢，没想到竟然跑到外界，还这么幸运的遇到了大哥你。看来是你说的秦家不会错了，我探查过那个中毒者，境界已经达到了筑基中期。大哥，你这下可抓到大鱼了，世家弟子还是准家主呢。报酬已经谈好了，就是一份丹炉，附带着一些药材。丹炉？是真的丹炉？当然是真的，否则你以为我会帮他解毒？那还行，至少不会赔了。如果能让秦家再欠你个人情，那就最好了。让他们欠人情，对你的事情会有帮助吗？应该会吧。如果只让你去帮我武力震慑，也是治标不治本。虽然子家对我不怎么样，但是我也不想子家破灭。那等下再说，欠人情不如要个干脆的要求，让他们必须去做。这无名氏最近几天没有什么特殊行为吧？没有，很守规矩，甚至很少离开酒店，最多也就是多了2个人，给他们送来了3箱药材。那很好。贾医仙你好，不知道这位姑娘是？我妹妹，陪我出来见识一下，如果有不方便，可以让她离开。没有什么不方便，贾医仙贾姑娘里面请。药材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请贾医仙过目检验。无名氏对2名炼器者摆了摆手，很快2人去了一个房内，搬出了3口大箱子。叶晨看了下里面的药材，内心一阵激动。不愧是世家，就这些药材可都不是普通药材，最低级的也都是生长了几十年的，甚至超过100年的也有部分，达到100年以上的就能达到准灵级了，品种再特殊一点的就能达到灵级。陆先生，把药材抬走就好治吧，药材齐全了，这次可以直接一次完成驱毒了。这次之后就能完全清除毒素了。上次你说要3次的呀？
本来是这样的，不过你们的药材准备挺齐全，还有中毒者这几天恢复的不错，再治疗一次，回去服用一些药剂就可以了。怎么不愿意早些解毒吗？还是不相信本医仙的医术？没有。叶晨准备开始针灸时，子轩在一旁嘴巴微微动作，显然是给叶晨传了什么话。叶晨突然停下动作，并且一副皱眉的样子。贾医仙有什么问题吗？我在想，有件事要不要和你说明白？当然要说明，我有权利知道我的所有问题。如果有其他要求，贾医仙也可以提出来。算了，还是告诉你吧，免得事后说我贾医仙的医术不行。中毒者本名秦观，一副皱眉的样子，顿时有些紧张了。因为你中的红汞毒时间超过了1个月，对你的丹田也产生了一定的侵蚀。就算我帮你把毒素都清除，你的丹田还是有损伤，境界至少掉落一个小层次，而且以后想要再恢复和晋升，基本是很难了。秦观在听到叶晨说起他的丹田和境界时，表情就已经发生了剧烈变化，最后直接忍不住惊呼起来。你竟然看出了我的修为境界？早就看出来了，只不过不愿意给自己惹麻烦而已。你现在应该关心的是你自己的问题，而不是我怎么看出来的。叶晨也算是一语惊醒了秦观，他可是秦家的准家主，现在就是中个毒都已经对地位岌岌可危了。如果毒驱除了，但是境界却掉落了，并且还很难再晋升，那后果可能比中毒还要严重很多。贾医仙，我自己都没有感觉，不知道怎么能验证你说的真假。还有，你能否解决这问题？自然能治，不过你就是无名氏先生送来的试验品，你恐怕在他眼里没有治疗的价值了。贾医仙，抱歉，之前因为身份比较敏感，所以没有如实相告。本人蜀中世家秦家秦观，他是我儿亲生。贾医仙，家父这次说的都是真实的。我没有不信，其实真假都无所谓，只要他的身份够分量就行了。秦观和秦生都明白了叶晨的意思，这是确定了他的身份够高的话，好下刀啊！贾医仙，您现在说一下吧，我怎么才能相信你说的情况是真的？确定能否解决？既然我提出来了，自然是有解决办法，也会让你自己发现问题。之所以要知道你的身份，就是因为治疗这情况的代价会很大。你身份不够治不治也就无所谓了，反正红汞毒已经解除，你的性命肯定是无忧的。最后要不要治，你自己说了算。想要证明我说的真假很简单，只需要你随着我的针灸线路内视一下自己的丹田就知道了。内视你会吧？贾医仙玩笑了，你也看出我是武者了，内视自然是会的。武者，你这人真是太不实诚了，这是怕我等下狮子大开口啊？秦观父子一听叶晨这话，顿时表情都再次微微一变，这是明显告诉他们，叶晨已经看出了他的修者身份。贾医仙到底是什么人？普通人不可能知道这些。在秦观父子眼中，叶晨根本就是没有一点修者气息的人，竟然看出了他们的身份，这不得不让他们想得更多了。你们知道这些有意义吗？我对于你们而言就是医生，给你治病救命的，你能付出报酬，我给你治好病，我们就结束交易，仅此而已。是我想多了，贾医仙确实不是普通人，之前有些得罪了。叶晨直接取出一枚银针，对着秦观的膻中穴，也就是中丹田位置刺了进去。顺着我的银针位置自己看吧。秦观连忙运转内视能力，向自己的丹田处探查。时间过去大约10几秒，秦观的表情就出现了剧烈变化，脸色瞬间变得惨白了。父亲怎么样？贾医仙说的没错，丹田已经受损被腐蚀了，不认真观察还真的发现不了。如果不处理掉，以后的境界修为真的再难提升了。贾医仙，求您给我医治，任何代价，只要我秦观付得起，绝对不会二话。好说，我们还是先驱毒吧，先把之前的交易完成，然后再谈你这丹田损伤的问题。好，一切听贾医仙安排。秦观在叶晨的允许下，直接运转了一下自己的真元，结果发现自己真的从原本的筑基后期跌落到了筑基中期。贾医仙，您说一下治疗条件吧。贾医仙，您说一下治疗条件吧。我还真没有什么特别想要的，这个还真有些难办了。秦观父子对视了一眼，都露出了一丝紧张。这种无求的情况最是难办。贾医仙，看起来你也不缺什么，要不这样，治疗需要什么材料，您说一下，我们自己准备，然后再给您200亿的辛苦费，如何？200亿？你们拍下续命丹就用了500多亿吧？而那只是让你续命，不能解毒，也不能修复你的丹田，我说的对吧？而且你们认为我会缺钱吗？秦观父子这次很干脆的摇头。这样吧，你们父子发个誓，就当今天这个条件欠着了，以后但凡我有事需要你们时，你们必须不顾一切代价的帮我去完成。父子2人顿时都脸色微变，这个条件誓言绝对比要他们1000亿还狠很多。不愿意的话就算了，我目前也是真的想不出任何想要的了，让我白白出力或者收点钱，我肯定是不会干的。反正你也死不了，保持现在这境界，你依旧是很强大的存在。秦观表情微微一僵，保持现在状态确实也算强大，但是对于他而言那是绝对不能甘心的。贾医仙，你看这样如何？誓约我们可以发，但是有一点必须说明，如果您要做的事会动摇甚至危及到我们的家族，那我们肯定不会去做的。叶晨就是给子轩找一个帮手，是要跟那个朱家对立的，秦家到时肯定会有所损伤，甚至会不会动摇他们秦家的根本，叶晨都不敢有半点保证。这样肯定是不行的，万一到时我提出说明条件，你都说会危及你家，然后就拒绝了，到时我找谁说理去？大哥，我看还是算了吧，他们这些人心眼子多着呢，我感觉就算他们发誓，对咱们也没有一点保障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给他的毒驱除，已经无形中得罪了给他下毒的那人？要是再帮他治好丹田伤，那个下毒人还不把你恨死啊？他们可都是修者，你这可是担着性命危险啊！叶晨一听之后，假装带着一丝忧虑点了点头。
小妹，你说的对，我开始都没想到这一点，我看还是算了，毒已经驱完，没有办法改变，至于疗伤就算了，我们走吧。两人一唱一和就要走了。慢着，你这条件我们需要认真考虑，涉及的事情太严重了。你别考虑了，是我多事了，开始就不应该提这件事。我们走了呀，你的毒已经驱除，我们的约定也就结束了。那个骡子我带走了。叶晨说完，也不等秦关再叫自己，拉着子轩就出了房门。爸，怎么办？还能怎办？这兄妹两人太诡异，也太神秘了。他们似乎有备而来，我感觉就是为了这个条件。要不然我们就将人抓回来，用那个女孩子当筹码，让她给您治疗。不行，那样就彻底交恶了。这个办法不能用。这个卡医仙给我的感觉太特殊，动枪的话，我感觉会砸了自己的脚。其实我们也不用都往坏处想，就算我们答应了他的条件也无妨。我们秦家虽然不是顶级世家，但是我们也不是弱者啊。他们想要的条件也未必就能大到危级世家，也许很容易就做到了呢。说的也有道理，也许就是我们自己想太多了。接下来的商议都逐渐往答应条件的方向谈论起来，彼此有那么一点心照不宣的味道。大哥，你的演技真好呢。你也不错呀，后来那番话很有力度。3个药箱和丹炉的大箱子放在码头后，叶晨探查左右无人时，一挥手，4个箱子就凭空消失了。哼，师傅师伯们真是太偏心，为啥只有你的武门戒有储物功呢？这个你可羡慕不来，你大哥我可是未来武门之主，这枚武门戒是我们开宗祖师留下的，世界上只有这一枚，也只有我才能使用。叶晨得意一笑，子轩再次撇嘴，不过眼中的羡慕嫉妒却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敬畏。随后两人驾车直接去了幼儿园，接上3个小丫头后，将他们送回了叶宅庄园，做了饭菜才返回了餐厅。你这家伙失踪这么久不联系，现在把我几百里招来，就是为了让我看你脸色啊！你帮我找关系，我还是要在水城当城尉。唉，你一个墨家大小姐，到处托关系都搞不定，我能有什么办法啊？你就不能老老实实的回京城，到那边想做城尉，还不是一句话的事情？不行，我就要在水城，就算不为了争那口气，也要为了这里的美食而留下。墨月很是严肃正经的说道。赵杰直接笑了，这家伙绝对的超级吃货。先吃饭吧，我现在和这里的大厨也比较熟悉了，等下介绍你认识一下。金鱼姐，叶晨现在忙完了吗？墨月原本正一脸享受的喝菌汤呢，突然听到赵杰说出的名字，顿时亚麻呆住。等等，你刚刚说谁？我说叶晨啊，就是这里的大厨。大厨叶晨，他多大年纪？叶晨才22岁呢，而且还很帅气哦，你可别认为年轻就不能是名厨。你干什么？他是不是就住在这后面的小区里？还有个很可爱的女儿叫妞妞。你早就认识叶晨？哼，果然是他，我要找他算账去。墨月此时已经十分确定这个叶晨就是害自己和搭档丢掉工作的人了，而且肯定是叶晨从中搞鬼，让他托关系都没有办法回归水城的队伍。等等，说明白怎么回事？难道你和叶晨有仇？没错，还是相当大的仇，要不是他，我也不会丢了工作。你一直说的那个怀疑杀人的家伙，又有很强大关系的人，害你当不成城尉的人就是叶晨啊？没错，你还要拦着我吗？对，我必须拦着你。如果你还想回到城尉工作，那就给我乖乖坐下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要帮他说话？你这家伙说什么呢？我这是在帮你。你要是怀疑我的话，那我们就有劲吧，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。墨月瞪着赵杰几秒钟，最后还是气呼呼地坐了下来。他也相信从小一起的姐妹，怎么也不会胳膊肘往外帮别人坑自己。这时金鱼已经听明白了事情缘由，直接转身就进了厨房，对叶晨说了墨月的事情。他和赵杰是朋友？是啊，他来过我们餐厅几次了，第一次就是赵杰妹子带过来的呢。没事，就是一点小误会，等下我忙完了去处理吧。和赵杰一起来吃饭的人，居然是前段时间调查叶晨被叶晨丢出去的城卫人员。我要找他算账去。如果你还想回到城卫工作，那就给我乖乖坐下。你怎么一直说他的好话？你不会是喜欢他吧？你别胡说，其实叶晨就是我爷爷的救命恩人。什么？他怎么会是赵爷爷的救命恩人呢？你忘了我爷爷之前得癌症的事情了？当然知道啊，后来被一位神医治好了。我爸爸那边还说呢，哪天要求赵爷爷给引荐一下那位神医，给我爷爷检查一下子身体呢。检查身体请神医，亏你家人想得出来。我可和你说，最好别到处宣扬叶晨的事情，否则我爷爷都得骂我。治好我爷爷的人就是叶晨。什么？他就是那个神医？这怎么可能？不信就算了，叶晨的天才你永远想不到，他还是……算了，不和你说了，怕你喜欢上他。开什么玩笑？我会喜欢他？就算你说的都是真的，我也不会喜欢他，恨他还来不及呢。话不要说的太满，没有任何女孩子接触叶晨久了不会被他吸引的。墨月皱眉看着自己的好姐妹，她感受到赵杰应该是喜欢叶晨的。对了，你刚刚的话还没说完，叶晨还是什么？不说了，等下他出来我帮你求求情，把你们之间的事情化解了，你应该就能回到城卫队伍了。记得放低点姿态，如果还这样板着死人脸，我可不保证叶晨会不会原谅你。什么意思？还要我给他道歉，求他原谅我？你没搞错吧？我又没错，那件事他绝对是有最大嫌疑的。我记得你也说过，那个失踪的人本来就不是好东西，身上有很多案子呢。这样的人就算是叶晨杀了，那也是除暴安良了。况且你根本没有任何证据能证明就是叶晨吧？可是
别和我提什么可是了。你如果还想回到水城的城卫部，就给叶晨道歉化解误会，否则我也帮不了你。就这时，餐厅门打开，从外面进来一群人，领头的是甄洛贵，身后跟着杜贵、成龙，还有孙吉海，最后面进来的是易容后的玉刚。赵丫头也在呀，我们今天要庆祝一下，我请客，一起来吧。叶晨做完这一桌菜，直接宣布厨房部门下班了，来到2楼包厢和众人招呼完，目光落在了墨月身上。叶晨，不用我介绍了吧？墨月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们一起长大的。之前你们之间有些误会，我让他给你道个歉，你就原谅他好不好？你的面子我肯定会给的，那就让他和我说一声对不起，以后也别总想着抓我，事情就这样过去吧。叶晨本来就想好了给赵杰面子，墨月最大的错误也就是当时处理事情时吓到了妞妞，所以也没有什么特殊要求，就只让他道歉。墨月心里百般的不愿意，尤其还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众人都看着他。如果为难就算了，赵姐，你先带你朋友回去吧，我们要谈点其他事情。赵杰表情瞬间剧烈变化，双眼微微发红的看向墨月，也许是感受到好闺蜜对自己的情绪，墨月终于站了起来，红着眼对叶晨说了一句对不起。没关系，事情就这样吧，大家坐下边吃边聊吧。叶晨，书画馆已经确定了，就在老陈头的医馆旁边，虽然背近了一些，但是胜在安静，空间也够用。现在就差书画馆的最后名字确定，还有缺少一件镇馆的书画作品，有了这些就可以正式开业了。如果叶晨你能写几幅字放在里面，我就给龙城书画总会发个开业邀请，怎么样？那是必须发函邀请的，必须让他们知道我们的存在。不过记住一点，尽量不要对外宣传我的存在，以后我的作品都会用一个化名，你们明白我的意思吗？众人微微一愣，随即都点了点头。你们要的书法作品我带了5份，其中4份放在馆里给别人看，剩下1幅是给老甄的。叶晨说着话，取出卷在一起的纸筒。叶先生，您就这样对待您的作品，太不负责了。看到明显几张纸卷在一起，知道是叶晨的字后，杜贵和孙吉海都激动了，甚至对叶晨这样不重视的行为发出了一丝责怪。放心吧，没有任何破损褶皱的。那也不能这样啊，可心疼死我了。墨月看着孙吉海和杜贵的样子，终于还是没忍住，低声对赵杰问了一句：他的字写得很好吗？等下你就知道了。要是我爷爷在，肯定也会这样，甚至可能比孙爷爷还要过分呢。你爷爷喜欢书法成痴，幸亏他是没见识过叶晨的字，否则更严重。你说的真夸张，除非他能写出宗师书法，我爷爷才能这样。赵杰笑而不语。孙吉海将桌面擦拭到比较满意的干净度，然后迫不及待地将叶晨的作品一一展示出来。漂亮，果然又是宗师作品。墨月实在忍不住，拉起赵杰走过来，看到字的第一眼，墨月就被惊到了。这字真的是他写的？他真的是宗师书法师？当然是，我亲眼看过他写字送给我爷爷做寿礼的。无价之宝，绝对无价之宝。当看到全部字画后，墨月不得不信了。剩余这4幅字，虽然字体会有不同，但是略懂一些的人都能看出来是出自同一个人的手法。而这4幅字的落款题名就不是叶晨本名了，而是用了笔名黑天。那啥，叶晨，要不咱换一个笔名，哪怕叫书仙书圣啥的，也比这个好听100倍吧。就这个了，我感觉挺好，多叫几次就越来越顺嘴了。黑天宗师，黑天宗师，还真是这样。孙吉海回过神，嘀咕了几句，也跟着点头。明天必须不，今晚必须找个最好的装裱师，将这4幅字装裱出来，这就是我们书画馆的镇馆之宝了。接下来众人继续吃饭，同时也将书画馆的名字确定了一下。宗师书画馆，这名字好，就是要嚣张高调。这样肯定会让龙城总会那边坐不住了，到时都不用我们主动挑战了，他们就会自己跑上门来了。好了，事情就这样定了，时间不早了，我得回去了，不然我女儿该想我了。你们继续吃喝吧。和众人告别一声，就离开了包厢，只让甄洛贵跟到了门外。那秦家人来信了，答应了你的条件，希望你明天再去一趟，谈一下具体治疗问题。考虑的还挺快，不过我明天可没心情，等我哪天有心情了再说吧。我明白了，就让他们在那边着急去吧。对了，丹炉到手了，是不是该炼丹了？我这就是要回去尝试一下。那别忘了我老龟啊，给我一些返老还童丹，我现在对自己这老模样相当不满意。要不要我再给你炼一些壮骨类的丹药，让你继续扩大你的后宫队伍？大哥，怎么样，带娃的感觉如何？还不错，感觉很舒心，主要3个娃娃一个比一个懂事。这时3个疯玩的丫头看到叶晨，都飞奔着跑过来。已经不早了，再晚一会儿，等依依爸妈回来就都回去睡觉，好不好？好的，爸爸，你陪我们玩嘛。你们自己玩，爸爸有点事要做，等下就让你姑姑哄你睡觉，好不好？爸爸还要出门嘛？不是，爸爸就在家里忙事。这样啊，那爸爸去忙吧。妞妞不打扰爸爸。妞妞妹妹，依依妹妹，我们继续玩去。蓉蓉一手拉着一个，又跑回了草坪内玩耍起来。蓉蓉这小丫头也很特别呢。根骨和灵性都属上层。招呼一声后，叶晨就找了一个宽敞并且安静的地方，一挥手，4个大小木箱出现在面前，开始整理秦家给的药材，一共3箱，每一箱都是30株，挑挑拣拣，最后取出了6株，准备用来练手。抬手，一团赤红色的火焰就出现在掌心，轻轻一动，火焰直接飞到了丹炉下方，然后一招手，一株株药才直接被投放进去。成功出炉，是3枚强身丹，感觉也不是很难啊。
勉强100年的药材只能算是半灵级别，能炼制出1品丹药，那么超过100年的应该就能炼制2品丹药了。叶晨一直炼丹练到了午夜12点钟，足足炼制了7炉才结束，将丹药和丹炉一起收了起来，带着愉悦心情返回所住的别墅。你这丫头怎么还不去休息？炼丹了也不给妹妹分享一下呀？哦，对了，差点忘了，你是炼气中期，尝试一下这个强身丹的效果如何？紫萱顿时双眼闪耀出兴奋和激动，端着丹药查看了片刻后，直接将丹药抛入口中。挺香的，又不是糖果，香什么香？别分心，仔细感受一下效果，有任何不适应立刻和我说。紫萱微微闭着双眼，仔细感受起身体的变化。怎么样？还不错，感觉体质各方面提升了大约1/50的强度，还有点拔毛洗髓的效果。哦，没有什么不适应的地方吧？一切都好，就是搞得一身黏糊糊的，所以服用时最好光溜溜的在洗手间里。大哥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，我敢说你可能是目前修者界中唯一的炼丹师了，想要发财指日可待呀。一个修者发财有什么意义？大哥，你不至于这么笨吧？我说的发财可不是世俗金钱，而是我们修者界的财。你有多少元金，有多少药材和法宝，这些才是我们的财。确实，真正的修者界财富永远不会是世俗的金钱，随便一点修者用的物品放出来，都是世俗界的天价宝贝。你说的对，我一直接触的修者并不多，所以也没有元金。现在有丹药材，应该对他们进行一些收刮了。不过得想个万全之策，尽量不暴露自己的身份。我可不想被一群修者天天追着堵门。你要真正进入修者界，绝对会引起巨大轰动。不过没有正式接任午门掌门时，还是低调一些好。我给你做丹药的代理人吧，这样不暴露你，还能让我有很大的地位提升，家里的老头子也不敢随便对我怎么样了。好，那就这样说定了。我们主要搜集药材和元金，也可以拿着药材来定制丹药，具体的再研究。回去休息吧。对了，你现在算是极品丹师，能炼制到极品丹药啊？我也不太清楚，因为没有更高级的药材让我尝试极限。不过我想3品丹药我应该可以驾驭。初期丹师分9品，超过9品之上还有大丹师、丹王、丹神，了不得呀，大哥，能炼制3品丹药就是3品丹师了。我听闻在修真大时代，有些经营丹道数百年的丹师都达不到3品丹师呢。大哥真不是人啊，这么几个小时内就炼制多少炉丹药？一共是强身丹6颗，复原丹6颗，还有疗伤丹9颗，被你吃了1颗强身丹。别拿你大哥和那些庸才相比，那样我就不用活了。好了，回房去睡觉吧。叶晨看到丁建华，直接将一个装着1颗疗伤丹药的小瓶子给了他。丁建华一闻到这丹药的味道就惊了一下，感觉身体内有种特殊的感觉，似乎在催促他赶紧吃掉，直接就到了门口一旁的平房内，将丹药吃了下去。叶晨送完妞妞3个小丫头到学校。张大姐怎么了？看你有些心事呢。就是今天早晨出来时，青青给我打电话了。叶晨和紫萱一听青青这个名字，同时表情一变。张青青居然来电话了。青青给我打电话，本来说孩子就放我这几天的，但是他说遇到了意外情况，还要1个月后才可能来接小修。我也不是害怕麻烦，小修虽然顽皮，但是这几天我也是越来越喜欢。我就是担心青青的安危，她听起来很虚弱，似乎受到了什么伤害，还说了一些比较奇怪的话。张慧茹说到最后越发担忧，说了些什么？那你没问她在哪里吗？张姐，你知道我还是有点能量的，如果不是特别远的地方，我也能帮点忙。我也想过，可是他根本不告诉我在哪里，就是让我带好龙修，甚至还说他回不来的话，也会有人来接龙修，还说给龙修找个安全一些的地方，尽量不要带他去人少的地方。最后没说清楚具体就突然挂了电话。再打就打不过去了吗？再打就是不在服务区。这孩子也真是的，说清楚一些我也好找人帮他呀。张姐，能不能将他的号码给我？也许我有办法给他定位找到。当然没问题，就是不知道这号码是不是他的了，和以前他用的不是一个号码了。张慧茹说着就取出手机，将张青青的前后用过的2个号码都给了紫萱。张姐别担心，相信她不会有事的。张慧茹随后离开。能分析出什么吗？张青青遇到危险是肯定的了，甚至受到了伤害。再深入分析一下，我判断主要原因可能出在他送来的那个孩子身上。叶晨点了点头，他认可紫萱的猜测，因为张青青最后的那番关于龙修的话含义很多。我猜测张青青有可能是向你发出求救，希望你能保护龙修。怎么说？那张青青很了解张慧茹，她肯定知道张慧茹就是个普通妇女，却向她传递龙修有危险的信息。结合她知道妞妞和你的存在，这样脑子多转几个弯就能猜到她的真正用意了。结合紫萱的提醒，叶晨很快也认同了紫萱的判断。怎么不直接找我来呢？绕这么大的圈子有什么意思？叶晨皱眉，他有些想不通张青青这样的行为意义到底在哪里。有可能是为了掩饰妞妞和你的身份，他这些年一直关注妞妞，却没有任何危及妞妞的行为，显然不是妞妞的敌人。知道你认了妞妞还没有任何反应，他应该不是你的敌人。可是他还是火神殿的成员，还在保护包家的后人。你能肯定他就是火神殿成员吗？叶晨愣了一下，他很想说肯定，但是话到嘴边却又说不出来。还有这个孩子的天赋，你应该也看出来了，绝对是超级好的天赋，对于火神殿应该很重要。你也可以想象成张青青将孩子带走，是在破坏火神殿的某种培养计划。培养计划？火神殿的神子
叶晨突然表情微微一变，突然想起当时逼问包百姓时，他说过一句培养神手。这家伙这么早打电话，肯定是秦家那边的事情。那家伙着急了，说无条件答应你的条件，还可以许诺一些别的好处，只求快一些治好身体。意料之中的事情，那家伙应该也给你许诺了不小好处吧？嘿嘿，就知道瞒不住你，不给我好处，我能打这个电话吗？只要我能说服你尽快过来，我就能得到不少好处。你可以再多要些，我今天就能过去。好，正好宗师书画馆并到明天正式开业，明天我肯定是没时间在岛上了。你短时间也不走吧？那就帮我盯着点那龙修小子吧。嫂子，这是我找的厨房打杂工人，你看看行不行？我这关是没问题了，不过主要还是叶晨那边，你带他们去厨房吧。你还真自己找了人，去哪里找的？劳务市场，我亲自选的2人，一看就是朴实肯干的人。老大，你看怎么样？挺好，以后统一归秦哥管理和安排吧。蓝星，你跟我出来一下。老大，是不是我找这2人有问题，还是怎么了？和他们没关系，你也别紧张，伸手给我。难道要打手板？少废话，我给你再检查一下，看看你还有多久能治好脑子问题。蓝星一听叶晨这样说，连忙伸出双手到叶晨面前。我写几种药材，你回去告诉你爸，看看能不能收集到。如果能收集到，你的病就能更快一些彻底治愈了。能直接治好？那搜集不到药材的话会怎么样？也不会怎么样，就是还需要更久的时间慢慢治疗。原来这样啊，那老大也不用开药方了，我不着急，慢慢治呗。真的治好了，我感觉老大你就要把我赶出餐厅。叶晨一愣，随即额头一黑，取来纸笔刷刷的写了5种药材名。必须让你家给我把这些药搜集到，搜集不到的话，直接把你开除。除了治疗蓝星需要，叶晨也想要这些药材，这些药才能配伍出增强灵魂，也就是增强精神力的丹药。好的，我现在就给我爷爷打电话。数量越多越好。蓝星很干脆的点头，然后就跑去打电话。丁成武的体质是纯粹的火属性，一直没有接触过修炼，属性的能力还在压制当中。一旦开始接触修炼，尤其在对火焰的掌控上，绝对是1日千里，甚至一发不可收拾的。等一个合适的机会，再将他的体质彻底激活。这么好的苗子，可不能让他跑了，必须让他拜师。陆放接到叶晨和子轩来到逍遥岛的专用游艇上。叶先生，岛主在等着您，他说您肯定炼制了丹药，等着向您讨药呢。丹药确实是有了，不过要看那老龟用什么东西和我置换了。这次我可不能白白便宜了他，他应该从秦家也坑来不少好东西吧。陆放一听叶晨炼制了丹药，双眼都发红了，毫不犹豫的就出卖了真落柜。别的东西我还不清楚，我就知道那个无名氏将一把短剑给了岛主，岛主就欣喜若狂了，可能昨晚都抱着那短剑睡的。短剑？难不成会是飞剑吗？这不太可能吧？不可能，第一次见时我就探查过，他们身上如果有飞剑，我肯定能感应到，除非那秦官有本命灵气，飞剑授予体内了。那最多也就是普通灵气了，谁有本命飞剑还能拿出来送人？那不是相当于掏自己心脏出来喂狗吗？陆放在一旁听着兄妹俩的对话，有些无语。陆放，这个给你，应该能让你有些提升。你现在的修为真的太差劲了，平时想找你练练手都不敢下手。陆放这边正郁闷呢，突然就听到叶晨对自己说话，同时一个小瓶子飞到自己面前，顿时有些不知所措了。回头找个安静地方再服用吧。对于先天武者而言，这个肯定能让你提升到后期，甚至巅峰也有一定几率。最后能达到什么程度，就看你自己的积累和运气了。谢谢叶先生，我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真落贵目光在子轩身上停留了一下后，一道异样的震惊，除了看到子轩左手上的武门戒之外，也是感受到了子轩身上的气息，比他还高一个境界。不愧是叶先生的师妹，小小年纪就有如此高深境界。小老儿真落贵给您行礼了。哦，你怎么知道我是他师妹？我和武门还算有些渊源，也了解叶先生一些情况。原来你认识武门剑，你这小老头挺厉害。我就算在家里也听说过逍遥岛，不过如果你就是这里最强的，那外界说的逍遥岛和末端世家实力相当，可就有些太抬举你们了。外界怎么说是外界的事儿，老龟我就是过自己的小日子，和他们比较什么？这话我可从来没说过。行啊，去办正事吧。等一下叶晨，你是不是忘了有好东西和老龟分享啊？什么好东西？你是说反了吧？应该是你有好东西和我分享一下才对吧？我就搞了一个小匕首，你喜欢的话就给你了。真落贵直接从后腰处拽出一把带着皮鞘的短剑，一副很随意的样子递给叶晨。叶晨看了几眼后就有些失望了。要说这是灵气的话，还有些牵强，只能算是顶级宝器或者半部灵器，你收起来吧。这玩意虽然不咋样，但是你目前使用还算合适。别呀，你不收我咋好意思要丹药啊？原来你是想要丹药，那就用其他东西换吧。你这短剑不够资格。果然炼了丹药，那你想要什么呀？我这匕首是最好的宝贝了，等下看到什么就随便拿。我也搜集了一些药材，等下全都带走。还有紫萱姑娘，倒是看上什么尽管拿。贾医仙，贾姑娘好。贾医仙，之前是我顾虑的太多了，想通后我们决定同意您的条件，日后但凡贾医仙有所求，我秦官力所能及下，绝对不会推辞。你说错了，不是你秦官，而是你秦家，你一个人的能力毕竟有限的。是我口误了，是我秦家。
不过我目前还没有完全接管秦家，所以有些事情还是无法完全驱使秦家的。没关系，只要到时你认真帮忙就可以了。如果我没在，我妹妹去找你们帮忙，和我去的效果是一样的。这个当然可以，不过仅限一次，这个我们必须说清楚。在他看来，一个女孩子如果有事要帮忙，可能就是那些微不足道的小事了。好了，没有其他问题，就正式发誓吧，然后我给你快些治疗。我秦官在此起誓，如果贾医仙治好秦某的丹田伤势隐患，愿以一个条件为代价，无论任何所求，我秦官代表秦家都全力以赴，绝不推辞。如有违背，我秦官愿被心魔缠身，秦家从此落败。叶晨点了点头，他能肯定这个誓约是有效的。好了，准备一下就开始吧。叶晨刚要开始给秦官进行针灸治疗，一旁的子轩突然打断了一下。大哥，你等一下，我突然想起有件要紧事和你说。叶晨不知道子轩要做什么，还是点了点头，和子轩直接走出了门外，留下一脸疑惑的秦家父子。接上集，叶晨正要给秦官治疗时，子轩突然叫停。怎么了？你不是要对外放出丹药的信息吗？我想，何不就趁这个机会呢？你的意思是让我用这个贾医仙的身份冒充丹师吗？也不尽然啊，可以再绕个圈子，就说是你师傅炼制的。反正你离开这里后，他们累死也查不到这个贾医仙的身份了。可是他们能找到你和甄老龟啊？那又怎么样呢？本来你也要让我做外界的丹药代理人，大不了让甄老龟也做一个中间人呗。叶晨略微思考了一下，就算是同意了子轩的建议。然后子轩简单说了一下计划。我相信秦家人不傻，事后肯定会跪着地上向你求购丹药了。不好意思，有点事情耽搁了一下。现在我们开始吧。我这有2种治疗方式可以治疗你，你可以自己选择一下。贾医仙，请说。第一就是最正常的针灸，外加后续的一段时间药剂恢复，半个月内痊愈，没有什么副作用和隐患。第二办法就是丹药配合一次针灸，当场痊愈，后期也没有任何隐患。什么丹药？贾医仙没开玩笑吧？你说的是真丹药？我骗你做什么？你可以直接选第一个方式，这样我也能省去一枚真正的丹药。毕竟丹药的价值我不说你也应该清楚的。甄洛贵微微一愣，看了一眼叶晨和子轩，正看到子轩给他微微一笑。贾医仙，你这可就有点过分了呀！我刚刚说用全部家产换一颗丹药，你都不愿意，怎么这样就随便给别人用了？你还是用第一种方法吧，剩下的丹药我买下来。这老东西一看就是狡猾的不行，果然心思也玲珑剔透呢。本来有些怀疑的秦官父子，一听甄洛贵的话，顿时就信了7、8成，呼吸都有些粗重了。也行，看秦先生选择吧。如果他选择第一种方式，闲出来的疗伤丹就半价卖给你。贾医仙，我选择用丹药，丹药的费用我们照价付。这次没等叶晨说完，秦官就大声开口打断了。这可是丹药，一旦证实是真的，那事情就真的大条了。这可是你说的，那我也不客气了。我从师傅那边弄来一些丹药，也是用了大力气的。这贾医仙还有个师傅，那毫无疑问就是丹师了吧？先治疗吧，丹药你先服用了。虽然丹药也能治好你的丹田问题，但是再加上我的针灸辅助，能让效果更上一层楼，也许还能给你一点意外之喜。叶晨一边说着，一边取出一个小玉瓶，光是闻着这一股浓郁的药香，秦官就知道这丹药不一般。吃了吧，早点结束，我还有重要事去办。秦官这会儿已经没有任何想法了，然后微微颤抖着送进了嘴里。药效发作很快，秦官很明显感觉到有一股特殊能量在体内爆发开，直接向自己丹田的伤处汇聚过去。叶晨直接在秦官的心口正中心刺入了9枚银针。你自己感觉吧。不用感觉了，这是真的，一切都是真的。贾医仙，这样的丹药能否再收秦某2颗？卖？你认为这个用钱能买到吗？秦官微微一愣，随即点头。他也知道这丹药确实不适合用世俗金钱衡量的。贾医仙说个条件，元晶或者灵药材吧，要别的你们也可能没有。元晶我也没有啊，灵药也难寻。如果低级一些，就像之前给你准备的那些可以吗？尽量高级吧。如果是低级一些的，那就用数量堆吧。说实话，低级药材我师傅也是不太喜欢要。你想要什么类型的，只要有材料都可以炼制。一旁的秦声带着期待问了一句：贾医仙，有没有可以让我直接突破到炼气境界的丹药？有，不过提升境界的丹药更贵一些。好了，我要走了，你们自己考虑吧。想要丹药就搜集元晶和药材吧。对了，不要暴露丹药和我的存在。贾医仙放心，我们保证不会曝光你的身份。叶晨，你这一出也太突然了，幸亏老龟我脑子转得够快，这点反应力都没有，你这逍遥岛也就别再经营了。叶晨，你这是准备对外售卖丹药了？那我这可以作为中间人吧？如果你不担心你这逍遥岛被修者踏平，你尽管做，反正涉及不到我就好了。不怕，其实这逍遥岛我都玩够了，毕竟我也是修者，赚再多的世俗钱财有什么用？好了，以后你和子轩多联络一下，他是我丹药对外界的代理人。那自然好，以后子轩姑娘请多指教了。我得去接妞妞了，下次来了再说吧。也是呢，小公主要放学了。叶晨看着甄洛贵的样子，忍不住直翻白眼鄙视，将一个小瓶子扔给了他。这是什么丹药？强身丹，应该对你有一定的帮助，把握好的话，也许能让你提升到炼气中期了。行了，随便找个人送我们过去就行了，陆放这会有事，我亲自送你们吧。